好疼！后背和屁股上传来撕心裂肺的疼痛。小侯爷，小侯爷饶命啊！奴才是被下药了，贱人，都是那个贱人勾引奴才的，奴才什么都不知道啊！小侯爷，都是那贱人3番5次勾引奴才，奴才严厉拒绝后，谁成想竟然给奴才下药。再吵就杀了你！江婉月从长凳上摔了下来，血肉模糊的后背正好贴到地面。我的声音怎么这么娇弱柔软？末世2年，嗓子早就坏了，比乌鸦还难听呢。江婉月，你这个贱人，敢勾引我男人，我跟你拼了！谁？勾引谁男人？再看，一枪崩了你！手中的枪缓缓抬起，刚要扣动扳机，大脑仿佛受到袭击，一股不属于他的记忆强行涌入脑海，头痛欲裂。江婉月，私通外男，本应乱棍打死。念在服侍母亲多年，曾以身相救，肯饶你一死，但侯府容不下你了。啊，声音也很好听，磁性悦耳。江婉月颤抖的嘴唇张了张，说话的力气都没有，更别说开枪了。啊，该死的！昏迷前，逆着光的方向有一纸休书扔到了他的脸上。翌日，还真是个蠢货。他是来自末世的江婉月，空间和冰系双异能，和队友穿过丧尸群，厮杀变异兽，进入魔鬼森林，九死一生，好不容易端了一个军火库，还没来得及高兴呢，就被副队长捅了一刀，嘎了。江婉月眨巴眨巴眼睛，嘴角微微上扬，是压制不住的狂喜。嘿嘿，他重生了。这里没有丧尸，没有变异兽，没有血淋淋的厮杀，简直是太好了。江婉月咧开一个大大的笑，空间和异能都还在，唉，可惜啊，异能回到了刚觉醒的状态。古代又没有丧尸金盒，该怎么晋级呢？吱呀一声，房门被推开。姨娘，你醒了。姨娘，这是我从小厨房里偷出来的，给你吃。姨娘，你那么善良，一定是被冤枉的，我相信你。老娘要在这个古代养老，享受人生。姨娘，这休书还有这铁疙瘩，我给你捡回来了。这些都是姨娘以前赏赐的铜板，还有我的阅历，都给你。希望姨娘以后能好好的活着。没理会小丫鬟的离开，她的意识沉浸在空间。呸！不要脸的小娼妇，侯府待你不薄，竟然和外男私通。老夫人说了，你和侯府缘分已尽，这是你的户籍，还有录影，3日之后滚蛋。老嬷嬷绿豆大的眼睛到处乱看，开始翻箱倒柜的找东西。老夫人说了，这次饶你一命，就当还了当年的救命之恩。呸！怎么就这点碎银子？他从装匣里找到几颗小手指大的碎银子，嫌弃地撇了撇嘴。拿来吧你！打开一看，里面只有一些铜板和几张饼子。呸！好歹当了1年的姨娘，这么穷。李嬷嬷，教唆姨娘偷人是什么罪？李嬷嬷脚下一顿，双手叉腰，就开始破口大骂。不要脸的小娼妇，死到临头了还敢攀咬我，看我不打死你！哎呦喂，这是什么东西啊，疼死我了！几颗尖锐的图钉穿透薄薄的鞋底，扎进他的肉里。李嬷嬷，你要小心啊，可别遭了报应。你……李嬷嬷疼得冷汗直流，着急去找大夫，
狠狠地留下几句话：“你给我等着！”我等着呢。这间屋子还算敞亮，古色古香的，可惜没多少东西。找到一些平日里穿的襦裙收进空间。原主这个姨娘当的，月例银子好歹有10两，竟然全被那个老家伙给骗走了。月黑风高夜，杀人越货时，他穿着一身黑色劲装，偷偷地潜进小院子里。李嬷嬷正在油灯下数银子呢，嘴咧到了耳根后。老娘伺候老夫人10多年，都没见过这么多银子，那臭丫头凭什么？老婆子，这是老夫人给那臭丫头的银子，足足500两银票，还有100两的银锭子，真是偏心。这你全留下了？当然，那死丫头也活不了几天，还不如便宜咱们，到时候再给咱儿子换个能下蛋的媳妇儿。哎呦，这么多银子，靠我们的阅历，几辈子都存不了这么多。还是老婆子有办法呀。发财了呀，等过几天偷来送给万氏，他可刚给我生了个大胖小子。江婉月硬生生的等到李嬷嬷2人睡下，这才蹑手蹑脚的推门进入。临走时，江婉月邪恶一笑，挥挥手，将房间里的桌椅板凳、衣柜茶壶，就连大门都给卸了带走。侯府戒备森严，好在有空间躲藏。谁？一道犀利的目光射了过来，江婉月没回头，直接进入空间。随即一个带刀侍卫走过来检查。同伴打着哈欠：“我说啊，你也太小心了吧！侯府戒备森严，除非贼人活得不耐烦了，谁敢深夜偷袭啊？”那人警惕地看着周围，确定没有人，才狐疑地转身离开。刚才他似乎看到了一个人影，本来还想多待一会儿，但是空间不给力，他直接被扔出来。按照记忆的路线，一路小心翼翼的，终于回到他的房间，长长的舒了口气。看来呀，古代人不能小觑，多的是身怀绝技之人。倒霉玩意儿空间，差点把我给暴露了。能够进入空间的时长居然是有限制的，10分钟直接被踢了出来。回到房间，他美美的睡上一觉。哎呀，感谢老天爷呀，怜悯他在末世这么辛苦，给弄到古代直接步入养老生活。直到日上3竿才缓缓睁开眼睛，伸了个懒腰。哎呀，真的是好久没有睡过这样的安稳觉了，爽。你听说了没？李嬷嬷房间昨夜遇小偷了，据说连门都给卸掉了。该，谁让他平时克扣我们的阅历？就是，侯府这么大，什么都没丢，就他那里出事，这肯定是李嬷嬷仇人干的。他平时为人尖酸刻薄，得罪了这么多人，要是知道谁干的，我得好好谢谢他呢。快走，赶紧去老夫人那边伺候，去晚了是要挨罚的。江姨娘2天没动静了，该不会死了吧？咱们快走，省得沾染了晦气。哼，江婉月翻了个白眼儿，接着睡。不久，门被推开。姨娘，您这里也被盗了。江婉月这才想起来，准备今天离开来着。昨晚呢，把东西都收进空间里了，语气懒散的道：“偷就偷吧，反正也没什么值钱的玩意儿。”小丫鬟却哭得伤心。江婉月把包袱从被窝里抽出来：“别哭啊，包袱还在呢。”桃花这才松了口气：“姨娘，我从厨房偷了一个大肉包子，喏，给你。”她是厨房里的粗使丫头，没资格吃这些，好在呢，平时能偷点儿。哼，多谢，咱们1人1半。真好吃。对了，这个给你，要藏好啊。小丫鬟看着被推过来的包袱，是她昨天拿过来的，很是疑惑。姨娘，
娘，我在侯府也用不着银钱，这是给您的。老夫人昨天派人给我送银钱来了，这个你拿着，以后有很多用得着的地方。啊，真的吗？那当然，老夫人给的包袱还在旁边呢。那我就带回去啦。他也很缺钱，家里人昨天又捎信来要钱，却没发现包袱里多了许多碎银子。等桃花刚走，房间里就来了2个壮实的嬷嬷，一脸的凶神恶煞。呸！不要脸的小娼妇，这样都整不死你，真是脏了侯府的地界。走，把她给扔出去。这老夫人还没发话。怕什么？这小娼妇本该乱棍打死，活埋陈塘的。老夫人饶过她，可不代表咱们能饶过她。扔出去！临走时还扔了几块碎银子，恶狠狠的道：江婉月，老夫人仁至义尽，你若是有良心，日后别提侯府之事，重新做人。侯爷，江姨娘被扔出去了。这种小事事后不必禀报。是。侯爷，怎么样？找到潜入者了吗？属下无能，此人能够悄无声息地躲过层层机关，定是武功高强之辈。说来也奇怪，除了那个老嬷嬷，侯府并无其他地方失窃。哦，你是说一个武功高强的刺客冒着生命危险潜入侯府，只为偷一个老嬷嬷的房门？带刀侍卫吓了一跳。属下不敢。以你的实力，贼人扛着大门在眼皮子底下溜走，不留任何蛛丝马迹，你觉得本侯信吗？带刀侍卫额头直冒冷汗，双腿一软跪了下来。属下对侯爷的忠心天地可鉴，只要多给几天时间，一定能够找到那贼人。这件事先搁置，你还有别的任务。带刀侍卫心中松了口气，同时也恨上了那个小贼。说是抓住，按牢里的18般酷刑给他一一尝个遍。来到糕点铺。什么？1盒糕点2两银子？这位娘子，瞧你说的，你身上的这身衣裳都得好几十两，这点子银钱对你来说不小菜。给我来1斤。拿到绿豆糕吃了，咂咂嘴，味道也不怎么样嘛，还没有自己做的好吃。刚走出没几步，身后多了一条尾巴。江姨娘，咱们又见面。江婉月嘴角扬起一抹微笑。是你呀，跟着我有什么？男人上前一步。当然是做你了。好漂亮的小姨娘啊，还是个厨吧？小侯爷真是暴殄天物啊！又往前走一步，用力地呼吸属于他身上的处子香。真香！小娘子，今天爷就让你尝尝男人的滋味。好啊，你过来，我陪你好好玩玩。我说，你不会以为拿个铁疙瘩就能打到我了吧？我好怕哟！男人张狂大笑，眼睛瞪得大大的，脸上还保持着嘲讽的讥笑。砰的一声，溅起一地的尘埃。江婉月把尸体收进空间，准备等以后找个荒山野岭给扔了。人大大方方的从巷子里走出来。谁？江姨娘，小侯爷给你修书的意思是让你遣返回户籍处，离开京城。你家小侯爷住海边？什么？管这么宽？老娘现在是自由人，爱去哪儿去哪儿，管得着吗？翻了个白眼儿，直接大步流星的离开了，留下护卫一脸懵逼。这是江姨娘？那个自卑愚蠢，见到男人都害羞说不出来话的江婉月。
还有什么事儿？江姨娘，你也不想偷人的事情闹得人尽皆知吧？在京城的一天都有走漏风声的可能，到时候小侯也必定会处置了你。切，老娘可不是吓大的。不过这是古代，无论走到哪里都需要户籍和路引，没有京城的户籍肯定也待不了多久，而且路引上也有规定的时间。知道了，3天之内离开。等侍卫离开，江婉月找了一家客栈住下，肉疼的花掉2两银子。天还未黑，躺在床上思索，该怎么赚点银子呢？空间出产的灵果那都是非常好的，不能拿出去卖，容易引人注意。然后就是奢侈品，再次可惜，末世的时候没把那些随处可见的奢侈品收入空间。第二天一早，江婉月匆匆到楼下客栈吃了点米粥，循着记忆找到一家最大的当铺。客人是典当啊，还是赎回啊？这是我祖上流传下来的宝贝，琉璃玉净瓶。现在家里遭了难，实在没办法才。他将啤酒瓶拿到柜台。您看能给多少？哟，琉璃玉净瓶，好漂亮的瓶子呀！这造型和观音菩萨手里的杨枝玉净瓶很像。哟，这还是透明的呢。平时啊，无论见到什么好东西，伙计都能面无表情，但啤酒瓶子他还从未见过，一时间惊叹出声。这个我也不敢估价，请夫人稍等片刻，我去叫掌柜的过来。你这小崽子，到底看到什么东西了，能让你这么激动？琉璃玉净瓶。这是琉璃玉净瓶？这玉净瓶中怎的会有着一股子酒味儿，却又不太像啊。江婉月挠了挠头，尴尬地笑了笑。昨晚喝完酒之后应该洗一洗的。家里弟弟顽皮，灌了一些自己酿的酒在里面，不碍事的，洗洗就行。不知夫人是准备死当啊，还是活当啊？死当。江婉月毫不犹豫地回答：这玩意儿空间里还有一大堆呢，谁还想赎回去咋的呀？掌柜的压下心中的激动。这琉璃玉净瓶不够通透。他努力地去找缺点，却发现瑕疵都没有，比去年那一对琉璃盏呢还要漂亮通透。夫人出个价吧。江婉月眨了眨眼睛，伸出5个手指头。掌柜的瞪大眼睛，脱口尖叫：什么？5000两？你怎么不去抢啊你？就5000两，1分都不能少。这可是我家祖传的，世界上只有这一只。4000两。4500两。成交。银票到手，江婉月还有种不真实感。根据原主对银子的记忆，她现在可是个富婆一枚了。想到空间的仓库里还有很多这些乱七八糟的东西，比如镜子、打火机等等，都是可以卖钱的呀。哎呦，想到这里，江婉月脸上的笑容怎么也忍不住。哎呀，老天哪，你可真给力！空间里现代的东西很多，不能一下子全都拿出来，这样就不稀奇了。物以稀为贵嘛。昨晚睡了一夜，就吃了些空间里的灵果，背后的伤势不仅完全愈合，身体也健康了很多，不像之前那样软绵绵的无力。在大街上转了一圈，将包子全部收进空间，又出来采买，给人一种把东西放回家的假象。觉得这样买东西啊还是太慢，决定还是先买一辆马车。婶子，也不知道这边有没有马车卖。哎呦喂，小夫人可千万别乱讲啊，马儿可不是谁都能够买得到的，得有关系才行。哎呦，
这可怎么话说的？我家就养了一匹老马，是我侄儿买给大户人家的。前些天我那侄子媳妇儿病重，急用银子，这不要愁着想把那老马给卖掉。您看，马儿在哪儿？你看这米粥摊啊，我带小夫人过去看看。老婆子笑的是见牙不见眼。小夫人，您能看上吗？这个马儿一看就是生病了，没有一点精气神儿。如果我买了，转头就死了怎么办？没生病，就是我侄儿家中的银钱都给婆娘看病，没好东西吃，这才瘦的。见到江婉月转身欲走，一把拉住了他。小夫人再看看，这可是退下来的战马，有劲儿着呢。再有劲儿也是行将就木的老马，活不了几天了，还是这个病殃殃的。我再想想吧。50两银子成不？我侄儿可是花了200多两银子才买到手的，还给中间人塞了20两银子呢。结果到手就是快要病死的老马，真是被坑惨了。江婉月看了看老马，想着也没有别的门路买了，于是道：有没有车厢？老婆子眼睛一亮，嘿，这事儿有门儿。有，我侄儿自己做的车厢，当时是准备载人赚钱的，结果没用上，就是有点简陋，夫人可别嫌弃才是。老马看到江婉月靠近，懒懒地抬了抬眼皮，喷着鼻息冲他发出警告，然而实在是太虚弱，再无曾经的威严。一捆鲜嫩的青草扔到他的面前，老马闻了闻，光是空间牧草的气味都让他口舌生津，一口吞了下去，身上萎靡的精气神在缓缓复苏。马儿津津有味地吃完一捆空间牧草，之前病殃殃的模样好了很多，身体机能得到了恢复，不再是瘫软地趴在地上，站起来，眼睛直勾勾地看着江婉月。好在呢，他只是抬眼皮看了他一眼，很通人性的将脑袋凑近，似乎在讨好，仿佛老马也知道新换的这主人手里有好吃的。很快，刚才那一捆牧草又津津有味地吃光了，仰着脑袋，目光灼灼地看着他。还想要？只要你听话，以后那种牧草要多少有多少。仿佛听懂了他的话，马腿弯曲趴在地上。你这是让我坐上去啊？江婉月很惊奇，这马儿居然这么通人性，一时间呢有点舍不得套马车在上面了，摇了摇头，哎呀不行，如果不套马车的话，买大量的米面粮油就没有办法掩人耳目了。既然说是来这个世界养老，必须把所有的东西都给备齐。空间商城大厦一共9层，全部填满的话不可能也不现实，里面实在是太大了，但是他要保证尽可能的多囤一些物资。他看了看录影上的时间限制，决定今天购买1整天的物资，明天离开，到下一个县城继续购买。老板，你这肉包子还有多少？全部打包给我。好嘞，客人这是要出远门吧？准备了这么多吃食。小姑娘，这是我们所有的肉包子，还有菜包子、馒头，全部都打包了。程汇3两银子。付了银钱，江婉月一路上几乎把早饭全部都买了，甚至连青菜糊糊都没有放过，直接让人连桶搬上马车，借着马车帘子的遮挡，又把刚才买的东西全部放进大厦第3层，那里是专门放置食物的。他将早市的东西尾货几乎全都买光了，就算是引人注意也没事儿，顶多觉得他奇怪，不至于调查。再说调查又怎样啊？他在为出远门做准备，谁又能说什么？哟，我当是谁？原来是侯府备修的姨娘呀！居然有钱来酒楼吃饭，这是又勾引了哪家的公子？哼，这妇人不就是杀掉的那个男人的情妇？
小小的眼睛，颧骨很高，一派尖酸刻薄的面相。这里这么多人并不想惹事，没有理会，绕过他准备离开。这女人呢，不仅没有见好就收，反而找死的拦路。小贱人，你这马是哪里偷的？还有，你买了这么多烧鸡，银子偷谁的？不要脸的荡妇，俺男人这2天没回家，该不会又是被你勾引了去吧？说，银子是不是俺男人的？你的伤怎么好了？当时他可是看得清楚，江姨娘背后血肉模糊，进气少出气多，估计骨头都被打断了。这才几天呢，就能爬起来了。说，是不是俺男人给你的银子买了上好的药？把银子还给俺！找死！妇人滚落在地，额头上冷汗涔涔。我要杀了你！努力了几次都没能爬起来。江婉月一步一步走到妇人身边，蹲下身子，居高临下。想杀我，只怕死的人只会是你，还到处宣扬我偷人的事情。你以为侯府会放过你？妇人突然后知后觉，明白什么，猛地惊恐睁大双眼。如果我是你，就夹着尾巴做人，下辈子投个好胎吧。围观者都没明白这话什么意思啊。江婉月整理好一切，驾着马车很快驶离了皇城。侯府后院门房，你可是看清楚了，真的是江姨娘。一个身穿侍卫服的男人站在那里，身量笔直如松柏。面前站着的这个身材矮小的妇人满脸谄媚。小人看得清楚，江姨娘不仅身上的伤好了，还把曾氏打骨折。对了，身边还买了马。赏了那小妇人1两银子，千恩万谢地离开了，嘴角扯出一抹微笑的弧度。这该死的老货，竟然敢编排侯府的事，真的活得不耐烦了。队长，你说江姨娘真的如刚才那小妇人说的一样吗？他脑海里闪过一个懦弱的身影，总觉得在说别人。咱们要不要禀报侯爷啊？侯爷日理万机，这等小事你想去挨骂不成？只是他背后的伤是如何做到的？江婉月整理好一切，驾着马车很快驶离了皇城。不知道的是，刚才找麻烦的曾氏已经悄无声息地死在了家中。当然，就算知道也不会管他。吃了2顿加了空间牧草的饲料，老马看起来精神多了，略显通人性，仿佛也认定了江婉月是他的主人，根本不用费心，自己就在官路上跑了起来。江婉月穿着一身棉布做的衣裳，坐在马车外，悠闲地看着天边的日落。好美啊，好安逸的古代啊！要不我给你起个名字吧，小黑、老马、长毛。江婉月呢是个起名废，脱口而出的几个名字让奔跑的老马不满地喷着鼻息。就叫小黑吧，小黑。老黑马继续奔跑。小黑。老黑马切着跑，他双臂环胸，从空间里拿出许多牧草，放在车厢外的驾马位旁边。果然闻到那清新的味道，老马精神一振，停了下来，嘴里嘶溜嘶溜地流着口水。小黑，要不要吃空间牧草？小黑。老黑马喷着鼻息，哎呀，算是不情愿地答应了。江婉月很满意，将马车停到路边，让他吃草。不能挑食。眼看着马把路边青草都挑出来没吃，他双手叉腰。挑食，以后就没得空间牧草吃了。哼，马委屈地哼唧了2声，才开始吃路边的青草。夜幕降临，天色不早了，江婉月准备就地安营扎寨。谁？猛地睁开眼睛，和一身夜行衣的高大男人来了个对视。男人的手刚撩开帘子就被抓包了，随即拔出身上的匕首，横在江婉月的脖子上。
目光凌厉，声音沙哑中带着杀意：“不许出声，否则死！”江婉月只觉得一股浓重的血腥味袭来，钻入鼻腔，皱了皱眉头。他双臂环胸，冷嗤了一声，仿佛脖子上的那把刀如同虚设。哼，如果我是你，肯定先想办法止血。居然还中毒了，可怜呐！这么重的伤，马上就要血流尽而死了。这淡淡的嘲讽让黑衣人咬牙切齿，他索性放下匕首，捂着上的伤口。少废话，驾马车，快走！江婉月翻了个白眼儿。哼，你让我走就走，那我多没面子啊！黑衣人气得咬牙，正要把他打晕，就听到外面急匆匆的脚步声。不好，被包围了！弓箭手，准备！黑马被惊着了，原地嘶鸣。江婉月冲着外面喊了一声：“别叫，吵死了！有钱吗？”什么？黑衣人正在想着脱困之法，冷不丁的听到身边女子这样说，一时间没反应过来。有钱嘛，我可以保你一命。黑衣人猛地瞪大眼睛，看神经病似的看着江婉月。不知所谓。里面的人听着，我乃大内总管太监，此人是夜闯皇宫的刺客，乖乖把人交出来，饶你全尸。奶奶个腿儿，还留全尸？丢你妹的全尸！江婉月看向黑衣人，想着要不要把人给扔出去的时候，眼尖的看到腰间的玉佩，好像很值钱的样子。趁着他将所有的注意力都放在外面弓箭手身上的时候，一把抢过玉佩，就当你的买命钱了。真是个不怕死的女人。砰的一下，脑袋重重的砸在车厢里。该死，药效发作了，浑身无力，一点内力都使不出来。你是何人？窝藏朝廷要犯，要灭九族的。江婉月跳下马车，立马迎来了周围弓箭手虎视眈眈的目光，散发着肃穆的杀意。说的也是，这样，我把里面的人丢给你们，咱们大路朝天各走一边，就当没见过，如何？马车里的黑衣人，买命钱都拿了。果然呢，他在期待什么？此事筹谋了这么多年，好不甘心呢。你觉得还能活着离开吗？我只是来养老的，真的不想惹事，为什么非要逼我呢？既然这样，那你们去死吧！你嘴里刚发出一个音符，弓箭手人都麻了，大脑宕机，半晌才反应过来。大内高手徐公公被瞬杀，我去，此女子到底是谁呀？大胆刺客，来人，给我放箭！看到眼前突然出现的一幕，瞳孔骤然放大，心脏仿佛被人揪住，差点停止跳动。人在他眼皮子底下彻底消失了，这大晚上的，连带着风吹树叶的声音都带着说不出的诡异感。人呢？你们在找我？鬼啊！没等他们反应过来，江婉月的匕首已然是刺入他们的咽喉，10几人毙命，全程不过10秒。呸！穷鬼！钱氏临死前端了一个军火库，但在这个朝代，子弹是不可再生资源，用一颗少一颗呀，还是要省着点用。挥手之间，尸体也被收了起来，准备到时候找个臭水沟啥的扔掉。深可见骨的伤口还在流血，不及时包扎，必死无疑呀。江婉月白嫩的手伸入黑衣人的腰间，果不其然，仍旧是一个蹦子儿没有。也是，出来行刺，身上怎么可能带着银钱或者象征身份的东西啊？
亏了亏了。哎，这是什么？这古代竟然也有提升异能的能量石。嚯，太好了！之前呢，他在空间里保存了不少的丧尸金核，可他舍不得用啊，那是留给空间做储备精粮的。漠然地看了一眼昏迷中的黑衣男人，现在是不能杀了呢。伸手拍了拍对方的脸，得亏遇到我，不然你就死定了。一把扯掉对方脸上的蒙面，江婉月愣住了。陆思辰？哼，江婉月笑了，什么陌上人如玉呀，公子世无双，侯府小侯爷人如谪仙。哼，果然都是这男人的表面。收了你的枕巾，勉为其难的救你一命吧，不用谢。哎呀，结实紧致的肌肉线条流畅，江婉月看直了眼。这身材真好啊，怪不得原主宁愿下药也想睡了他。那他也想睡，哎，赶紧摇头。呸呀，这个时候居然在想男人啊！不行不行，得赶紧手术。这样想着，手还在陆思辰的身上摸了一把，嘿，手感真好。大人，是人血。江婉月实在是无语，还好伤口已经缝合完毕，喂了一些空间灵果，这才蒙着面走出来。观音，救命！怎么是个女人？赵建强皱了皱眉头。这里发生了什么？奴家被婆家休弃，准备回娘家。路上天色已晚，就打算在这里睡一觉，明日一早启程。谁知半夜听到打斗声，一群官兵追着个黑衣人杀。赵建强猛地上前一步。人呢？奴家吓坏了，躲在车厢里不敢出来，打斗声停了才敢出来看。这个时候已经没人了。大人，这女人说谎，她要是真的遇见了徐公公追杀那个刺客，她如何还能活？自视体大，徐公公绝不会留活口。用得着你提醒？这该死的赵建强，不学无术，整日只知道招猫逗狗，吃喝玩乐，靠家里的关系混了个侍卫队长的职位，还真当自己很厉害了。来人，押入大牢，严加审问。官爷，奴家冤枉啊！下一瞬，官兵碰到他的瞬间，柔弱目光变得凌厉，黑洞洞的枪口对准了对方的心脏。那人在众人不可思议的目光下倒在血泊中。你几枪1秒钟放到一人。去死吧！等到最后一个人的时候，那人猛地飞了起来。飞了起来，无事吧？江婉月瞳孔地震呢。传说中的内力，要不要这么玄幻？对方身形太快，扣动扳机好几次都无法打中，反而被对方隔空一掌拍飞了，口吐鲜血。草率了，知道古代人有内力，没想到这么离谱。不是哥们儿，你在拍电视剧呢。好厉害的暗器。他若是能够得到手底下暗卫人手一支的话，就是想推倒王朝也指日可待呀。不管他是谁，定要活捉。江婉月迅速地往嘴里塞一颗灵果，手中的枪支上膛，对准了那人。别冲动，本王并不想伤害你，只要我对你的暗器很是感兴趣，出个价吧。我还有更厉害的暗器，要不要试一试？要不要试一试？右手一翻，手枪消失，转而被一颗手榴弹代替。男人警惕的后退，也很想试试这小小的铁疙瘩能做什么呀。只见铁疙瘩被用力的扔了过来，女人却消失了。消失了，来不及思索，运用内力急速的后退，昏迷过去。这不可能吧？此处是官道，
又出现这么大的爆炸声，肯定会引来更多的官兵。江婉月正准备给昏迷的男人来个痛快，然后赶紧离开。我靠，又来！只来得及摸走对方怀里的一沓银票，还有周围死者身上的弓弩和佩剑，转身跳上马车，飞速离开。小黑，考验你速度的时候到了。他家侯爷还能活着吗？想到一种可能性，他的腿脚发软。不要啊！大家快检查，看看有没有活口。摄政王还有气息，看了一眼周围，没有人注意这边。侯爷的政敌要不要趁机弄死啊？大人，我略懂一术。你过来看看怎么样了？你们赶紧带着摄政王去找御医，禀告圣上，我去吹刺客。追兵越来越近，他进入车厢，看了眼仍然昏迷中的陆思辰，脸色依旧苍白，呼吸均匀了很多，没有大碍。你说你招惹谁不好，居然去自杀皇帝，真是寿星公上吊，嫌命太长了。一脚把人给踹下马车，那叫一个干脆利落。这死男人才是罪魁祸首，只要捉住他，那么他的危机也就解除了一半。小黑停下来，江婉月迅速地把车厢收进空间，翻身上马，绕着小路离开。侯爷，是小侯爷！别去！他脑海里想到刚才那血腥的场面，还有那爆炸过后的深坑，目光后怕。此人武功高强，你们不是对手。先把小侯爷送回侯府，追兵马上就到。很快，暗卫带着陆思辰悄无声息地离开。李大人，怎么样了？有没有追到那个刺客的同伙？没有，那个人实在是太快了。摄政王伤得怎么样了？重伤昏迷，大夫说体内五脏六腑都出血了，可能有生命危险。什么？摄政王的武功可是天启王朝数一数二的，那到底是什么样的刺客？不和你说了，还是赶紧搜索刺客吧。江婉月现在骑着马，轻装简行，倒是很悠闲。真是一副好皮囊。江婉月真是做梦都想拥有好看的脸蛋和身材，做个温柔婉约的小姑娘。终于实现了。人家可是娇弱柔软的小女生啊，这矫揉造作扭屁股的样子，任谁都不会把她和那个深夜杀戮魔鬼联系到一起去。3天后，镇远侯府陆思辰坐在书房的桌案前，捧着书，久久没有翻页。砚台下面呢压着一张纸，那是一个模糊的女子画像，只有眼睛是清晰的，给人一种温婉的感觉。房门被吱呀一声推开，走进来一位翩翩公子。思辰兄，听说你被女刺客掳去，占了便宜了？不会吧，你真的不想？冷不丁地对上那双古井无波的眸子，咔嚓闭上嘴巴，摸了摸鼻子。开个玩笑。李行风。陆思辰开口，李行风扑通一声跪了下来。属下该死。心里将欧阳修祖宗18代骂了一遍，该死的家伙，说好不在侯爷面前提这事儿的，这下好了，侯爷肯定以为自己是个多嘴多舌的，什么话都跟别人说。缩着脖子，心里默念：看不到我，看不到我。回去自行领罚。是。别这么严肃嘛，听说你身受重伤，我可是跑死了2匹马，才从神医谷千里迢迢赶来。聒噪！让我看看你身上的伤口。欧阳修正要喋喋不休呢，搭在脉搏上的手一顿，眸光先是带着狐疑，随后神情严肃，再没有刚才的放荡不羁。陆思辰没有说话，定定地看着他翻来覆去的给自己摸脉，一会儿疑惑，一会儿了然，还露出了惊疑不定的神色，随即又变得激动。让我看看你身上的伤口。
陆思辰扯开上衣，一条如同蜈蚣一样的疤痕从肩膀蔓延到胸口。这伤口，天神呐！我神医谷行走江湖多年，还从没有见过如此鬼斧神工啊！骇人听闻，简直骇人听闻呐！快说，这伤口是谁给你缝的？此人医术达到登峰造极的地步，我定要拜他为师。你想找死？欧阳修这才反应过来，抓到人家伤口了，表情讪讪。那啥，算我求你了，告诉我呗。欧阳谷主啊，先给我家主子看看伤口。啊，对，你的伤口正在愈合，没事别沾水。还有啊，你体内中了软筋散，还有化骨掌，武功内力啊，几个月内是没办法恢复了。奇怪啊，你这具身体过分虚弱，就像是中了剧毒，刚吃了解药一样。没错，侯爷3天前夜闯皇宫，是中了西域蛇毒。什么？西域蛇毒？这，你确定是西域蛇毒？当然。我的个老天奶啊，那可是剧毒啊，无解啊！世界上什么时候有这么厉害的神医出现了？也是那女人干的？嘿，小气。然后挪着小碎步来到他的身后，讨好似的给他捶背。那个思辰兄啊，咱们是不是好兄弟啊？既然是好兄弟，当然是有福同享，有难同当，两肋插刀了。现在不光是你，我也要找那女子，就连皇帝都下了追击令，赏金1万黄金。该不会那女人不仅占了你便宜，还把皇上给睡了吧？那女人对他上下其手，突然他凉薄地看了一眼欧阳修，意味深长地笑了。哼，他杀了徐公公以及30多个弓箭手，还用暗器让摄政王至今昏迷不醒。你说什么？我今天没睡好，耳朵出现幻听了。不是吧？那徐公公可是大内高手啊，成名绝技化骨掌更是几乎没有敌手。还有摄政王，那位可是杀人不眨眼的武林高手，什么时候暗器能伤到了？那你去皇宫拿的东西被他拿走了。一场赌上性命的行动为旁人做了嫁衣。别动，让我捋捋。大约10几岁，女子，医术高超，武功深不可测，杀人如麻，拥有顶尖暗器。每一个字分开呢，他都认识，怎么合在一起就这么陌生呢？这样的奇人，无论在哪个国家，那都是绝对的顶尖存在，不会轻易出山的。会不会是敌国派了的？不排除这种可能。所以，你还想拜他为师吗？一咬牙，一跺脚，认，当然认。思辰兄，续命丹，这可是神医谷老谷主临死前耗费了所有精血炼制而成，世间仅此一颗，他心动了。你想交换什么？你风度翩翩，气宇不凡，英俊潇洒，说了一大堆赞赏的话。那个女土匪应该挺喜欢你的哈，要不以身入局，色诱？一个东西被丢了出来。君子动手不动口嘛，不愿就不愿，咋还揍人呢？滚蛋！滚就滚，牛什么牛嘛？不过你可想清楚啊，我可是用续命丹和你交换，你只需牺牲一下色相。别说了，都是一群废物，能让刺客在你们眼皮子底下溜走，朕要你们何用？还愣着干什么？给朕去查，到底是谁盗走了黑金石？生要见人，死要见尸，那么多皇宫带刀侍卫，朕就不相信这尸体能凭空消失不成吗？去，再给你们3天时间，再找不到徐福，统统去死。此时的赵国公府邸内，什么？强儿失踪了？你们是怎么办事的？
给我找，掘地3尺，也要把少爷找回来。几个黑衣人领命退去。等等，出动所有暗卫，追杀刺客。是。皇城外，官兵来了一波又一波，除了鲜血，他们蛛丝马迹都没发现。陆思辰来到现场。侯爷。如何了？那贼人非常的狡猾，里应外合，什么证据都没有留下。哦，还有人接应？正是，刺客盗走皇家宝物，但是中了西域的蛇毒，估计已经死了。重要的是，那个接引之人被夜里追来的弓箭手全部给消灭，生不见人，死不见尸。这是最让人匪夷所思的地方。如果活着，带那么一大帮人，绝不可能躲掉官府的搜查呀。要是死了，那总得有尸体吧？刺客不能闲得没事干，半夜不逃命，好心的把人给埋了。京兆尹想到早晨皇上下的死命令，一时间焦头烂额。侯爷，我们的官兵也跟着脚印去寻找了，但是印记到了半路就消失了。陆思辰面色如水，看不出喜怒。他当时人不能动，脑子却是清醒的。外面的动静顶多只有10几息的时间，那女子到底用了什么办法，竟让这么多人无声无息的消失呢？等等，那是什么？来人，把这棵树砍了，从这里抛开。又来到炸弹爆炸后形成的那个深坑，伸手捻起土，在鼻尖闻了闻。火药。侯爷，从树缝里找到了这个。那官兵张开手，手心里藏着一颗空的子弹壳。陆思辰拿在手里研究，京兆尹也凑了过来。这是什么？像是铁皮，又好像不是。这画像，正是那贼人的画像。半夜有追兵远远看到身影，据说此人高大威猛，满脸络腮胡子，力大无穷。陆思辰临走时，手轻轻地拍了拍京兆尹的肩膀，留下一个耐人寻味的背影。啊！京兆尹一脸的莫名其妙。侯爷，这是什么意思啊？大人，这悬赏令和画像还张贴吗？贴，大街小巷各大城池都要贴。本官要那贼人插翅难飞。让侯府暗卫循着车辙印消失的旁边大山里寻找，多派些人手，不要被官府发现。是。应领命离开。欧阳，摄政王的伤势如何了？后背血肉模糊，身上多处烧伤，五脏六腑都有轻微的出血症状，危险呢。还有可能醒来。他这样的人内力深厚，意志力坚定，应该能行，但是肯定会有后遗症。摄政王中了苗疆蛊毒，此蛊隐藏多年，已经和心脏长在一起。哦，这倒是个意外之喜。他和摄政王是制衡朝堂的政敌，老皇帝打得一手好牌，有了二人的制约，小皇帝的皇位才能坐得更稳。但下蛊的人会是谁呢？那蛊虫能拿出来吗？说不好，不过要是我师父在的话，会有90%把握。哇妈，6成。哎，我师父找到没？此师父非彼师父。没有。这么没用呢？你以前不是很厉害吗？当我没说。转身跑了。我去看看老夫人啊，给他老人家请个平安麦。书房里只剩下陆思辰一人，他的全部心神又转移到桌案上的画像。这是凭着模糊记忆画出来的，大大的，灵动有神。只可惜当时他头晕目眩，没有记得那女人的品貌特征。画面上的五官还是他按照比例临摹的。这眼睛倒是有些熟悉，好像在哪里见过。在哪儿见过呢？最终还是没想起来。侯爷，老夫人亲自给您炖的酸梅汤，清热解暑的。进。
老夫人最近身体健康否？回侯爷的话，老夫人最近身体很好，就连些陈年旧疾都不曾复发，头疼也好了。汤放旁边。驾！连人带马交了5文钱的入城费，准备多采购一些饲料还有物资。冷不丁的看到城门里墙角有很多官兵，其中一个拿着通缉令在张贴呢。很快围满了凑热闹的老百姓，大多数人不识字。一个老妇人就问了：官爷，这是谁呀？官府通缉令，此人乃江洋大盗，抓住者赏金1万两。1两黄金！我的天哪，到底是什么样的匪徒，竟然这么值钱？我老天爷呀，1两黄金，这好事要是砸到俺头上多好啊！你这傻不愣登的，恐怕黄金真砸你头上，你都没命拿。这说的倒是实话，能够让官府出1两黄金悬赏的贼人，岂是泛泛之辈？贸然抓人，只可能是死。赶路的时候多瞅瞅，或许好事就砸他头上了呢。要是能得到这些赏钱，足够挥霍一辈子的了。目光在人群中搜索，左边戴草帽的那个壮汉，人高马大，满脸胡子，会不会是他呢？角落里一个同样长满络腮胡子的乞丐，也有点相似。还有那边那个偷偷摸摸想要溜走的人，很有嫌疑。片刻的功夫，就有3个嫌疑人闯进他的视线内。正犹豫着要不要直接出手把人给撂倒，却被一群官兵截胡了。你，还有你，跟本官走一趟。官爷啊，俺可是良民呐，啥事都没犯过，不是俺呐。我就是个乞丐，官爷抓错人了呀！放屁！你看看周围，见过哪个乞丐像你一样长得膘肥马大？就你嫌疑最大。乞丐垂眸，脸下阴狠的表情，猛地站起来，一脚将那官差推倒，撒腿就跑。该死的，他虽然是个逃逸的死刑犯，可真的不是什么狗屁江洋大盗啊！把自己弄得这样狼狈，只是为了掩盖原本的面容，却没想到和江洋大盗撞脸了，真他妈无语了。不止他，更无语的还有江婉月，眼睁睁地看着1万两黄金跑了，心中一阵捶胸顿足。小黑，我们走。吃了几天的空间牧草，小黑越发通人性，不需要马鞭赶车，听到主人的命令，自己就朝着前方迈去。正要让黑马停下，就听到旁边一阵的兵荒马乱，随即络腮胡子乞丐一下子跳上马车，抢过他手里的缰绳，滚开！一脚就踹了过来。还没有碰到江婉月，他顺势摔落在地，只能柔弱地喊救命。她是柔弱貌美的小仙女，要走温柔路线的。救命啊！官爷救命！结果官兵还没围上来，络腮胡子乞丐又是一脚过来。什么？该死的江洋大盗居然想踹他貌美如花的脸蛋，是可辱孰不可辱！救命啊！不要杀我！立马捂着脸，手指缝里出现一根长长的钢针。络腮胡子用足了力，一脚踹过去，瞬间头皮一炸，脚心传来钻心的痛，让他冷汗涔涔，抱着脚哀嚎。官爷救命！小姐别怕，到我们后边来。官爷好威武啊！老天待我不薄，以后老娘本姑娘要走淑女路线了。被漂亮姑娘一阵彩虹屁，那官兵差点就拿着刀冲上去和大胡子乞丐厮杀，以证明自己更加威武勇猛。啊，好疼啊！啊！官兵懵了。他怎么了？不知道，快上，抓住他，赏金1万两。别怕，贼人已经被擒拿，你赶紧回家吧。
多谢官爷，小女子这就回家。不知是不是错觉，看向这边的黑马好像在翻白眼儿。江婉月瞪了他一眼，看啥子看？没见过美女啊？黑马眨了眨眼睛，又转过脸去，哼，女人真凶。处络腮胡子乞丐大叫：我不是江洋大盗，我不是啊！老板，你们这儿的粮食怎么卖的？哈哈哈，精米7文钱1斤，白面10文钱1斤。你这有多少？我全都要了。什么？您是说全要了？对，不过我只有1辆马车，先装满，其他的我等下过来了。小姐，小人再询问一遍，您是说这铺子里所有的精米和精面，全部都要了？给我装。我家有20袋的精面，30袋的精米，一共是41两。我再送你1袋粟米。好啊。小姐，这些粗粮要吗？吃着卡嗓子。不要。他现在是有钱人，有好的，谁愿意吃糠咽菜呀？好嘞。请问小姐的府上在哪儿啊？小人这就套马车给您送到府邸去。江婉月挠了挠头，忘了租住个院子。这样，你先把货物装上车，随后我让仆人过来带你。好嘞。江婉月一路打听，来到了牙行。这里不仅是正规人口买卖的地方，还是打听消息的地方。想到之前杀了皇宫里的高手，虽然都死了，但还是小心为上。毕竟他要在这个古代生活一辈子的，可不能成为通缉犯呢。话说回来，这都好几天了，他的马车都没有出京城范围，怎么那么大的事儿一点风声都没有啊？最起码有个通缉令啥的吧。忽然想到那个络腮胡子的通缉犯，真相只有一个，他比我犯的事还要大。在牙行中介那里找了一个非常不错的院落。你过来。他在门口找到2个10岁左右的小乞丐，衣服破的都是洞，满手满脸都是泥巴，很脏。但是那一双眼睛呢，却格外的明亮，看起来机灵得很。2个小乞丐被点名，有些拘谨地走过来，扑通地跪了下去。小姐人美心善，求您赏点吃的吧，我和妹妹3天没有吃饭了。你们可否愿意做我1个月的下人，包吃包住，还给1两银子？小姐大恩大德，奴才下辈子做牛做马，没齿难忘。好家伙，已经开始进入角色了。好，跟我来吧。老大，他们。少年眼中露着不符合他年龄的凶狠。等1个月后，抢那对小贱种手中的银钱。哼，明白。江婉月买的这个院子比较偏，非常符合他的心意。这里是你们的房间，那边有水井，自己打水洗澡，换好衣服之后过来吃饭，我给你们安排任务。不用，现在就能干活。你这么脏，我这个主人会被笑话的。兄妹俩不好意思地垂下了眸子。好了，按照我说的来。从马车里拿出几件男孩子穿的衣服，这还是从侯府李嬷嬷房间里顺出来的，应该是他小儿子的衣服，刚好给这对兄妹穿。可能有些大，你们自己改一下。他可不会改衣服，随手扔几百个铜板。买针线用的。妹妹摸了一把棉布做的衣裳，明亮的大眼睛里都是渴望。哥哥，这布好软好舒服，是那些富人才能穿得起的棉布吗？主人对我们真好，以后我们要好好报答他。哥哥，这衣服这么舒服，我有点舍不得穿。你要穿，主人是不会喜欢脏小孩的。妹妹，以后哥哥一定会出人头地，让你天天穿棉布，天天有吃不完的白米饭。啊，妹妹，
等会儿进去一定要有礼貌，千万不要看桌上的饭菜，也不许说饿。知道了，哥哥。愣着干什么？还不过来吃饭啊？兄妹俩对视一眼，哥哥指着自己的鼻子，不敢置信。主人，奴才和妹妹也可以吃吗？废话，我一个人也吃不完啊。语气虽然不是很好，但听在这兄妹俩的耳中呢，却犹如天籁。多谢主人赏饭，多谢主人。以后叫我小姐就行，也不必如此拘束。对了，你们俩名字叫什么？奴才和妹妹没有名字。什么？这也太人身攻击了吧！请大小姐赐名。那你姓什么？哎，一下子给江婉月整不会了。无名无姓，随意。其实呢，他想随江婉月的姓氏，可没敢说出口，怕眼前的大小姐嫌弃他们低贱，不配同他一个姓氏。那叫你平安，就是平平安安的意思。妹妹嘛，他看了一眼那忽闪忽闪的大眼睛，就灵儿吧。哥哥，我有名字啦，我叫灵儿，你叫平安。多谢大小姐赐名。起来吧，赶紧吃饭。吃完饭交给你们任务，完成的好有赏钱。下午，平安给引路，身后跟着一辆辆牛车，上面载满了粮食货物。从后门直接进入第3进院子。江婉月则是一天之间将手里的银票全部花光了，换成了能用的物资。银子不够花怎么办呢？江婉月拿着一条钻石手链，在阳光下闪闪发光。要不要卖掉呢？想了想，还是算了。这2天他大量的收购物资，定然被有些人盯上了，免得被官府盘查。就这样吧，等到下一个城池再买。第3天，江婉月就准备离开了。平安和灵儿跪在他面前，红着眼睛：“小姐，求求你带上我们吧，我什么都会做，也会做饭，求求您了。”他将2两银子给他们。我喜欢独来独往，这个院子我租了1个月，你们可以住到月底离开。小姐，那您能不能把我们带出去再走？是这样的，城中已经有不少乞丐盯上了我们，您这一走，我们身上的银子就会被抢走的。江婉月一拍脑袋，哎呦，竟把这事儿给忘记了。哦，好，那我就捎你们一段，到了下一个城再分开。小姐，买的那些粮食怎么办？我是帮别人买的，会有人过来运粮食，不必担心。平安总觉得有哪里不对，却闭上嘴巴没有再说什么。哥哥，灵儿，你上马车里来。灵儿受宠若惊，还是摆摆手。不，我还是……少废话，我说什么你听着就是。好。平安感激地看了一眼江婉月，和他一起坐在马车的一左一右离开了。可恶，他们该不会走了吧？老大，要不我们追过去看看吧？要是没走更好，要是走了，城外可是没有多少人的。你说的没错，那女子也是一个人，到时候咱们连她一块儿抢了。就咱们4个可不行，通知丐帮的人一起上。皇城这幅画已经是露丝陈临摹的第7个版本了，唯一不变的是眼睛，也是他最满意的一幅。婉月在的话，定会夸他一句鬼斧神工，靠着盲猜也能画出5分相似。怎么样了？侯爷，暗卫来报，城郊附近的山被搜遍了，贼人反侦查能力很强，没有留下任何蛛丝马迹。哼，一个大活人，本侯就不相信他能凭空消失了。将手里的画像给他。去，把那座山周围的城池全都搜一遍，记住3天。这张画像上的黑马，那样的车厢，还有女贼的眼睛，
缺一不可。是。哎呦，老天爷呀，这马就是普通的黑马，车厢呢也是最普通的样式，在京城一抓一大把，只有这双眼睛明亮动人，还算是个线索。对了，下达命令，严格彻查每一个出入城的人，户籍路引全部彻查，没有这2样东西的人一律有嫌疑。是。侯爷，摄政王醒来了。早就料到他不会如此轻易死，继续监察。他就不信了，布下天罗地网还抓不到那个女贼。一想到那夜的女贼对他上下其手，到处乱摸，耳边一抹升起的淡淡的红晕。来人，这么热的天，为什么不上冰块？陆思辰半晌才冷静下来，对自己的沉不住气有些愕然。他万万没想到，确实是布设了天罗地网，只是有一点，口口声声的女贼，人家是有路引的，有户籍的，还是他亲自给的。干什么？被狗咬了？说，我最近比较忙，还没来得及给母亲请安。我母亲怎么了？不应该呀，到底是什么原因呢？我母亲怎么了？我老姨没事啊，就是很奇怪，她常年有痛风的毛病，就算我师父他老人家来了，也只是开的暂缓疼痛的药啊。所以呢？来，看着我的眼睛，这段时间你真的没找其他大夫给老姨看诊？要是有，可一定要告诉我，我要拜他为师。你师父要是泉下有知，必定会大骂你这个孽徒。上次不是还要拜那个女贼为师，这么几天的功夫又转变了？没有转变啊，2个人我都要拜。大踏步向外面走去。哎，你去哪儿啊？老姨没事啊，她的痛风和腿疾完全好了，所以我才好奇嘛。哎，你怎么停下来了？要是让外面的贵族小姐们知道，他们的梦中情郎是个杀人不眨眼的魔头，会不会？闭嘴！真怀疑欧阳修上辈子是鹦鹉转世，啰里吧嗦的。脑海里又浮现出那晚的画面，让他很是烦躁。哎，好好的温度，脸红了呀！忽然抱住自己的胸口，一蹦3尺高。你该不会真有断袖之癖吧？不行，我要离你远一点。欧阳修，在呢，有什么吩咐？啊！老姨救命！你儿子要谋杀亲兄弟了！这个蒙面女贼，谁如若是抓住或者看到，就上报官府，赏金1万两。人群里传来抽泣声。俺的天神呐，这女人犯啥错了呀？能要这么多赏金？哎呦喂，该不会是达官显贵家逃脱的小妾吧？瞎说，小妾哪里值这么多银钱呢？哦，该不是官家老爷心爱的小妾跟人私奔了？这是男人的面子问题。也有可能是官家大小姐看上了喂马的小厮，家中不同意，私奔了呗。对，肯定是这样，话本子里都是这么写的。好嘛，被老百姓1传10，10传100，缉拿女贼的通缉令直接变成了可歌可泣的虐恋情深。与此同时，很多暗卫出现在这个城池，走在人群中寻找着蛛丝马迹。哎，你们听说了吗？城西的那家人去楼空了。哟，你说的是他家吧？买空了满城的粮食，全部都运走了吗？什么？买那么多粮食干啥呀？恐怕家里一辈子都吃不完哟。关键是，咱们只看到有粮车送粮食，可是没见运粮食出去呀。哦，对，俺也没看到。按理说，那么多粮食，就算夜里运出城，也得是不小的动静吧？有人一拍大腿。哦，俺想起来了，那女的一直戴着围帽，从来都没露过脸。老天爷，会不会是敌军的探子呀？呀，
墙上的画像，该不会是他吧？不得不说，这个人真像了。这不可能，私奔的人会这么明目张胆？而且他身边就着2个小孩，哪有男人呢？众人你一言我一语，说得很玄乎。人群中几个长相普通的男人对视一眼，微微摇了摇头。不是那女贼，没有人会傻到明知自己被通缉，还光天化日之下如此明目张胆地招摇过市。就这样，暗卫和江婉月完美地错过了。城外，马车被一群乞丐拦路打劫。你们是谁？为什么拦住我的路？无冤无仇的。好家伙，我就说我的菜到哪儿去了。小姐，我拦着他们，你先走。灵儿从车厢里露出脑袋，也想要跳下去，就听到平安大声的呵斥：不要下来，跟小姐离开。小姐，对不起，他们肯定是因为我才对你起了心思，我一定不会让他们伤害你。小杂种，你的命可真好，不过马上就要去见阎王了。快走，不要过来！小姐，你快走啊！不要，哥哥，你上来，我们一起跑。哥哥，我和你一起保护小姐。对于平安的举动，他很意外。只有几天的相处，他们连话都没有说过几句，这孩子居然就拿命和人家拼。大叔，他手里有很多银子，我亲眼看见的。对，我也看到了，他拿了这么多的白花花的银子。每个人手里拿着棍子，不住地靠近。平安就一个人，菜刀很短，人小力微，很快就被抓住。小姐，快跑啊！丐帮，打狗棍？这不是吧？他难道来到了武侠世界？你们手里拿的该不会是打狗棍吧？笑死我了！你竟然敢嘲笑我们丐帮！兄弟们，给我上，干死那个女人！走，快走啊！江婉月揉了揉眉心，叫什么叫啊？真是的，吓我一跳。平安都被骂懵了，小姐到底知不知道事情的严重性啊？怎么还在笑？真是急死人了。小姐，他们是丐帮的人，就连小官家的人都不敢轻易得罪，你快跑吧。脸上依旧笑眯眯的，缓缓从身后抽出一根漆黑的电棍。告诉你们一个秘密，我才是丐帮真正的帮主啊，这才是真正的打狗棒。乞丐们脚步一顿，堂主，这该不会是南山来的丐帮帮主吧？你放屁，那可是真正的丐帮，怎么可能会让一个女人当帮主？可是那黑棍子看起来很像啊。据说真正的打狗棍里面暗藏玄机，有武林绝学，是真正厉害的东西，那玩意儿一看就不是。江婉月听明白了，这些人自称丐帮，其实啊就是一群乞讨的乌合之众。真正的丐帮在南山。告诉你们啊，我可是南山丐帮的大小姐，你们要是敢欺负我，就死定了。堂主啊，咱们还是赶紧走吧。哼，蠢货，你们都被那个女人给骗了。南山丐帮今年新换的帮主是个20多岁的年轻人，怎么可能会有这么大的女儿？我是他妹妹。帮主是孤儿。江婉月无语了。来人，把这个胆敢冒充丐帮小姐的贱人给我抓住！唉，真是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你非要闯进来啊！唉，本来想饶你们一命，非要送死，还没见过投胎这么着急的。手里的电棍伸缩到2米长，漆黑色的电棍上电流窜动，发出滋滋的声音。本姑娘给你们长长见识，什么才叫真正的打狗棒。
平安都看傻眼了。小姐平时说话挺正常一人呢，怎么感觉……哼，藏头露尾的鼠辈，你找死！切，本大小姐长得美若天仙，岂是你们这群臭乞丐能看的？青年乞丐还没来得及还手呢，瞬间失去所有力气，倒在地上，浑身抽搐。众人惊呆了。该死的，你该不会是看上门舍不得动手了吧？这家伙是有什么救急吧？别管他了，干掉那个女人。结果一拥而上气势汹汹的乞丐们刚一碰到电棍，直接被撂倒，连还手的机会都没有。你是妖女妖怪？不是说玩吗？来呀，接着玩。救命啊，有妖怪！大小姐饶命啊，小人有眼不识泰山，大小姐饶命啊！饶什么命啊？你就说本小姐这个是不是打狗棍？老天爷呀，他这是造了什么孽哟？自己这个身份哪里见过真正的打狗棍呢？怎么就这么倒霉，踢到铁板了？说话！亲自感受到打狗棍的厉害，浑身痉挛，抑制不住的抽搐，全身上下都很疼，甚至失去了行动能力。打狗棍这么厉害的吗？碰一下就无法动弹。您是丐帮大小姐？我的天，我看到了真正的打狗棒，原来这么厉害！大小姐，我能摸一摸吗？给，直接扔了过去，吓得平安一蹦3尺高，生怕碰了一下也变得和地上的人一样了。放心吧，打狗棍只打狗，你碰了没事儿。我的天，这么神奇的吗？我居然摸到了传说中的打狗棍，居然被我摸到了！哼，瞧那激动的傻样。江婉月有点心虚，是怎么回事啊？哎呀，出门在外嘛，身份都是自己给的，装逼一下又能怎么样啊？再说了，就算真正的打狗棍碰上电棍，那也是被秒的份儿。那啥，低调低调，咱们还是赶路吧。他给兄妹俩找了一个绝户的人家，家中只有一个穷苦的孤寡老太太，让两兄妹给她当孙子孙女，其实就是想要给俩孩子过个明路，有真正的身份，以后呢就是有户籍的人员了。在平安和灵儿眼泪汪汪不舍的目光下，江婉月驾着马车离开了。哥哥，我还没有见过小姐的模样呢，以后咱们怎么报答她呀？我记得声音，以后会遇见的。孩子，来，奶奶给你们做鸡蛋羹了，快来吃。他悄悄地抹着眼泪，没想到啊，这辈子还能有孩子给自己养老。老天垂怜，火辣辣的，太阳照的大地都要冒烟了。谁说不是呢？都10月份了，往年这个时候大家都穿厚衣裳了，现在咋还比夏天更热了？江婉月刚好路过，拉着缰绳的手一顿，头寸寸地转过，目光落在稀稀疏疏的人群。果然大家都在喊今年不下雨，天气热得不像话之类的。突然想起现代的末世之前，先是天气异常，然后突然降大雪，不会这么倒霉吧？余光一瞥，突然发现城墙上的画像，络腮胡子乞丐的画像没了，变成一个蒙面女子。京城几个乞丐被官兵压在大堂，脸色苍白，手脚都在发抖。他们原本浑身抽搐，神志不清，醒来的时候被一群官兵给围住了，到现在还不知道发生了何事。陆思辰目光定定地看着下面的乞丐，给身边的人使了个眼色。那人点头，直接来到乞丐们身上，撩开他们的衣裳，上下检查，随后失望地冲着陆思辰摇头，没有。是这帮人不足以让他使用暗器，还是根本不是那个女贼呢？听说你们抢劫了一个蒙面女子。哎呀，
天可怜见呐！我们是想打劫来着，可是一根手指都没碰到，还被人家给揍了一顿呢。他身边是不是有这样的马车？他的武器是什么？丢给他一张画像，这是醒来后摄政王画的，让贴满各个城市全国缉拿。老乞丐看了一眼画像，对，是这样的马车。不过那女人戴着个面具，小人没看清楚。武器是个打狗棍，只能一五一十的道来，还有打狗棍的可怕之处。那个侯爷，会不会真的是丐帮的大小姐？贼人会不会是他呀？来人，把他们押入大牢。冤枉啊，大人！小的已经把知道的全说了，并没有隐瞒呢。冤枉啊，大人！侯爷，您说那个女贼和丐帮大小姐会不会是同一个人呢？不知。你说，侯爷这是什么意思？道上，官兵骑着高头大马奋力直追。江婉月刚刚离开的地方，被大量的官兵围了起来。城门口一防死守，每一个人都拿着画像对比。安在打扫院子。有事？你叫平安？你是谁？陆思辰从身后拿出自己画的那幅画像，展开。认识他吗？不认识。哼，不说实话。平安，怎么了？一看到院子里站满了人高马大的人，吓得跪倒在地，手里变魔术似的拿出一串糖葫芦。灵儿，来，这个给你。偷偷的咽了咽口水，摇摇头道：我不要。这是你们小姐临走时托我买给你的，确定不吃吗？嘿，小姐人真好，你们是她的朋友吗？完了。对，这位是你们大小姐的未婚夫，闹脾气离家出走，这才追出来的。灵儿别说。哎呀，你这小家伙，人家未婚夫妻闹脾气，你就别跟着掺和了。侯爷，既然怀疑那个他就是那个女贼，那咱们为何不乘胜追击啊？做事长点脑子。就算找到了又能怎样？小侯爷现在功力全失，谁打得过他呀？既然咱们都打不过，那还找啥找啊？送人头吗？笨，先找到线索，方便侯爷恢复内力之后再寻仇。咱们侯爷被那女贼调戏了，那可能都清牌不保了，不得找回场子？李先锋，你很闲？不闲。回去之後去绝命谷历练1个月再回来。属下知错了。陆川捂着嘴偷笑，哼，背后八卦也就算了，当着主子的面，主人还要不要面了？哎，反正你都要挨罚了，把事情的经过跟俺讲讲呗。陆川，你也去。扑哧一声，李行风笑了。哎，得嘞，回头到绝命谷讲给你听。江婉月和一帮官兵擦肩而过，阵仗声势浩大。他翻身上马，朝着南方的边陲小镇而去。期间遇到好几波搜查的官兵，没有一个人认出他的。江婉月一路走走停停，每经过一个城镇都会采购一些物资。不知道是不是经历过一次末世的原因，他总觉得这天气怪异。不管是不是自己想多了，反正有空间，提早做打算也是好的。他买了各种草药种植在空间里，兜兜转转了2个月，宜安县就在前方。终于到了。天知道他这么懒的人，一路上为了购买那些物资不引人耳目，费了多大劲呢？朝着江家村的方向赶去。找到无人的地方，换上之前准备好的布丁衣服，黑马被收进空间，感受到这里的灵气，蹦跳着钻进山林。不许在里面捣乱。除了这空间牧草之外，你要是弄坏了我的灵植，仔细你的皮。通过原主的记忆，
第一次走出大山就是被卖的时候。俺看天色不太好，可能是要下雨了，回到江家村得2个时辰呢。大家买完东西快点回来啊！好嘞，俺们买点粮食就回来。江家村，江婉月眼中一亮，他正愁不认得山路回去呢。大叔，你这牛车是去江家村的吗？对，你哪家的亲戚啊？这小姑娘看着很眼生，可能是哪家的亲戚。俺就是江家村的人，你别怕啊。姑娘，天不早了，你去俺江家村干啥呀？走亲戚吗？俺爹是村长，这整个江家村就没有俺不认识的人。你是哪家的呀？我叫江三丫，我爹叫江大河。你是三丫？大河哥家的三丫？是的。你不是被你奶卖窑子的？声音戛然而止，狠狠地给自己脸上一个大耳刮子，那叫一个响亮。叔这臭嘴，你别介意啊。江婉月嘴唇抖了抖。没关系，大叔，我被阿奶卖了之后，当天就被别的人买走当了丫鬟。主家很好，容我自赎自身。我积攒了些银子赎身之后，主家就放我回来了。唉，你回来就好，回来就好啊！自从你阿奶把你偷偷卖了，你阿娘这些年活得跟个木头似的，眼睛都快哭瞎了呀！你那一大家子呀，还是你阿奶阿爷说了算。这你可想好了啊？回去。这丫头长得这么漂亮，回头呢，很有可能会再被卖一次。那我怎么办？对了，我主家给我办了新的户籍，我回去了能否自己独立一处？可以是可以，但是你一个女孩子多危险呐！而且村子里也没有多的宅基地给你分呐。哦，村委倒是有一处空宅子，可那宅子年久失修，是一个死了的老绝户留下的。可是你一个小姑娘住进去不能行啊。哦，对，还有一个地方就是比较贵。那老房子旁边呢，还有一个砖瓦房，是3年前盖的。房子主人做生意发达了，一家人都搬去了县城，房子空置下来，就托村长卖掉。江婉月心中一喜，哎呦，真不错，省得他盖房子了。叔，那砖瓦房是啥样的？三丫，那房子可贵着嘞，房屋是3间青砖瓦房，还有一个柴房。我这些年也存了些，除了赎身还剩一些，也不知道够不够。大叔，我能打听一下那砖瓦房的价格吗？啊，那砖瓦房盖得可真不错，就是地方小了点儿。银钱方面呢，3年前啊，那户人家要40两银子，一直没人买，现在30两银子就成。大叔，等会儿去，我想看看行不？行，咋不行嘞？大汉看着是个热心肠的人，喋喋不休地把老江家的所有事情都说了一遍。看江婉月听得认真，不好意思地挠了挠头。那个叔的话是不是有点多呀？谢谢叔告诉我这些。俺叫江大柱，以后你叫俺大柱叔就成。俺爹是村长，俺叔是李正。以后要是那老江家欺负你啊，你只管找俺就是。时间1分1秒的过去，到小镇上采买东西的妇人都拎着大包小包回来了，行色匆匆。哎呀，大柱快走快走，俺看这天色恐怕半路就会下雨。今年天气真邪门儿，几天前还热得淌汗，今天就冻死个人嘞。呀，这是哪家的闺女儿？长得真俊。大柱，你家亲戚？嘿呦妈哟，同样都是鼻子眼，人家咋就长成这样？这皮肤真滑嫩。哎呦，老天爷，这穿的衣裳真好看，是新的吧？大柱，这是你姐家的闺女？什么呀？大柱外甥女儿俺见过，没她好看。
小姑娘，你家是哪个村的？上河村还是下河村？闺女，你许人家了没有？今年多大？我娘家侄子长得人高马大，相貌堂堂。拉倒吧，就你那娘家侄子，脸黑的跟锅底似的，配不上这闺女。我远房亲戚家在镇上做生意，家境殷实。你那远房亲戚儿子是个傻子吧？闺女，那家就是个火坑，给再多的聘礼咱都不能嫁。干啥呢？你们几个老妇别把三丫给吓坏了，都一边去。三丫，过来，跟叔坐一块儿。一边说话，一边驾着牛车往前赶路。三丫？哪家的三丫？这是你家亲戚？你们看看他长得像谁？众人仔细看了看，全都摇摇头。是江大河家的三闺女回来了。是了，这丫头和刘嫂子年轻那会儿长得好像。江婉月什么都没说，江大柱这个嘴替已经把之前他说过的话全部竹笋倒豆子一般都说了一遍。就有妇人感慨：三丫好命啊，遇到个好主家，这些年没少存银子吧？好得恼人疼。老夫人对我很好，这些年存了一些，不过自赎自身花的差不多了。还剩多少？那可得户检了，别让你阿奶知道，否则非得让你掏出来不可。不会吧？我现在是单独的户籍，是户主，他难道还能抢？什么？你有单独的户籍？你还是户主？自古就没听说过有女子单独立户的。在家从父，出嫁从夫，夫死从子，这是千古不变的铁律啊。这是老夫人突然给我办的，就是怕我回到家乡会受欺负，会再被卖。但是若户籍分开，就属于单独的一户，另外的户主是不能买卖不属于同一家户籍的人。我记得你小时候是被你阿奶卖到窑寺里。哎，行了，别说了，三丫刚回来，累了不行，让她休息休息。哎呦，终于安静了。好在紧赶慢赶的到村子里了，掏了2个铜板给他，被拒绝。哎，你刚回来，需要用钱的地方很多，叔不要。谢谢大柱叔。江大柱反而不好意思的挠挠头。哎，这孩子跟俺客气啥呀？江大柱把江婉月带回了家，和家里人说了他的情况。真是女大18变，三丫现在长得可真漂亮。赶路累坏了吧？快坐下歇会儿。看啥看呀？滚一边去，别吓着你们三丫姐。村长爷爷，我能过去看看那房子吗？谢谢阿奶，不了。我听说快要大雪封山了，想着早些找到房子住进去，也好采买些过冬的物品。也好，爷爷这就带你过去看看那房子。很快来到村尾，这里最靠近大山脚下的房子，地方不大，3间青砖瓦房，用木栅栏围成个小院子。丫头啊，你看咋样？这人家住的时候可爱惜了，还有院子里的青石板，那可都是他们从山上一点一点背下来的，咱们村啊独一份。就是这价格太贵了些，30两银子哟，哎呦，想想都肉疼。丫头啊，这里虽说是青砖瓦房，可是在村尾，冬天要是有个野猪啥的下来，先霍霍你家，你就不怕吗？还有啊，那可是30两银子，你留着当做嫁妆，都能找个很好的婆家了。麻烦村长爷爷，我就要这里了。你当真要？我还想把隔壁的院子一并买下来。行，你能看中就成。旁边的土坯房啊，也没法住人，我就给你1两银子吧。绝户留下来的院子属于江家村集体的，如果白送，村子里人也不会同意的。他们回到村长家，李正也被叫了过来，因为买卖房子和户籍落户都需要2人共同出面签字的。正好啊，那户人家早就把房契留着呢，也签好字了。等我和你李正爷爷也签好了字，你拿着，随时都能去官府盖个章就成。
真没想到啊，三丫还能活着回来。银子花光也好啊，免得那家人惦记。呀，快趁热吃！又让儿媳妇拿出些高粱米，里面还混杂着糙米、麦麸之类的。家里也没什么吃的，你先拿去用。转头看到门口探头探脑的3个脑袋盯着糙米饼咽口水，江婉月就知道这可能已经是他们家最好的粮食了。打开背篓，从里面拿出用油纸包的包子，还有糖葫芦。谢谢阿奶了，这是给3个弟弟的，不多，你们别嫌弃。这么金贵的东西怎么能给俺啊？这可不行啊，快收回去。肉包子可是稀罕物，农村人1年都吃不上2回。没事的，你就给3个弟弟吃吧。外面的3个小子看得直咽口水。哎呀，那就谢谢三丫了，以后有事儿啊，只管来找俺。江婉月又和他们寒暄几句，然后给村长和李正2人交了31两银子，契约生效。三丫姐再见。再见。阿奶，我想吃烧鸡。我想吃糖葫芦，听说酸酸甜甜可好吃了。还有我要吃大肉包子，好香啊！他们急得直咽口水。你们呐，真是馋猫。今天三丫姐给的东西，千万不要出去说，听到没？听到了。说出去会给三丫姐带来麻烦的。好了，1人1个肉包子，剩下的明天再吃。耶！阿奶最好啦！看啥子看啊？俺把鸡头和鸡脖子留下了，给你解解馋。儿媳妇顿时喜笑颜开。娘真好，咱们一起吃。俺不喜欢吃肉，你们吃吧。女人被感动得一塌糊涂。她婆婆哪里是不喜欢吃肉啊，这是不舍得吃呢。江婉月背着背篓来到家门口，心情终于松了下来。还好房间里就是一些灰尘和蜘蛛网，很快处理完毕。混着雷声，有人敲响了他家大门。三丫，是村长的儿媳妇的声音。她怀里抱着棉被，上面盖了一层大大的蓑衣，防止被雨水淋到。婶子，你咋来了？我想着你晚上没法子睡，给你带了一床被子，别冻坏了。婶子，你把这个拿给我，你们家咋办？俺家还能挤一挤，你先拿着用，有啥需要的跟俺说一声就行。江婉月不习惯欠人情，本想给他点银子或者给点东西，可人转身就消失在雨幕中。算了，这份情谊他记下了。空间里还有很多5星级酒店的大床、鸭绒被、羽绒服、极地防寒服等，只是不能明目张胆地拿出来用。拿出一些干草铺在地上，被子铺在干草堆上，营造出有人住的假象。随后进入空间。冻雨下了3天3夜，终于停了。家家呢，从一开始的开心变成了户户哀嚎一片。他们都是土坯房，房顶是铺的厚厚的茅草，有很多地方被砸坏，必须得赶紧修缮，否则可能会漏雨。江婉月百无聊赖，温了一壶酒。桃花酿入盆香，一股淡淡的花香沁人心脾。哎呀，舒服。他锁住门窗，走在上山的小路上，周围一个人影，估计现在都在忙着修缮房顶。他利用空间瞬移，很快来到了比较深的深山。看来今天要住在野外了。一夜好梦。第2日，江婉月收集冰碴子收集的差不多了，准备利用空间的瞬移离开。完蛋，感觉走得更深了。他正要爬在树上用望远镜看看，就听到远处传来震耳欲聋的吼叫，且吼声越来越近。一只通体白色的吊禽白虎正在追杀一只黑色的猎豹，猎豹浑身被咬伤，依然坚持护着身后的崽子。终于体能用尽，
母猎豹用尽最后的力气撞向白虎，它身上的肉多，应该够吃，希望白虎看不上小崽子的肉。伟大的母爱啊！正要转身离开，冲着江婉月用力的咆哮，震耳欲聋。江婉月掏了掏耳朵，吼什么吼？再吼把你杀了炖汤喝！呵，该死的人类，竟然敢挑衅他虎王的威严！还有，这个人类的身上好香啊！江婉月从空间里出来，身上沾染了灵果灵水的气息，诱人的清香。哎，你妈都快死了，还有心情想着吃呢。纵身一跃扑了上去，江婉月手中掏出一把麻醉枪，冲着白虎的眼睛射了进去。与此同时，自己也消失在原地，脑袋发晕，周围天旋地转，扑通的一声摔倒在地。江婉月凭空出现，手起刀落，将白虎的脑袋砍了下来。这玩意儿全身上下都是宝，赚了赚了！哎，你妈在那儿呢。小猎豹在地上翻滚一圈，又冲过来，咬着江婉月的裤脚朝黑豹那边拖。嘿，小豹子还挺通人性的，这是想让他救治那猎豹。就当日行一善了。好了，你妈睡一觉就会醒了。丢了一只烧鸡在母豹子跟前，转身就走。小豹子在他身后拼命的呜咽，给他盛了一碗用灵泉稀释过的水。这下总行了吧？可能是江婉月身上灵泉水的味道太清香，一路上引来好几只野猪。不过刚才杀的一只白虎身上多少沾了点虎王的气味，野猪不敢靠近，只是远远地跟着。终于发现他身边真的没有什么可怕的白虎踪迹，3只野猪开始发起进攻。第一只暴力地拧断脖子，第二只被他划开肚子，还剩下一只也被割断喉咙放血，呵呵，自动送上门，还有不要之礼。刚把3只野猪收进空间，就发现身后一大一小2只尾巴。怎么着，你也想吃我啊？他上前一步，母豹子就警惕地后退一步，他往前走，他就在后面不紧不慢地跟着。眼角余光瞥见旁边的母豹子在流口水，随即将空间里那个血淋淋的老虎头扔给他。吃吧。吃饱喝足，休息一会儿，又准备上路。你们不再跟着了，我要回家。你们这样会吓坏村里人的。仿佛下了个很大的决心，张开嘴，用牙齿轻轻地叼着小豹子缓缓靠近，放在不远处的地上。你该不会是想把崽子交给我抚养吧？不行不行，我可是手无缚鸡之力的小仙女，你是食肉野兽，怎么能生活在一起呢？而且你们一顿吃那么多，我可养不起。小豹子却呜咽一声，小小的爪子抱住江婉月的脚，就不松手。这可不关我的事啊！你家崽子扒拉我不放的。最终，江婉月耐不住这家伙撒娇卖萌的，还是带上了。江婉月意念转动，小豹子直接收进空间，怀里空了。母豹子瞬间炸毛，凶狠地瞪着他。结果小豹子又突然出现，被这操作一整，以矫健、敏捷、聪明著称的黑豹歪着脑袋，呆萌呆萌地看着他。江婉月试着将母豹子收进空间，结果呢，他依然站在原地纹丝不动。收。经过反复试探，江婉月叹了口气，结论是他只能收对自己忠心的生物进空间，或者没有思考能力的生物，比如鱼、家禽等可以收进去。但是野兽这一类，哪怕有一丝的警惕和抗拒，都收不进空间的。猎豹，你想不想拥有喝不完的灵泉水，吃不完的灵果？要不跟我走吧，空间里啥都有，保你吃香的喝辣的。一想到未来呢，骑在豹子背上威风八面的样子，忍不住笑出了声。美女与野兽，嘿嘿。引诱了半天，空间灵水被喝了，愣是无法收服。哎呀，得嘞，警惕心还真高啊。不过没关系，等以后豹崽子长大了，他也可以骑在背上。
江家三丫回来的消息很快传遍整个村子。老江家刚修缮好屋顶，娘，娘，喊啥喊？要是影响你四弟温书，小心俺扒了你的皮。娘，俺听说三丫回来了。三丫是谁？你莫不是发烧了？胡咧咧个啥？哎呀，就是大哥家的三丫，7岁的时候不是被您卖到窑子里了吗？现在回来了。啥？那死丫头这么回来了，可不能让她进门。俺家还有读书人嘞，晦气。娘，听说死丫头一回来就找村长买了村尾的青砖瓦房，花了30两银子。说到这里，妇人咬牙切齿的声音里带着妒忌，恨不得把那钱给抢过来。啥？30两银子？造孽哟！这么多银子都能买6个媳妇儿了，4合的束修就有着落了。大哥大嫂最听你的话，让他们去村长家把银钱要回来。老天爷呀，那可是30两银子呀！死丫头真是败家。走去村长家，这个遭瘟的柳氏就知道耍懒骨头，他怎么不去死？娘，又咋了？他扭着俺的棉衣去山上拾柴火了，俺也把家里的鸡鸭鹅都喂过了，头疼就眯了一会儿。头疼？我看你就是想耍懒骨头了。全家的衣服洗了吗？大河，大河，你给俺出来！娘，正事要紧。娘，你没事吧？大郎媳妇儿，是俺对不住你，把你请进这狼窝。大郎媳妇是江大河的大儿媳妇，几年前河边捡的失忆女，不用花钱就免费得了一个壮劳力，江老太太很乐意。还有二郎媳妇，她是个恋爱脑，看中江二郎的相貌，也是一点聘礼没要的倒贴的。为此，江老太太还颇为得意，到处宣扬她家的丰功伟绩。娘，你咋不让大哥大嫂一起去来？三丫可是她亲闺女，到时候让他们出面要银子。你这个蠢妇！大和夫妇要是去了，别说银钱了，他不跟老娘拼命就不错了。想到江大河当年知道他把三丫给卖进窑子，那吃人的表情，恨不得把所有人都杀了。现在想想啊，还觉得心悸呢。当年呢，也是为了这件事情，江大河一把火烧了老江家的房子，事后被老爷子打断了一条腿。娘，还是你有手段，俺以后还得跟着您学着嘞。老婆子，俺娘又骂啥了？看她走得这么急，是不是出啥事儿了？哎呦，你咋出来了？快进屋，也不知道大妞啥时候回来。他们一家人共用一身棉衣，谁出去干活谁穿，剩下的人将所有单薄的衣服套上，窝在屋子里的干草堆里，这样还能暖和些。该不会是要下雪了吧？这大妞怎么还不回来呀？江大河夫妇瘸的瘸，瞎的瞎，两个儿子在城里帮工，两个儿媳妇包揽了全家所有的活计。天哪，终于走出来了。好了，别送了，你那么大个家伙出现，会吓坏村里小孩子的。快爬树！小姑娘还不忘记提醒江婉月，光是看一眼那血淋淋的脚，她都觉得生疼。头一次，她升起了恻隐之心，看了一眼黑豹子，她心领神会，朝着深山跑去。幸好那野兽不饿，也幸好我会爬树。江婉月很想说豹子是会爬树的，不过看他那惊魂未定的样子，还是别说了。你不疼吗？小丫头冲着他腼腆一笑。疼，可是俺要不把柴火给弄好，俺娘俺奶都得挨骂。姐姐，你长得真好看，就像是画里走出来的仙人。真有眼光。看在你这么有眼光的份上，给你的奖励。一双现代的棉鞋从身后拿出来，
俺护不住他，姐姐还是留着自己穿吧，别浪费了。狗狗真可爱。江婉月嘴角抽了抽，听到江大妞肚子叫了，说道：“帮我喂狗，我给你东西吃。”真的？不，这人肯定是骗子。江大妞飞起身上的柴火，转身撒腿就跑。哎，你跑啥啊？江婉月摸了摸自己的脸，挺貌美如花的呀，怎么就被当成了人贩子了？村长家门口，江老太太正在嚎啕大哭。俺不管，你快把那死丫头的银钱还来，否则明天就去报官。哎呦喂，我不活了！你个黑心烂肺的东西，占了俺家的银子不还，大家都来评评理呀！这是发生啥事儿了？江大娘怎么又开始骂街了呢？婶子，你还不知道吧？大河家的三丫回来了，还花了30两银子买了村委的轻装瓦房，被江大娘知道了，还得了？哟，三丫真的回来了。听说她小时候是被江大娘卖进了窑子，这怎么能回来呢？对呀，要把人赶出去的。我们村住着一个姚姐，以后村里的姑娘名声可就毁了。谁说不是呢？以后哪家还敢娶我们村的姑娘呀？他们一个个义愤填膺，一方面是怕对自己家的闺女影响不好，还有一方面呢，就是嫉妒。不管江婉月是不是做了姚姐，但她确确实实的能拿出30两银子来。呸！三丫可是当天就被人赎走，做了大官家的丫鬟，这到了年纪才被赎身。俺听说呀，她立了独立的女户籍。所有人都惊讶地瞪大眼睛。哟，还真是能耐！独立的女户籍可不是这么好弄的。切，还不知道是勾搭了哪一家的汉子，给他做的女户籍。江前世，这三丫已经有了独立的户籍，不是你家的娃娃，休得在此胡闹。就算有了独立户籍，她身上流的也是俺家的血，俺说了算。快把银钱还来，否则俺明天就去县衙告你。哼，那你就去告吧。你不能走，你得把银钱还给俺。这么维护那个死丫头臭婊子，是不是她跟你上床了？老村长忍无可忍，一巴掌甩到江前世的脸上，气得浑身发抖。你，那可是你的亲孙女儿。你也知道那是俺的亲孙女儿，俺是当家主母，她的钱就得上交给俺，你拿着算什么事儿啊？哟，村长，你这该不会真的是和那个丫头有一腿吧？要不然你咋那么维护啊？你可知道说这话会毁了一个女孩子的清白？要是你家闺女被人这么说，你咋办？我呸！谁敢说俺家闺女，我就撕了他的嘴！胡说个啥呀？村长可是和他们家没出五福，有血缘关系的。三丫已经被你卖过一次了，现在不是你家孙女了，你凭啥要她的钱？呸！这是俺家的事，你是从哪个粪坑里爬出来的臭虫，多管闲事。好了，银钱我已经委托人送到城里给了人家，房契上也盖了官印，是不得反悔的。江前世，若是再胡搅蛮缠，俺让江大哥就休了你这毒妇。总之啊，这次江前世一哭二闹三上吊的，没有捞到任何好处。三丫这个小贱蹄子贱货，有了银钱不孝敬阿爷阿奶，真是个白眼狼。当年要不是俺把他卖进窑子，能有今天的好日子。生下来就应该把他溺在尿桶里溺死。他一边骂着一边走，想着快点回去和江老太爷商量此事。三丫那个小骚蹄子，刚才俺听别人说她长得可好看了，要不然再卖一次。先把他手里的银钱给弄来，再卖。阿爹，阿娘，阿娘，
江大河和柳氏听到声音，连忙出去，脸上害怕的神情一览无余。他们家真的再也经不起任何风浪了。秀娘啊，出啥事儿了？秀娘是他二儿媳妇，自从嫁到他们家，人肉眼可见的瘦了一圈。阿娘，快！俺刚才在村东头洗衣服的时候，听说三丫妹子回来了。你说啥？谁回来了？三丫妹妹几天前就回来了，还花了30两银子买了村委的精装瓦房。俺听人家讲的有鼻子有眼。这不可能啊！找了这么多年都没有音讯，听说被卖到很远的地方。说到这里，人忍不住哽咽。他总共有3个丫头，老大老二被卖到隔壁村当童养媳，日子过得苦啊，也经常挨婆婆打骂，可至少是个清白人家。三丫呢？他可怜的三丫，秀娘急得直跺脚。是真的，阿奶今天是不是不在家？她和二婶娘正在村长门口骂呢。啊？骂什么呀？骂得可难听了，还要把三丫妹子买房的银钱要回来。你说的真是三丫？该死的小浪蹄子，有银钱不孝敬爷奶，买什么房子？有娘生没娘养的东西。娘，那可是青砖瓦房，把房子弄来，你老住进去多好啊！到时候他还能捞点好处。哼，就该我住进去。既然银钱要不回来，那就把房子拿来。娘！哎呦，要死啊！吓我一跳！杵在这里跟个门神似的，你要干啥？滚一边子去！你要造反是不是？敢挡你婆婆的路，看俺不打死你！他瞪圆了眼睛，嘴里骂得口沫横飞，唾沫喷了他一脸。柳氏不敢还手，只捂着生疼的头皮哭。娘，你刚才说啥？三丫是不是回来了？娘，三丫是不是回来了？是不是啊？大哥，喊娘打大嫂，你就别掺和了，快回屋。王氏暗暗咬牙，这一家子的蠢货，平时被欺负死都不吭声，今天竟然敢不听娘的话。大哥，你这是干啥？还想打娘不成？这可是大不孝，要被吃牢饭的。闹什么闹啊？还能不能让人安静一会儿了？我正温书呢。都怪那2个丧门星。儿子，你饿不饿啊？娘给你做饭吃。大哥，不是我说你，娘好歹也是你继母，你怎敢如此忤逆不孝，有辱斯文？他和柳氏一起跪在地上，粗犷的哭声中带着痛苦。娘，我求求你了，别为难三丫了，她已经被你卖过一次了，好不容易，这好不容易才走出那虎狼之窝，我求求您了。求求娘了，我什么活都能干，辈子下辈子给您当牛做马，别祸害我的孩子们。大嫂这是说的哪里话？自古孝子大如天，三丫既是我家孩子，就应该听从家里人的安排，否则就是不孝。一个孝字就像扼住他们喉咙的手，百试百灵。大河，你别满嘴喷粪，什么叫祸害你家孩子？哎呀，后母难当啊！他一屁股趴在地上就开始干嚎。你10岁死了娘，是俺一把屎一把尿把你养大的，还给你娶妻生子，你可倒好，不感恩还记恨上俺了，这可冤枉死人了。哎呀，不活了！俺是卖了你3个闺女儿，可是这一大家子吃喝拉撒睡，哪一样不要钱呢？这么多年，光你们一家子的花销还不够嘞。哎呀，大山，你可回来了，给俺做主。大河怨恨俺卖了他3个丫头，这是想要打死俺呀！江大河与柳氏本来就是老实本分，3脚踹不出一个屁的人，被江前世连珠炮似的轰炸，气得浑身发抖，一个字都说不出来。可是你卖姑子的银钱我们1分都没见到，家里全部的脏活累活都是俺们做的，大哥和二郎赚的钱都被你们拿走。
对于这样不公平的家庭，秀娘嫁进来就后悔了。娘家人嫌她没有聘礼丢人，扬言跟她断绝关系，不来往了。婆家又是这个样子。可当初是她自己看上二郎的长相，非要嫁进来，只能硬着头皮熬了。若是和离，娘家回不去，婆家容不下，恐怕日子更加难过。至少现在二郎对她还不错，就熬吧，反正她还年轻，等把阿爷阿奶熬死了，好日子就来了。混账东西，胆子肥了敢殴打继母，不孝东西，看老子不打死你！一榔头下去，江大河的脑袋瞬间血流如注。爹呀，我也是您的儿子，您非要把俺往死里逼吗？你又动他家娃了？平时呢，江大河任劳任怨，从不说话，只知道闷头干活，除非动他家娃娃，不然不会是这表情。大哥，要是娘有个三长两短，我不会放过你的。哼，江四河，要是你娘再敢打三丫的主意，你信不信我会杀了你们？哼，无知贱民，懒得跟你啰嗦，有辱斯文。爹，俺去请大夫。别去，他们不会给钱的。江大山，你疯了，敢打俺，老娘跟你拼了！我警告过你，不要动大河家的娃娃，你是没长脑子还是没听见？大河的脾气你又不是不知道，当年因为卖了他家3个死丫头，差点一包老鼠药害死全家。跟你说了多少次了，只要别动他家娃娃，就算把他当奴才搓磨都不会吭一声。你怎么就不长脑子？只要不分家，那些儿女的前途就都握在咱手里，他还能反了天不成？反正孩子们的命运在他手上攥着，老大一家就得乖乖听话，一辈子给他生的2河、3河、4河当牛做马。把江婉月回来的消息透露给江大山。听到青砖瓦房的时候，江大山眸光闪了闪。你确定是三丫？我确定，那些妇人说的有鼻子有眼的。如果是那样的话，那死丫头手里肯定还有余钱，人家现在有了独立的女户籍，你去索要钱财，这不占理儿。那咋办呢？老天爷，30两银子呢，咱们农户种10年地都攒不到这么多银钱，要是到咱们手里，4河明年春闱赶考的银子不就有了吗？户籍已经办好了，银钱肯定要不回来了。不过我们可以用亲情感化，让那死丫头把剩余的银钱给吐出来。那死丫头被卖的时候已经有记忆了，能相信咱们？一个死丫头片子还不好哄。对了，还有那青砖瓦房，既然买了，咱们准备一下，过几天搬进去。聊着聊着，哎呦，连那3间的青砖瓦房怎么住人都分配好了。外面偷听的王氏啊，心里不乐意了。凭什么？我忙前忙后的，做啥也没捞着。俩老东西和小叔子住青砖瓦房，他无话可说。可是腾出来的堂屋，凭啥留给老三呢？都是从那老不死的肚子里爬出来的崽，太不公平了。不行，他得要去县里找3河，把这事情说给他听。不行，等把那死丫头的房子和金钱都弄来，一定要把人赶走。他堂堂秀才，有个做妓女的外甥女，以后出乡入室，在同僚面前如何抬得起头啊？总之，你最近出去别说关于三丫的混话，装一个好阿奶的样子，也好在回来之后没见过，还来得及改变印象。他摸着怀里柔软的小豹子，给你起个名字好不好？小黑、小灰、小短腿儿。想到未来一只凶猛的野兽叫这个名字，他就忍俊不禁，笑得露出尖尖的牙齿。小黑，哎呀，不行不行，空间里已经有匹黑马了。
要不就叫你闪电吧，未来肯定会又大又凶猛，跑得还很快。嘴里嘟嘟囔囔的，很快走下山。小姑娘，你是哪个村的？家里的大人怎么能让你一个人上山呢？这多危险呢！这山里有大虫，还有熊瞎子，听说前几天呢还有野猪吃人呢。赶紧回家去吧！啊！嘿呀，你这混蛋，瞧把人小姑娘吓的。别怕，他们逗你呢，是有野猪出现，没吃到人。谢谢大叔提醒，我下次不上来了。等他转身离开，大汉拍了拍那逗人的男人。哎呀，你看看你，把人这小姑娘吓得不轻，这脸都白了。哎呀，不把话说得严重些，怎么会害怕呢？婉月回到家中，坐在屋檐下的茶桌上，托着腮，愁眉苦脸，右手一翻，一本菜谱出现在手掌心。我就不信了，学不会这破玩意儿。直到第3次把锅给烧焦了，江婉月再也不淡定了。去你的！他气得一脚踹翻铁锅。江婉月刚要从空间里拿出现代出产的不粘锅，就对上从门缝里探出的半个脑袋。她小仙女的形象不保。外面的小萝卜头惊讶地半张着嘴巴，受到脱相的脸上啊都是惊奇。这就是小姑姑，长得真好看，可是脾气有点吓人，咋办呀？看着院子里被踹得稀巴烂的铁锅，一阵心疼。江婉月被这个小萝卜头可爱的样子给逗笑了，随即看到他身上的穿着跟个小叫花子一样。啊，这衣服有点眼熟啊。他看了一眼袖口层层叠叠的补丁，这不是之前在山上看到那个小女孩穿的棉袄吗？你和你姐姐穿同一件棉袄。我阿姐、阿爷、阿奶全家同穿这一个棉袄，现在我出来，所以阿姐就把棉袄给我穿了。江婉月被惊讶到了，她知道这边陲小镇贫穷，却没想到竟然会穷到全家穿一件衣服这种地步。几岁了？小姑姑，我5岁了。她想靠近，她脸上乌漆麻黑的，身上手上很脏。小姑姑，你是？俺是阿爷的孙子，俺阿爷是江大河。江婉月震惊，原主爹娘的日子过得这么惨。她本就心性凉薄，对于将近10年未见的家人没有任何好印象，不打算刻意往来，却也不愿意看到这一家子过得如此的惨淡凄凉。到底占了原主的身子。小姑姑，这是俺偷的鸡蛋，给你。要是能舔上一口该有多好啊！看着小萝卜头，江婉月竟有一丝心疼。小姑姑，俺身上脏，那个鸡蛋可香可香了，你记得吃了。说完转身就跑。完了，脸蛋要被冰溜子划破了。睁开一只眼睛，眼前是一只放大的美人脸，小家伙嘴巴张成了 O 型。哦，小姑姑身上好香好软哦，好舒服，和娘的怀抱一样舒服。对上小家伙明亮又怯生生的目光，江婉月那颗冰冷的心稍微暖了一些。这就是血脉相连的感觉吗？看到他身上的冻疮，江婉月二话不说，直接把人拎起来走进屋子，一双手摁住他。别动。江婉月二话不说，拿出医药箱还有手术刀，给小家伙把身上冻烂的脓血给放出来，撒上一些粉末在上面，用纱布包扎起来。小萝卜头的手上、脚上、大腿上几乎全身都是脓疮，青青紫紫的一大片。小姑姑，外面的鸡蛋还没有拿进来。这馋小子都快冻僵了，还不忘记那颗鸡蛋。小家伙的肚子终于忍不住咕咕直叫。江婉月从身后拿出一个油纸包，浓郁的肉包子香味透过油纸飘散开来，馋的小家伙直咽口水。告诉姑姑你的名字。狗蛋。狗蛋。阿奶说这名字好养活。
给你。狗蛋进行了内心一系列的心理挣扎，只拿了一个，小小的咬了一口，把剩下的揣进怀里。吃饱了？俺吃一口，剩下的带回家给俺姐，还有俺娘、俺奶他们，一人一口。小姑姑有的是包子，你吃你的。等会儿把这些全都带回去。江婉月想想也觉得不行，按照他们家现在的处境，要是把肉包子带回去啊，估计是给他们惹祸。这样，你吃饱之后回去让你姐或者你阿姨阿奶偷偷过来，在我这里吃，就不会被那一家人发现了。我让我奶先来，她想你想的哭的眼睛都瞎了。真好吃，这是我这一辈子吃过的最好的一顿饭，我居然能够吃上肉包子哎！把这个换上，等会儿我跟你一起回去。不，阿奶说你不能回去，千万不能回去。没关系的，小姑姑很厉害哦。如果江家那2个老不死的识时务，他不介意用银子摆平，但若是，就别怪他不客气了。直到天色暗沉，小狗蛋才伸了个懒腰，揉了揉眼睛，嘴里喃喃自语的：“娘，俺做梦吃大肉包子了。”俺不想死，俺还没有长大赚钱，还没有孝敬爷奶，还有俺爹娘。哭啥哭？你没死啊？小姑姑，小姑姑，俺还以为自己没了。别哭别哭，老天爷，这孩子咋这么能哭啊？对了，他从身后拿出一串糖葫芦，还有小孩子爱吃的糖人、雪花酥。你要是不哭，这好吃的就当是给勇敢小孩的奖励。给俺的吗？谢谢小姑姑。小姑，俺奶说你活得已经很艰难了，不让拿你的东西。没关系，我这里还有很多。那走吧，我送你过去。阿奶不让你回去。没事儿，我不进去，就远远的看一眼就行。动作麻利的开始脱身上的衣服，被江婉月按住手。你干嘛？我脱衣服啊。小姑姑，这么暖和的棉衣，俺家护不住，肯定会被抢走给小宝穿。小宝是谁？是四爷爷的孩子，跟我一般大。没关系，姑姑也送他一身棉衣，这样就不会抢你的了。好了，走吧。这是三丫吧？长得可真俊。哟，狗蛋儿，你这哪来的新棉衣？天哪，里面还是金贵的棉花。哟，连棉衣棉裤里面也都系得满满棉花。小狗蛋，我们走。呸，装什么装？妓院里出来的小贱货，买了棉衣能咋地？还不是被男人睡出来的银子。来到老江家的时候，天色已经擦黑。虾妹妹，哎呀，你真是三丫妹妹，果真是回来了。娘，三丫妹子，你要不改天再来？秀娘有些为难，婆母正在被打，不好让看见。可江婉月已经看见了，听着那不堪入耳的叫骂声，一股无名火腾地升起来。她抬脚走了进去，秀娘在后面拦都拦不住。此时柳氏人已经昏迷，躺在地上一动不动。不要脸的娼妇贱货，敢偷老娘的鸡蛋！你长了那个鸡蛋的嘴了吗？嘿，怎么着？你男人的还没吃够，来偷鸡的？没想到吧？俺每个鸡蛋都数过的，现在少了一个。说，是不是偷给你那个娼妇闺女了？果然是魔女啊，一样的浪货。一旁的江大河拼命想过去，可他是个瘸子，被江二河兄弟3人的媳妇拦着，在原地急得团团转。不要打了，会出人命的！走开，你们走开！大哥，你这是干啥？
俺可是你弟媳，怎么能摸俺的手呢？大哥，这是娘们儿之间的事儿，你少掺和。打得好，打得好！打死他，打死这个丧门星！大哥，鸡蛋这么金贵的东西是你们能吃的吗？居然还会偷了！要我说，就该狠狠的打，怎么就学不会听话呢？靠！已经很久没有人惹他这么生气了。江婉月疾步上前，单手把江前世给拎起来，一脚踹飞。哎呦喂，哪个不长眼的？老不死的，你敢打我娘！没等江前世骂出口，江婉月一把薅住他的头发往地上撞击，一下又一下。哪里来的贱货，找死是不是？从背篓里拿出一个带着倒刺的狼牙棒，一下一下的打在3个女人的身上，每一次都带出血肉。哎呦，不要打了！3人发出杀鸡般的尖叫，带着倒刺的狼牙棒每一次挥动都带着血肉。很快，3人被打得如同血人。你是哪来的疯妇？住手！快给我住手！江婉月缓缓抬起头看着他，一双眼眸里散发着岩浆般的怒火，冲着他咯咯一笑。哼，好啊，不教训他们，那我来教训教训你！只一棒子，江四河的脑袋就开了瓢。你以下犯上，殴打亲人，我要报官，要报官！好啊，那就报官，正好让关老爷评评理。堂堂秀才老爷，尖酸刻薄，常年欺辱长兄，卖外甥女进窑子用来受羞。你猜猜，他还有前途吗？江大河一家呢，可能会被扣上不孝的帽子，但江四河的前途一定毁于一旦。你不是最看重那个秀才儿子吗？那就闹啊，闹到天上去！光脚的不怕穿鞋的，反正我们一家都是烂命，我们敢赌命，你敢吗？阿爷，当年把我卖进窑子，也是那秀才的主意吧？江大山忽然就打了个冷战。你，三丫呀，你终于回来了！这么多年，阿爷可想死你了。江婉月起了一身的鸡皮疙瘩。你确定要现在跟我谈亲情？秀才老爷脑袋被开了瓢，也不知道醒来会不会变傻呢？看啥子看呢？还不赶紧去请大夫，快点去！江婉月下手有分寸，看着浑身血肉模糊，并无生命危险，却又很疼。嫂子，麻烦你把娘给背到屋子里去。啊？哦。你这是我的棉衣，你别抢我的棉衣！江狗蛋，把你身上的衣服脱下来给我！不给，这是我小姑给我的，凭什么给你？你就是个该死的小杂种，根本不配穿这么好的衣服，交出来，否则我让我阿奶打死你这个不听话的小畜生！小狗蛋果然不敢动了。看到这一幕，江婉月被气笑了。真是一家子的豺狼啊！敢抢我的东西！呀，阿奶，有人打俺，快把他给打死！把他给打死！啊！你可喊不动他们了哟，因为你娘和你阿奶已经被我打死了。不信过去看看。看到一地的血，又被吓哭了。他刚踏进这个屋子，整个人都愣住了。狭小逼仄的房子，除了地上铺着厚厚的干草，什么都没有。全部的家当估计都在他们身上穿着呢。我的天哪，他那2个哥哥就在这破地方成婚的，他们回来怎么住的呀？三丫啊，你娘还能活不？常年郁结于心，心脉受损，营养不良，贫血。还有全身溃烂流脓，膝盖受损，眼睛看不清人，身上哪儿都是病。就连江婉月都忍不住破口大骂：爹，你怎么能容忍我娘被欺负成这样？江大河羞愧地低下了头。唉，对不起，
是爹没用，爹护不了你，也护不住你娘啊。江婉月叹口气，身上拿出一个瓷瓶，从里面倒出一颗药丸，在水中化开，给柳氏喂了下去。幸好能吞咽。三丫啊，你是大夫？跟着师傅学过。撒谎随口就来，他又走到另外一个女人的旁边，大妞二妞抱着他直哭呢。娘，你别死，求求你别死，俺不想成没娘的孩子。大妞二妞，快让你姑姑看看你娘。头上没事，皮外伤，饿晕的。看了看家徒四壁的房间，根本不是人住的地方。他又看向大肚子的秀娘，二嫂，你和爹把娘还有大嫂抬到那个板车上，先拉去我家。秀娘有些犹豫，公爹就是不想给三丫带来麻烦，这要是拉到他那儿，可是青砖瓦房哎，他从来没有住过。一咬牙，好，大妞二妞还有小狗蛋，你们在后面推着板车。此时江前世悠悠转醒，看到自家的板车被拉走，嗷的一声爬起来就要大喊，脚边飞来一块银子，他拿起来放在嘴里啃。是银子，没错，1两银子。借你家的板车。转眼看到躺在地上的一大家子，张嘴又要嚎。闭嘴，再哭把你的嘴给缝起来。江前世吓得捂着嘴巴，他想起来了，这个魔鬼杀了人，他杀了他3个儿媳妇，杀了宝贝儿子。杀人了，你杀人了，杀人偿命，我要你给我儿子偿命。当家的快出来，他杀了咱们儿子。他又把自己的头发衣服都扯乱，用腮红涂满手，在脸上打了一个大大的巴掌印。江婆子，你家咋了？进山匪了？我的天啊，山匪也太狠了些，要不报官吧？这死丫头怎么这么狼狈呀？肯定是刚才也被打到了。哼，呸，活该。是他，是这个该死的小贱人，谋杀亲奶，打死叔叔婶婶。我要报官，我要报官，我要让他进猪笼，让他千刀万剐。江婆子，咱们知道你讨厌并虐待大河一家，但是说谎也别这么离谱吧。你说她一个柔柔弱弱的小女孩，把你这全家子打成这样，骗鬼呢？而且什么谋杀亲奶啊？你算哪门子的亲奶啊？人家亲奶都死了几十年了。哈哈哈哈！你说是这小丫头打的，有啥子证据啊？三丫长得白白净净、腼腆老实，大腿都没那个胳膊粗，说被她打，还不如说被大河打的，大伙还能相信些。江前世呢，本来在村子里的人品就不好，大多数人都和他有过过节。江大河一家呢，又被他当奴隶使了这么多年，稍微有点良心的呀，都看不下去。狗蛋儿，你说，这里的人是不是你小姑打的？是他奶打的，他奶丢了一颗鸡蛋，找不到小偷，就把我们所有的人都给打了。你放屁！阿南，你想掐就掐死我吧，狗蛋还小，经不起的。各位叔伯邻居们，我从小被阿奶卖进了窑子，就是为了给四叔换钱读书。好不容易攒够了赎身钱回家，买了3间房，好有个栖息之所，却没有想到阿奶非要让我送给四叔住。可是阿奶说要了房子还不算，还要把我再卖一次给四叔读书。我想去官府问一问，有独立户籍的人是可以被随意买卖的吗？我还要问一问青天大老爷，把亲人当作奴隶使唤，靠把外甥女儿卖进窑子才读书考上的秀才，这样的狠心，这样的自私自利，还有什么资格参加春闱？
就算中了状元，那未来也是一个祸害百姓的奸臣。此话一出，像是扼住了江前世的喉咙。秀才的名声不好，再有才华也不会人多看一眼。你想怎样？分家？不可能！俺就不信那些人敢得罪你一个秀才老爷。如果我儿子做不成秀才，你们的田地还要挂回自己的头上，全部还要交税银。江婉月一打眼就知道里面是什么事儿。俺就去县城敲邓文谷，跪钉板，状告继母虐待前妻留下的孩子，抓你进大牢。你三丫，是四叔对不起你，用了你卖身的银钱，等我出人头地，一定会报答你的。你看这样成不？先不分家，你可以先把大哥一家子全部接走，在你那边住，农忙干活的时候再回来帮个忙。可以，不过只在春种秋收的时候过来干活，平时不行。这个怎么行？就这样，在村民的见证下，江婉月和秀娘拉着板车离开了。娘，从长计议，那些村民就是蠢货，根本不相信是那死丫头打的人，你没法要钱。江前世不甘心地跺了跺脚，咬碎一口后槽牙。那就这样放过他们了？哼哼，当然不，我会让他们受到教训的。俺就知道儿子是最聪明的。江大河一家离开，最愁云惨淡的是江二河和江三河的老婆。原本家里洗衣、做饭、砍柴、喂鸡、喂鸭、喂鹅等等所有的活计都由大房干的，他们就整天聊了东家长李家短的。现在人走了，那么沉重的活肯定都落到他们身上。天已经完全黑了下来，没有月光，黑不隆咚的。大人和孩子们都带着对未来的恐慌和迷茫来到了村尾。闺女，对不起。你对不起的人不是我，是娘和哥哥们，还有嫂子和孩子。你若是硬气一些，能沦落至此吗？是俺没用啊。你放心，爹虽然是个瘸子，可手艺活还行，能干木匠，补贴家用。你大嫂二嫂会砍柴去卖，我们既然来了，就不要想那些有的没的。我还不差那点粮食养活你们。他的声音平淡如水，似乎在生气，又似乎没有生气。你们等一下。板车放在院子里，他开锁进屋，从空间里又拿出一张大床，和原本的床拼在一起，几乎占了整个房间，只剩下床头一条窄窄的通道，然后把中间屋子里的桌子挪到外面屋檐下。刚一进来就被突如其来的暖气震撼到了。哇，这里怎么会这么暖和？就是啊，好暖和。那是火炉，里面烧的炭，热气从那个烟囱里走一圈，所以房子里就暖和了。这个还是小姑告诉我的，你们都不知道。怎么了？怎么了？众人都回头，大家齐刷刷的倒吸一口凉气，瞬间腿软。你怎么来了？别杵在这儿，会吓着我的家人。闻到崽子身上有那种香香甜甜的味道，豹子吸溜的舔了舔舌头，嘴里的袍子也掉落在地，把众人差点吓尿了。他冲着他们舔口水，这是要吃人了。三丫，快过来，轻轻的过来。喝了赶紧。话音未落，黑豹直接把他的崽子往旁边一丢，迫不及待的来喝水。众人谁都没敢动，也不敢动，站在原地静静地看着母豹子喝水，脸上表情恐惧。喂，喝完水把你的崽叼回那间房里，给他喂奶，不要出来吓人。嘴里叼起小豹子，一个跳跃钻进柴房里不出来了。你们别担心，黑豹给小家伙喂完奶就会走，不会伤害你们的。那个三丫啊，你还养猛兽？不是我养的，是那黑豹太矬，养不活自家崽，托我养的。是吗？小姑，我记得这黑豹，
就是山林里站在你身后的那一只豹子，对不对？你还夸他家小狗仔可爱来着。还有，豹子是会爬树的哟。三丫妹妹，你有没有吃的？他生怕江婉月生气，差点都跪下了。你放心，等俺们生活好起来了，吃了的东西一定还给你。大妞二妞的腰上勒着一根粗粗的麻绳，这样呢就不会太感到饥饿。还有秀娘，再不吃点东西啊，恐怕肚子里的娃儿都要保不住了。哦，我怎么把这事给忘了？真是被那一家子给气的。等着，从空间里拿出一个大大的托盘放在桌子上，托盘上放了一堆大馒头，还有咸菜，几个清炒小菜，蒸蛋，都是在酒楼里打包好的。并不是他小气，不给吃大鱼大肉，实在是常年饥饿的人胃不好，要先养着，来日才能方长。果蛋，你过来帮忙把饭菜搬到外面桌子上。哦，好嘞。俺也来帮你。爹，你快看，馒头是白面做的馒头啊！这孩子吓我一跳。等等，你说什么？什么白面？馒头？闺女啊，这可不成啊，这可不成啊！咱们哪配吃你的这些精细粮食呢？三丫妹子，这太金贵了，你还是锁起来吧。爹说的对，这么金贵的东西，我们怎么配吃呢？你有没有麦麸、粮食壳也行，我们什么都吃的。对，只要能吃饱，吃啥都行。什么乱七八糟的配不配？站着身体都给我听好了，你们都是我的家人，你们就是最好的，天下什么东西都配得上。江大河感动地蹲下身子，捂脸痛哭。你怎么还哭了？哎，爹还以为你恨俺，是俺没用，没保护好你，让那江前世把你卖到了那种地方，毁了一辈子呀。江婉月的表情很别扭，她有点不习惯这么煽情。爹，我不怪你，我听说了，被卖的时候你一把火烧了老江家的房子，支开了娘和哥哥，给他们一家下了老鼠药。你是准备和他们一起死的吗？听闻的时候他也很感动，看向那扭曲的姿势，歪向一边的左腿，正是东窗事发后被江大山用榔头给打折的。也正因为那次江大河的举动，才保住了后来的孩子。爹，你再哭是想把黑豹子引来吗？对，不能出声，不能出声。他慈爱地看着大家。吃吧。只2个字，没有一个人说话，拿起大馒头就往嘴里塞。碗筷就放在这儿，明天再洗。现在天色已经晚了，大家都累坏了，你们回去换衣服睡觉吧。江婉月打来几桶热水，让他们简单的洗漱一下就准备睡觉。一夜辗转反侧，没有发现江婉月从东屋的窗户翻身离开。真没想到那死丫头居然这么有劲儿，疼死俺了。每个人都受了不轻的伤，各有各的惨状。我明天就去报官抓他，不把那3间瓦房赔过来，绝不罢休。这可不行啊，娘！报了官，以前的事都被抖了出来，当家的以后还咋考状元啊？呸！你个小贱蹄子！什么叫抖了出来？老娘我行得正，坐得端，什么都不怕。哼，村里每家每户的地，都有挂在四合名下免税银的，欠俺们的人情，想必他们也不会多嘴。这事儿你们就别管了，交给俺那死丫头的亲阿爷。这打断骨头连着筋，俺想法子把那丫头给赶出村子。他那3间大瓦房必须得是俺住。江大山眼神晦暗不明，他才是整个家里最坏的那一个。月黑风高夜，杀人越货时。人真可怕。江婉月整理一下声音，还我命来，还我命来！一声接着一声。江前世在床上眯着眼睛，使劲的推着江大山。老头子，
你有没有听到什么声音？哎呀，能有什么声音呢？我看你就是太闲了，抓紧睡觉，头疼着呢。江前世，江大山，拿命来！害我孩儿，拿命来！那若有似无的光线，时而将他的身躯照亮，时而又让他陷入黑暗之中，给人一种捉摸不透的感觉。江大山翻个身，摸到了一手的湿润，烦躁地睁开眼睛，一把将人给推到地上。江前世，你疯了吧？你这咋还尿床了？老子打死你！江大山，江大山，你还记得我吗？你是大河娘。江大山，我好疼啊，我被勒得快喘不过气来了。江大山彻底崩溃，抱着头嗷嗷乱叫，他也吓尿裤子了。不，你自己想要上吊的，跟俺可没啥关系。走开，快走开呀！你为啥要虐待大河？我好心疼。我在下面好冷，你来陪我吧。我别过来呀！我别过来呀！江大山拼命的大叫，手里摸到一个枕头，一把扔了过去，人却消失了。爹，发生啥事了？门被推开，江大山恐惧的目光在周围扫视一圈，发现什么都没有。没事儿，俺跟你娘做噩梦了。啊。本以为是虚惊一场，江大山却看到窗户纸坏了，还没来得及多想，一个白衣女鬼凭空出现在他眼前。他双手用力地掐着他的脖子。我好冷，下来陪我吧，下来陪我吧。啊！江前是一声尖叫，直接晕死过去。江大山也不好过呀，被掐得眼冒金星，用力地握住掐着自己那双惨白的双手，怎么也扯不开。不，媳妇儿，别这样，俺是你男人呐，俺是大河爹呀。白衣女鬼仿佛犹豫了一下，松开了手。大河爹，大河爹，忽然又变得愤怒。大河爹，我死得好惨，大河好可怜，你不疼他，我要带你下地狱。不，俺疼他，他可是俺的长子啊。江大山被吓哭了。别过来，别过来！俺在下面看着呢，你把大河当牲口用，还不分家。我要把你带走，跟俺一起下地狱。滚开！结果鬼影瞬间消散，还没等他喘口气呢，一个鬼面巨人头出现在他面前，他终于崩溃了，两眼一闭，晕死过去。昏死之前还听到吊死鬼尖锐的笑声。当家的，我明天还来找你玩哦。天光大亮，江婉月从被窝里伸了个懒腰，缓缓睁开眼睛。哎呀，没有丧尸的世界就是好啊。哟，小家伙，你醒得挺早啊。穿好衣服，打开门。哎，开门的方式不对吗？砰的一声给关上了。结果再打开，还是站着两个人，满脸堆笑的看着他。三丫，江婉月一愣，这个妇人好像真的很疼原主，让他再次感受到了亲情。他也想到了自己那个五大三粗却心思极其细腻的妈妈，为了救她被丧尸活掏了心脏，突然就掉了眼泪。
娘，是我是三丫，我回来了。我的三丫，我的三丫，你终于回来了，是娘对不起你，没有保护好你。三丫，娘，你们站着累不累啊？我给你们做了早饭，快来吃吧。声音的主人正是原主大嫂，长得眉清目秀，笑起来很温柔。今天早晨秀娘已经告诉她全部的事情了。对，三丫该饿了，快来吃点东西。江婉月走到外面一看，一碗粥，一点子野菜，还有昨天剩的馒头。那个，我们都没有吃早饭的习惯，就只给你和娘做了。这些饭菜还是昨天晚上剩的，是金贵的白面馒头，她可不敢吃。更重要的是，这些东西是全家仅有的粮食。三丫儿，大嫂做饭的手艺不太好，你别嫌弃啊。大嫂，我们可是一家人，没有什么嫌弃不嫌弃的。转身回到屋里，出来的时候拎着一袋米和一袋面，还有一个包袱。家里的粮食还很多呢。从现在开始，他们全家都要一天吃3顿饭。啊，一天3顿呢！几个人面面相觑，都不可置信地张着嘴。快来看，一大口袋金米，这可是金米啊！俺的娘嘞，这可是白面，好多白面，俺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白面。秀娘说着，竟然嘶溜一下流了口水。她怀着肚子，本来就比较贪吃，若是不看见的话呢还好，现在看到了，忍不住直流口水。白花花的大米白面在秀娘的脑袋里变成了各种各样的美食。江婉月不好意思地笑了笑。大嫂二嫂，接下来的时间可能要麻烦你们了，我不会做饭，全家的吃食都在俺们身上。就是，俩妯娌笑的是见牙不见眼。大嫂，这里面有2锭10两的银子，你和二嫂一人1锭银。等会儿去镇上买点家里用得着的东西，不用省钱。爹，我这里实属住不下，等会儿你叫几个会手艺的人过来，把旁边的屋子修缮好，银钱我出。这旁边的院子也是你的？对，村长爷爷人很好，1两银子就卖我了。三丫，那隔壁是给俺们住的吗？见到江婉月点头，秀娘开心的掉下了眼泪。她终于可以有属于自己一家人的房间了。之前成亲没有属于自己的房间，平时呢，一大家子就1间房，中间隔了一层草席子。二郎和大伯哥去县城给人扛大包赚钱，秀娘呜呜的捂着脸蹲在地上痛哭，柳氏也在一旁抹着眼泪。二嫂，娘，你们这是干啥呀？这一家子自从昨天晚上到现在一直哭个不停。谢谢闺女，俺都不知道说什么好了。那就什么都别说了，好日子还在后头呢。三丫，俺给你跪下。他刚弯下腿就被柳氏给扶住，嗔怪道：长嫂给小妹下跪成什么样？可是俺不知道该怎么谢小妹。你做饭好吃，以后多做些好吃的给我就行，正好我不会做饭。好，以后三丫的饭菜俺包了。小妹，这些银子还是你收着吧，在俺们手里恐怕留不住。他们一家呀，相当于是被赶出来的，就算是住在这里也还没有分家，只要手里有银钱，全部都是要上交给江前氏。你们自己拿着，隔壁房子损坏比较严重，而且里面什么都没有，需要买的东西多着呢。还有老江家人恐怕现在都来不及找你们麻烦。正说着话呢，狗蛋蹦蹦跳跳的从外面跑了回来。阿奶，阿奶！哎呦喂，跑得这么快也不怕摔着。三小只争先恐后。阿奶，阿奶，俺听说太奶家昨夜闹鬼了，说是俺亲太奶来找他们索命了。对，还说他们对不起俺们一家。众人一头问号。然后嘞？
刚才俺看到他们找了神婆去看风水，还说要半夜送鬼神，说着可玄乎了。好了，别人家的闲事咱们先不管。爹，这是10两，你先找人把隔壁房子修好。原本呢，他是想重新再盖一个青砖瓦房，盖得大一些，足够一大家子住。但转眼一想到农村，大多数庄户上人家呢都是土坯房，容易引来红眼病。娘，你和爹住主屋，大哥大嫂住东厢房，俺和二兰带着孩子住西厢房，成不？成啊。娘，那这银子你们自己收着，等会儿跟着大柱牛车去镇里买些粗布针线回来，还有高粱米、麦麸、粟米啥的回来。啊，知道了娘。庄稼人呢还是要吃粗粮心安的。江大河的人品还不错，找来了5个汉子，1天就把房顶给修好了。3个孩子围着房子开心的乱蹦乱跳。耶耶耶！我们有新家喽！我们有住的地方啦！就是，太好了！丽珠和秀娘此时也回来了，大包小包的往家拿。哟，怎么买这么多？得花多少银钱啊？柳氏心疼的不行啊。其实他们买的呀都是生活必需品，有粗布、锅碗瓢盆啥的，都是最便宜的货。2个人有些手足无措的看向江婉月，毕竟银钱是他出的。娘，嫂子们又不是乱花钱的人，你看看，这些东西全都是孩子和你们二老的。娘，你说咋办啊？俺们回来的时候碰到了杏花婶子，她那个大嘴巴，肯定会把今天俺们买了这么多东西的事情告诉俺奶。按照江前世的性格，知道此事不得闹翻天呢。是啊，娘，俺想藏来着，可是杏花婶子硬要看，都把秀娘推倒了。这可咋办？哼，这江前世敢来，俺就跟他拼命，绝对不会再退缩了。江大河也想好了，要么分家，要么把老婆孩子支走，和那一家人鱼死网破。他的脑子啊不会转弯，每一次逼急了都只会想到这一个主意，拿自己的命去拼。我听说那边闹鬼闹得很严重，一时半会儿腾不出手，到时候再说呗。三丫，你来了，马上就做好饭，你喜欢吃什么？让你大嫂给你做。说了一大堆，江婉月看出了柳氏的紧张激动，还带着淡淡的内疚。大嫂二嫂，把这猎物给整理出来。秀娘擦着手走出来，一看到那整只梅花鹿，瞪大眼睛。我的娘嘞，该不会又是你那个朋友送来的？森林野兽竟然也能和人类做朋友，真稀奇。娘，你的眼睛还能看见东西吗？能看见点儿，就是模糊了些，能大约看到人影晃动，再多就没有了。江婉月也不知道空间灵泉对于这个眼疾有没有效果，用万倍稀释后，灵液滴进眼药水里。娘，你仰着头，我给你滴点药进去。那水冰冰凉凉的，一进去后眨巴几次眼睛，一股难以言喻的感觉直窜天灵盖，好像一团乱麻的麻绳被捋顺了。脑子清晰，只是眼睛还没有多大的变化。感觉怎么样？我感觉头不太疼了。三丫，你这东西可真好用，很贵吧？只要能把娘的眼睛治好，再贵都值得。那可不成，你还要留着银子做陪嫁呢，都给我花了算咋回事？娘没用，手里没有银钱，没法帮你，可也不想拖你的后腿。俺都这么大岁数了，眼睛能不能看见都不重要，要不你去问问这药能退不？一挥手，装作从袖筒里拿出一锭银子塞到他手里。给你。柳氏一摸，哟，是银子，这么大一块，快收回去，别让别人看见了。呼啦一下，江婉月又是一锭10两的银子拿出来。这也给你。可是再给你一个。娘，银子放在我身上我会乱花的，不如你帮我存着。我给你收着。对啊，以后给我当嫁妆，
可是我……猛地，柳氏想到这些银子可能的由来，哇的一声开始哭了起来。娘，你别哭啊，要不然眼睛坏得更厉害了。她一把被抱住，柳氏怀里的银子都不要了，哭的那叫一个凄惨呐。我苦命的三丫，你的命怎么这么苦呀？以后可怎么活？啊！江婉月傻了，不是，这柳氏的脑回路他咋跟不上呢？娘，出啥事儿了？是不是那黑豹又来了？然后就看到了地上的50两大银锭子。三人瞪着眼睛，像二傻子似的，傻呆呆的，以为自己看错了，动作整齐划一的朝着自己的脸上狠狠一捏。啊，好痛！这三丫到底是有多少银子呀？娘，你快别哭了，这要是把别人引过来，看到这一地银子咋办？对，还要先把银子给藏起来。直到晚饭都做好了，5个大银锭子还抱在怀里，表情很是慌张。这可咋办？还不知道藏哪儿啊！万一被偷了可咋办？娘，先吃饭吧，银子晚些时候再藏。对，咱们家有黑豹守着，哪个不长眼的会来偷？江婉月看到桌子上的饭菜，嘴角忍不住抽了抽。江大和老两口的碗里啊，是满满浓稠的杂粮粥，3个孩子的碗里呢，每人也有小半碗，而他的碗里面装着满满当当的肉，都冒尖儿了。只有丽珠和秀娘忙了半天，他们只有碗底一点点米粒，全部都是清汤寡水。尽管这样，2人脸上也都洋溢着欢喜。其实几乎每一家吃饭都是这样分的，老人吃的最多，其次就是家里的壮劳力和孩子，至于媳妇干的最多，吃的最少。快吃啊，大家咋不动筷嘞？丽珠秀娘啊，你们俩也吃啊，以后不许这么委屈自己了，家里有什么就都一起吃啊。还和你爹都这么大岁数了，吃不完，你俩分着吃。娘，这可不行，你们年纪大了，就得多吃点好的补补。俺们年轻人身子骨硬朗，不碍事的。不行，你要是不吃，我和你爹也不吃了。江婉月头疼。不是，厨房里那么多粮食，非要烤得这么节俭吗？江婉月一把将手里的筷子放在桌子上，啪的一声把众人吓一跳。三丫，怎么了？大嫂，家里买的粮食不够吃。足够。三丫，这是今天剩的银子，给你。大嫂二嫂，我不是在跟你们要银子，我的意思是说，都是一家人，不用分3、6、9等，所有吃喝大家要一起。只要有我在，绝对不会出现吃不上饭的情况。以后不许只给自己盛那么一点儿。他把自己碗里的鹿肉扣到了大盘子里。大家一起吃。天气冷了，按理说搬运的活早就该干完，到现在都没回来，他们有点担心。喂，这可是我的野猪，我不想卖啊。对他来说，食物永远比金银珠宝要贵重，不过看到他们这么开心的样子，也就没说啥。小姑，对不起啊，我那一天把你当成是坏人了。江婉月垂眸，摸了摸那枯黄干巴巴的头发。你很好，以后就该保持这种警惕的心态。来，姑姑奖励你一根棒棒糖。大妞不知道棒棒糖是啥，但是看到那彩色的糖纸，惊艳的小嘴微张。好漂亮！江婉月忽然想到之前在小镇上买的绢花。这几个也给你，还有二妞，你们俩拿去戴吧。哇，好漂亮！每人拿一个，跑到房间找他们娘炫耀去了。晚上他们家里安然入睡，可周围的邻居就睡不着了。当家的你醒醒，你有没有闻到一股肉味儿？男人缓缓睁开眼睛。哎呀，你这婆娘，大半夜的不睡觉，馋嘴了吧？赶紧睡觉啊！再嚷嚷，小心俺揍你！村里的二赖子整日无所事事，到处溜达，
循着气味就摸到了江婉月的家门口。二赖子使劲地做了几次深呼吸，歪着的嘴角流下口水。哎呦，好香啊！这家人今天又吃肉了。看来三丫这娘们儿在妓院挣了不少钱呢。直接用手一把抓起来往嘴里塞，吃的是满嘴流油。好吃啊，真好吃。哎呦，好家伙，这么多的精米白面、粗粮、粟米、高粱。他长这么大偷过很多家的粮食，还从来没有见过有人富裕成这样。呸，婊子挣钱就是快。想到刚才进来的时候看到外面有一辆板车，准备把这些东西放在板车上全部偷走，结果板车上竟然躺着一只700-800斤重的大野猪。忽然只觉得脖子处一阵凉风吹过，仿佛被暗夜中的毒蛇盯上，僵硬的寸寸转过脑袋，就那么赤裸裸的和一颗硕大的脑袋对上了。哎呀！院子里发出一声惨叫。谁？是谁呀？没有动静，他又找了一圈，啥都没找到，这才又回去睡觉。深夜，老江家所有人齐聚在院子里，尤其是老两口，战战兢兢的，目光惊惧的到处搜。老头子，这样能行吗？行，肯定行，这可是十里八乡有名的神婆，一定能行。神婆手里拿着桃木剑，又唱又跳的，嘴里含了一口酒，喷在木剑上。天灵灵，地灵灵，太上老君快显灵！妖魔鬼怪，统统走开！江大山靠近，在神婆的手里塞了一些铜板。神婆婆呀，你最好把那孤魂野鬼给我打得魂飞魄散喽！香油钱越多，我的神力将会越高。半夜子时，定会将那吊死鬼打得魂飞魄散，永世不得超神。这么一说，江大山一咬牙一跺脚，从胸口里摸出一小块碎银子。哎呦，那就多谢神婆了。空间里的江婉月看着这荒唐的一幕，忍不住勾唇一笑。神婆，哼，看本姑奶奶把你吓成鬼婆。她穿好提前准备的道具，吊死鬼面具，白色的纱裙，诡异的音乐。风起，烛光在风中摇曳，明明灭灭，周围绑着的铃铛开始叮铃铃地响了起来。所有人浑身起了一层鸡皮疙瘩，江大山老两口吓得呀直接抱在一起，尤其是江大山，他惊恐地看向周围，浑身都在发抖。只有他知道，那位早就上了吊的前妻当年是如何被自己折磨的。不要慌，一个孤魂野鬼，看我不打得他魂飞魄散！江大山仿佛找到了主心骨，梗着脖子对着空气大喊：你活着的时候，老子就不怕你，现在你就是个鬼魂，老子依旧能够让你永世不能投胎。子不论怪力乱神之说，爹娘你们糊涂啊，这不是乱花钱吗？什么鬼魂吊死鬼，简直就是无稽之谈，胡说八道。如果真的有，江大河被欺负这么多年，怎么都不见出来报仇啊？别说话，站着别动。随即他冲着神婆拱了拱手。神婆婆别在意，我家那小子脑子进水了。天灵灵，地灵灵，妖魔鬼怪快显灵！那姑奶奶就显灵给你看，拿命来，拿命来！神婆婆，快打死他，打得他魂飞魄散！他的话音戛然而止。江大山瞪大了眼珠子看向旁边，刚才还在跳大绳的神婆，此时已经被吓尿了，浑身都在发抖，跌落在地，用力地朝桌子底下爬，嘴里发出杀鸡般的尖叫：鬼呀！有鬼呀！救命啊！众人
人都给干懵逼了。江婉月差点笑喷了，操纵着空间缓缓靠近。靠近之时，手上结了一层厚厚的冰霜。你害我儿，我也要吃了你的儿子。他朝着早已经吓傻的姜四河缓缓靠近。儿子，快跑，快跑啊！姜四河仿佛现在才反应过来，转身撒腿就跑，可他早已经被吓破了胆，双腿发软。吊死鬼缓缓地飘近，嘴里发出桀桀的怪笑声。血，好香的血，我要把你吸成干尸。不要过来，走开呀！姜四河坐在地上，脸色惨白的不断后退。突然手边摸到一个粗粗的棍子，闭着眼睛胡乱的挥舞。滚开！他像疯子一样，半晌才缓缓睁开眼睛。吊死鬼已经不见了。姜大山这才反应过来，连滚带爬的跑到姜四河跟前。儿子，你没事吧？姜四河像是被吓破了胆，他刚才清晰地体会到脖子上的窒息感，很冰很凉，毛骨悚然。不要过来啊！完了，我儿子该不会是吓傻了吧？这可咋整呢？正六神无主之时，姜大山一个大耳刮子就扇了过来。都怪你一直不肯分家，要不然大和娘也不会来找咱们索命。都怪你咋不去死呢？哎呀，老天爷呀，可冤枉俺了！明明是你说的，不分家就能拿捏他们的命脉，要让他们一家子给咱四儿子当牛做马，是你说的，都是你说的。姜前世为人恶毒又小气，可他的脑子却想不出来如此的馊主意。分家，明天就给大和分家，你要是敢阻挠，俺就休了你。姜大山阴沉的目光看向躲在大桌子底下的神婆，一把把人给薅出来。银子和铜板都还给俺，否则你就别想全虚全意的出姜家村。哎呀妈呀，姜家村闹鬼了！第二天一早，娘，你昨天没睡好吗？垂眸一看，好家伙，昨天给的5锭银子此时还揣在柳氏的怀里。你说我这藏了一晚上，觉得不管放哪里都不安全，就算抱在怀里睡觉，都怕被贼人给偷了去。你该不会一夜没睡吧？睡了又醒了，眯了一小会儿，梦到有人偷他银子，就又被吓醒了。要不这银钱还是你自己收着吧，娘可没本事。娘，你过来，给你看一样东西。老天爷，这都是银子。足足1000两银子，这下娘放心了吧？我真的有钱。娘，你别哭了，全家的好日子都还在后头呢。三丫，你以前的日子过得很苦吧？姜婉月了然，柳氏该不会以为这些银子是在妓院里赚的吧？娘，其实这些银子都是老夫人赏赐的。我7岁那年被阿南卖进窑子之后，逃跑的时候无意中救了一个老夫人，便被他赎走了。后来年龄到了，老夫人念及旧情，给了我这么许多银子，让我出府回家。真的？当然。太好了，真是太好了，我还以为……你以为什么？没什么。哎呦，我这脑子，你大嫂让我喊你过去吃饭的。以前呢，家里一天只吃一顿稀的可以照镜子的菜汤，现在在姜婉月的强烈要求下，必须吃3顿。大妞从外面跑了进来。大妞啊，这是咋了？快，大爷和大奶带着人过来了，别是抢咱们粮食的，快藏起来。说话的功夫，姜大山带着几个族里的人走了进来。爹娘，你们咋来了？哟，瞧你这话说的，这过上了好日子，这就不能来看看了？
你爹呀，那是想开了，主动要来和你们分家。什么？分家？秀娘忍不住大声嚷嚷，她实在是太开心了，终于等到这一天了吗？对，分家，从现在开始，你和老姜家分家了，就这样吧。就这样？那不然呢？请他们来也只是做个见证，难不成还真想分东西给大河他们？你家20亩良田还有银子，鸡鸭鹅、锅碗瓢盆什么的，都不分给他？那都是俺的东西，凭啥分给他？反正俺家什么都没有给他，爱分分，不分拉倒。胡闹，哪有这样分家的？你这不是把自己儿子往死里逼吗？什么都不给，活活饿死他们呗！你让大河娘的在天之灵怎么能安息呀？谁知他无意的一句话，让江大山两口子浑身一个激灵。那就分给大河家2只老母鸡、2只鸭子、2只鹅，还有1床被子、2两银子。田地是不可能分给他的。村长咳嗽2声，这江大河使劲眨眼。这傻小子还不赶紧应承，万一那老狐狸反悔了咋办呢？俺家没有纸和笔，这可咋办呢？我带来了。很快，在族长和各位族人的见证下，江大河一家终于分出来了。刚离开，族长忍不住八卦：你们知道咋回事不？听说呀，是这老江家闹鬼了，是你娘啊找他们一家索命。四河昨天晚上都被吓傻了。俺也听说，昨天晚上的神婆呀，连哭带嚎的，那是真看见鬼了。对，那说的有鼻子有眼呐。如果不是你娘，江大山一家还不知道要怎么蹉跎你们呢。俺娘？他几岁的时候啊，娘就上吊了，从来没有入过他的梦。好了，现在也分家了，以后啊都是好日子。啊，对了，等会儿呢，你们赶紧去你爹那里把东西要过来，免得后悔就不承认了。好嘞，谢谢族长啦。众人提着鸡蛋离开了，纷纷夸赞江婉月识大体。江婉月跟着家人很快来到了老江家，他不放心自己爹这么个棒槌，不然呢还是会被欺负的。刚来到门口，就听到江前世哭天抢地的说那些鸡鸭鹅都是他好不容易喂大的，凭什么分给别人呢？江婉月都气笑了。什么你喂大的？明明是我娘喂的，吃的青草虫子也都是大妞二妞上山找的，跟你有啥关系啊？他好了伤疤忘了疼，身上的伤口还没愈合呢，就又开始作。好你个贱丫头，你居然还敢来，看我不打死你！江婉月这次呢没有还手，而是一蹦3尺高的跳到江大河的背后，害怕的缩着脖子。爹，这恶婆娘要打死我，我好害怕。江大河此人呢是个棒槌，可极度疼爱自己家的孩子，不行，他要助他一臂之力顶起来，要拿出一家之主的威严才行。果然，木讷的江大河眼神一瞪，手中的棍子高高举起。你敢上俺三丫？可怜我一把屎一把尿把你养大，给你娶妻生，现在还要把俺当成仇人一样要来打俺！哎呀，倒反天罡啊，俺可不活喽！骂的是口沫横飞，到底还是没敢靠近。你明明是你先要打三丫的。哟，我当是谁呢？原来是分家后的大伯哥呀！我说今儿个怎么敢骑在娘的脖子上拉屎？原来是巴结上了有钱的闺女了。怎么着，一个窑子里千人欺万人睡的东西，都能回娘家耀武扬威了？你再说一遍！只见平时唯唯诺诺的柳氏直接冲着王氏扑了上去，一把薅住他的头发，张口就往脸上咬。王氏没想到会被偷袭，能反应过来时，人已经落入下风，尖叫着反手薅住柳氏的长发。贱人，你疯了！放开我！你这个疯狗！
他脸上传来火辣辣的疼，又是踢又骂又踹的，好不容易挣脱，就见柳氏满嘴是血，嫌弃的从嘴里吐出一块血肉。王氏伸手摸了一把疼痛的左脸，竟然是连皮带肉的，直接从脸上咬下一块。他尖叫一声，气急攻心，晕厥了过去。敢污蔑我闺女，这就是下场。嘿，娘，你真帅！你们都是死人啊，还不快上！这是大嫂咬的？什么大嫂？把那个疯女人给我抓住，往死里打！一个常年在他手里任由搓圆揉瘪的奴才，居然敢反抗！啊，简直就是对他当家人权威最大的羞辱！正准备拼命呢，结果两个女人好像是踩到了什么，脚底一滑，扑通的一声脸朝地，手上脸上都被划破了口子。哟，三婶四婶行这么大礼呢？这还没过年呢，快请起啊！俺娘可没钱给你们。没用的东西！江婉月害怕的拍了拍胸脯，后退一步。阿奶，阿奶，你怎么了？好好的走路都能摔倒，该不会遭报应了吧？要遭报应，也是你们全家遭报应，翻了天了！那我不弄死你这气！哎呦！阿弥陀佛，感谢我的亲阿奶保佑。江四河呆愣愣地看着这场闹剧，一群妇孺打架，他也不好上前呢。阴森的目光看着江大河一家人，甩袖进屋。哼，有辱斯文，成何体统？哎呀，闹什么闹啊？还觉得不够乱呢？阿爷，阿奶要打死娘，你可要为我们做主啊！江三丫，自打你来了之后，我老江家就被霍霍的乱了套，真的就是个扫把星！赶紧的，拿东西滚蛋滚蛋！爹，你怎么能这么说三丫呢？如果不是他，四河能伤得起私塾吗？个混账东西！现在敢跟你爹顶嘴了是吧？江大河垂下眸子，俺就是觉得不公平。都是一家人，花你家银子咋了？等日后你四弟考取功名，你们鸡呀、犬啊的，那都得跟着升天。哼，这么好的状元在府根苗，您自己装在裤兜子里吧。我们这些鸡犬可不跟着沾光了。江四河阴森的声音从房间里飘出来：“你们可别后悔！”切，后悔？好了，赶紧把东西拿着带走，不要再闹了。江婉月给丽珠和秀娘使了个眼色，他俩动作麻利的抓鸡逮鹅。江前世心疼的呀，眼睛都要滴出血来。江婉月还气死人不偿命的大声嚷嚷：“大嫂，我今晚要吃铁锅炖大鹅，我还想吃炖鸡。”好，今天晚上啊，就给三丫炖鸡吃。阿奶，俺也想吃炖鸡。吃，就知道吃，滚一边子去！娘，俺也想吃鸡，俺也想吃肉。晚上娘给你弄鸡蛋羹好不好？不嘛，要吃肉！小宝哭闹不止，江大山拍板定音：“吃，今晚咱也杀鸡吃。”江婉月他们浩浩荡荡地离开了，每个人手里都拿着东西，脸上洋溢着笑容。嫁到老江家这么多年，还是头一次如此解气。麻烦大夫快点，就在前面。恭喜大和哥分家了啊！大柱，你家出啥事儿了？江大柱也没有隐瞒，叹了一口气：“还不是二赖子，被人在山上发现，浑身上下都被野兽咬得没有一块好皮肤，人还吊着一口气没死呢。”啥？被野兽给咬伤了？那只野兽咬他，咋没吃了他呀？这谁知道啊？浑身被野兽咬得稀巴烂，却没有咬死，也没有吃掉。俺爹说呀，可能那野兽已经吃饱了，想把二赖子当成备用粮的。也只能这么解释了。那你们快去吧，别闹出人命了。二人寒暄了几句，很快分开。江婉月若有所思：“三丫，
瞅啥呢？快回家呀！江大河脚步匆匆，嘴里嘀咕着：“今年这下山的野兽咋这么多呢？”看向江婉月，压低了声音询问：“哎，三丫，你说二赖子会不会是他干的？”三丫啊，俺可从来没听说过有人能与野兽做朋友的，还是小心些。知道了，爹。接下来的几天过了点安生日子，就连上县城卖野猪的事情都被搁置了，还是安全最重要。娘，二嫂呢？你二嫂回娘家了。说到这里还有些紧张，怕她不高兴似的。你二嫂拿了家里10个鸡蛋回去，我让拿的。就拿了10个鸡蛋？我知道家里的所有东西都是你的，可是你二嫂难得回娘家一趟，俺就自作主张了。三丫，你二嫂嫁进咱家1分彩礼都没要，娘家都气得跟她断亲了，俺心有不忍，都是穷闹的。你有心不忍，还只给二嫂拿了10个鸡蛋？啊？啊什么啊？快多拿点鸡蛋啊！还有家里的棉花，前天不是买了2匹棉布吗？还有那野猪，让爹给卸条猪腿下来。愣着干啥？赶紧的呀！弄完之后我好拿着东西追上去啊。三丫，你不生气呀？娘，我是那么小气的人吗？再说了，二嫂为了嫁进咱家受了不少委屈，现在日子好过了，咱们婆家当然要多给她顶面子了。江婉月又用红纸包了许多糖果，还有糕点，以及一些图喜庆的铜板，还有一定10两的银锭子。据说呢，村里娶媳妇给的彩礼顶多的都是10两银子，最少5两。对了，娘，给我摘2只大鹅，用红绳绑好。三丫，你干啥准备这么多东西？娘，三丫说要给秀娘家补上彩礼。哎呦，这可不行！三丫，你的银子是留作陪嫁的，咋能全给我们花了？不成，只要这猪腿好了，其他东西都拿回去，以后过日子地方多着呢。江婉月实在是听不得柳氏的碎碎念。娘，银子没了，咱们还可以再赚。但二嫂在娘家丢失了面子，咱们要给她挽回来。况且那才几个钱啊！那也不能。好了，别说了，就这么定了。大嫂，帮忙把东西弄到板车上。礼物几乎装了半车，比娶媳妇正式下片还要多。生怕柳氏再啰嗦，赶紧拉着板车溜了。你这孩子跑那么快干啥呀？路上小心点儿。知道了。上河村，秀娘穿着新棉袄在村子边徘徊。这不是秀娘吗？好几年没见了，怎么瘦了这么多啊？婶子好，俺来走亲戚看看娘。你知道俺娘在家吗？那老江家居然舍得给你新棉袄穿啊！江大河一家过的是什么苦日子，就没有人不清楚的。俺分家了，这棉袄是俺小姑子给买的。秀娘，俺听说你那个小姑子是从窑子里出来的，赚了不少男人的钱，是真的不？不是的，我家小姑子是在大户人家做丫鬟，年龄到了，主家给了些银钱才放出来。俺回家了，婶子再见。冲着秀娘匆匆离去的背影，那婶子狠狠地在地上啐了一口。呸，什么玩意儿啊！看你们家里的娃娃以后怎么成亲。名声毁了，男娃子还好，女娃子以后说亲可就难了。说白了，他是心里嫉妒。姐，吃饭了啊，别抢。女人转身准备进屋，看到木栅栏外站着一个人，等看清来人，便撇了撇嘴。哟，我当是谁呢？原来是与我们家断亲的小姑子呀！回来干啥呀？滚！俺们家可没你的饭。大嫂，俺娘在家不？娘在不在家关你屁事儿，赶紧滚，不然俺可动手了。吃就知道吃，咋不吃死你们来？别人出嫁的闺女回娘家，不是送东西就是带银钱补贴，有的人可倒好，每次都来打秋风。给你说的我娘家表哥，人家里那么有钱，还愿意给彩礼，你可倒好。呸！秀娘被骂得很难堪。我从屋子里传来一道苍老的声音：你走吧，
既然断亲，以后就不要再回来了。秀娘的眼泪如断了线的珠子。娘，俺想你了。哼，真新鲜！你和娘家断亲的时候，怎么不考虑考虑你娘？现在想回来，我呸！死了这条心吧。秀娘，你走吧，俺没死，不用你惦记。秀娘知道自己这次前来会吃闭门羹，哽咽着把竹筐放在门口。娘，俺从家里拿来10个鸡蛋给您补身子，俺走了。俺不要你的鸡蛋，拿走。她可怜的闺女哦，在婆家偷了10个鸡蛋，这要是被江前氏知道了，可不得闹翻天呢。看着秀娘的背影，老妇人难掩悲痛，可能咋办呢？她家也揭不开锅了，儿子媳妇孙子孙女一大堆，难做呀。闺女孝顺娘的就该拿着，把东西给放下，还给秀娘，俺家不需要。娘，家里几个孩子已经半年没有沾荤腥了，这10个鸡蛋正好能给他们补补身体。还回去。娘，你放心，鸡蛋不是俺偷的，是婆婆让俺拿的，家里也分了家，日子好过了。那也赶紧滚，鸡蛋留给狗蛋儿吃。娘啊，你怎么能只顾外孙，自己孙子都没吃过鸡蛋呢？家里不是有吗？今晚给孩子们1人煮上1颗。那哪行，那些鸡蛋是要拿镇上卖货粮食的。争执间，一辆马车行驶过来，清脆如黄鹂般好听的声音由远至近，清脆如黄鹂般好听的声音由远至近。二嫂，你咋走那么快啊？东西都没有拿完。周围过来看热闹的邻居们也都伸长了脖子，好奇地看着来人。哟，这是谁家的姑娘？长得可真好看，是哪个富户家的小姐吧？是嘞，10里8村可没见过这么漂亮的姑娘，谁家亲戚呀？娘，这是谁家的？腰太细不能下地干活，皮肤太白太漂亮，一看就是勾人的狐狸精。你别想了。娘，三丫，你咋来了？二嫂，你忘了东西还没有带齐呢。啥东西？哎呦喂，这就是三丫妹妹吧？快请进，快请进！娘，家里来客人了。门口围观的人更多了，都好奇又惊讶地打量着马车。这马可真威风啊！是你买的吗？俺听说买马需要官府文书，还要有关系才行。对，听说马可难买了。哇，可真威风！俺去镇上的时候，看见有走镖的人骑着高头大马，可厉害着呢。俺可听说那马儿贵着嘞，要100多两银钱呢。沈家大嫂好，我娘说以前家里穷没准备东西，现在日子过好了，备一些节礼过来认个错。对了，还有把之前的彩礼给补上。闻言，众人皆惊。啥？人都娶回家了，孩子也生了，还能补彩礼？这家是个傻的吧？啥彩礼不彩礼的，俺们家也不图这个，只要秀娘妹子过得好，比啥都强。周围传来低低的嘲笑声，沈家嫂子一挥手：“去，俺们家来亲戚有啥好看的？赶紧回你们自己家去。”俺们可不走，俺还想看看江家给补了啥。对呀，他们家这么穷，该不会那红纸里包的都是石头吧？让大家见笑了，我母亲眼睛看不见，不好过来。改天让我二哥陪着二嫂亲自过来给沈大娘磕头赔罪。凡是在场的人，人手一个红纸包，打开一看，哟，6个铜板！老天，我这也是6个铜板！大家纷纷打开红纸包，里面都是装了6个铜板，一个个喜笑颜开。秀娘可真有福气，能有你这么好的小姑子。哎呀，六大顺呀！三丫是吧？可真是懂事的好孩子，祝你们家六大顺。接下来全都是祝福的话，只有1、2个家庭脸色不好，他们已经准备给江婉月说亲给自家，理所应当地认为她的东西就是他们家的。这么败家，以后嫁到他们家要好好收拾收拾才行，还要把所有的银钱上交。快叫你阿爷和阿爹回来，就说呀家里来亲戚了，快点儿。
哦，知道了。你这娃子跑这快干啥呀？中午刚吃的饭都跑没了。少年使劲地喘了几口气。快点儿，姑姑家来人了，俺奶让俺过来喊你们。哼，他们来俺家干啥？直接叫你奶用扫帚给打出去就是。一家子的糟心玩意儿，不愿意见。大头，回去跟你奶说，既然断了亲，就不要再过来打秋风了。俺家也没啥吃食。那男人说着，左右看看，发现周围没人，这才小心翼翼地从怀里掏出5个铜板，小声地在少年的耳边说道：“这铜板呢，悄悄给你姑，别让你娘发现了啊。爹，这老姜家是来闹事的不？不行，俺还是得回去看看。那一家子蛀虫，别再偷俺家东西。爹，要不回去看看吧？秀娘也应该快生了，会不会真遇到啥难处了？”不是爹，阿姨，来的是姜家小姑，还坐着高头大马嘞，里头装了好多红纸包的东西，还说是阿奶让我喊你们回家的。姜家小姑带了好多礼，说是现在分家了，要给我姑补上彩礼。啥？分家了？还要补彩礼？这咋可能啊？他们家穷的都啃树皮了。对呀，俺去年亲眼见到狗蛋饿得快吃观音土了，差点憋死。2人均不相信，大头气得嗷嗷叫。反正俺喊过了，信不信拉倒，俺要赶紧回去了，别让那些好吃的被2头3头他们全给分完了。说完撒腿就跑，头也不回。江婉月被沈老婆子请进屋。秀娘，你家这马长得可真精神，我瞧着比这上镖局的马还要高大威武嘞，可真好看啊！秀娘，俺能摸摸你家的马不？秀娘无助的目光看向江婉月，见她微微点头，这才挺起胸脯道：“摸吧，这是军营里退下的战马，老是老了点，好在还能干活。”一听说是战马，男人们的目光更加的火热。其中一个面色黝黑的高大男人伸长了胳膊，悄悄地靠近，在马背上摸了一下，赶紧弹了回来。我的天哪，这马长得可真俊呐！黑色的毛发，那就像是抹了油似的，咋养的呀？江家小姑可真有能耐，这马都能买到，这可花不少银子吧？之前为主家老夫人挡了一刀，主家赏的，没花银子。众人心里半信半疑。呀，江家小姑，这马车里用红布下盖着的都是啥呀？啊，这不是快要过年了吗？我就想着带些节礼过来看看，然后再补上彩礼。是真的？俺头一次听说都嫁人生娃了还能补彩礼的。家里边的一个媳妇儿不好吗？他家是蠢还是有钱烧得慌？俺们村去年彩礼都涨到了8两银子，你打算补多少？哼，我看呢，顶多补几个铜板，那够有啥用的？顶多买2斤糙米。你说的这是啥话呀？给咱们外人都有6个铜板，补的彩礼能少了？好歹也有1两银子。哪能让贵客干活来？俺们帮你。快看呐，那里有好几匹棉布，还有棉花。哎呦，老天爷呀，咋还给2床被子嘞？这可金贵的很呢。是啊，这被子厚实的很，那得塞多少棉花？我的娘嘞！你们快看那是什么？2只鹅，还有1条猪腿。哎，俺见过那个糕点，肯定是在小镇上李记糕点铺买的，可贵了。对，俺去年赶集的时候见过富家小姐买着吃来，老远闻着可香了。鸡鸭鱼肉一整筐的鸡蛋，看得众人眼花缭乱。小妹，还是你的命好，嫂子之前说话不中听，你可别放在心上啊，都是穷闹的。嫂子，我那里面应该装的是补的彩礼吧？沈嫂子，这都是你家的娃？沈家嫂子看了看自家娃穿的破旧衣裳，正看着桌子上的东西咽口水，有些不好意思的点头。是的，娃娃没规矩，让大妹子见笑了啊。来，这是给你们的见面礼。那个，
这怎么行？已经让你破费很多了。没关系，第一次见面嘛，让孩子们开心开心。总不能别人都有的红包，我家侄儿没有吧？那快谢谢小姑。谢谢小姑，谢谢小姑。小姑给了你们多少见面礼？快打开看看。可当最小的孩子打开红纸包，现场一阵哗然。俺的娘嘞，是银子，居然是碎银子！给这么多见面礼，那补的彩礼该有多少？老婶子，快点掀开红布给咱们开开眼呐！直接把托盘上的红布掀开，又是一阵抽泣声。2根银簪子，2根珠花簪子，还有一个大大的银锭子躺在上面，令人垂涎欲滴。10两银子！哎呦，我的妈呀！老江家是真的发财了呀，竟然补了10两银的彩礼。这可是10里8香独一份，黄花大闺女出嫁也才5两银子。院子里站着的小黑被大家好奇的摸来摸去，又不敢发火，只能眼神哀怨的看着江婉月。让，都让开！这是咋的了？这是？爹，大哥，你们回来了。你上下打量着秀娘，她除了脸更黑了，除了大着的肚子之外，身无2两肉，没啥变化。2人齐齐松了口气。沈老头虎着一张脸，又来俺家干啥呀？哎呀，这是江三丫秀娘的小姑子，她呀带着节礼来的，说是给咱补彩礼呢。指了指桌子上的好东西，地上还放着2口袋精米白面，笑得合不拢嘴。啊！沈家嫂子赶紧收拾厨房，准备杀鸡款待江婉月。她赶紧摆手，家里还有些事情，我就不多待了。嫂子，俺娘说了，你好久没有回家，在娘家多玩几天，家里的事情别操心，我大嫂在呢。秀娘早已经感动得不知说啥好，一张嘴呢就带着鼻音。哎呦，亲家头一次来俺家，咋能走呢？怎么说也得吃顿饭呢。对于庄稼户来说呢，留人吃饭已经是最好的款待，他还是推辞离开了。人刚走，沈家就迫不及待地关门了。他们今天在同村人里啊赚足了面子，这么多年来头一次面上有光。你呀先苦后甜，这小姑子人不错，是个好的。这到底咋回事啊？沈家嫂子嘴皮子利索，很快把之前发生的事情给他们说一遍。哎呦，这秀娘小姑子可真能耐。秀娘啊，你以后待人家好些啊。爹，俺知道。秀娘啊，你也别怪娘狠心，以前啊实在是你不听话。女娃的名声重要，她连彩礼都没要1分就嫁了，这让把她抚养长大的爹娘多伤心呢。秀娘跪在地上泣不成声。娘，俺知道错了，你就原谅俺吧。哎，事到如今，不原谅又咋整？改天呀，把你家2郎带来见见。哎呀，秀娘啊，你这是要去哪儿啊？你家可出了大事了。出啥事了？你小姑子就是三丫，把老江家5个孩子给打了，你婆奶跟婶娘们正撒泼呢。什么？你干啥去呀？这么大个肚子，万一磕着碰着可咋整？先上俺家躲一躲。切，装什么好心？你可别去，大着肚子呢，别到时候打起来再出了人命可咋整啊？梁奶奶，你别拉着俺会小心的。小梁，快跟着秀娘嫂子过去看看，别出了啥事儿了。哦，知道了。2人刚一走近，就看到坐在地上的江前世，脸朝着江婉月家大门，口沫横飞的大骂，那叫一个难听啊！旁边的人也都指指点点。哎，你说三丫这孩子也真是的，谁也不惹，偏偏惹着江前世，那是什么好相与的？这老婆子骂起人来3天3夜都不带重复的。三丫没事儿打他家娃干啥呀？我听说呀，
是三郎带头先打大妞他们，三丫看不过去，直接把那5个孩子一起打了。哎，造孽呀！江前世骂的是口干舌燥，里面呢愣是没有一点动静。有本事打人，你有本事出来呀！我可怜的孙儿哟，那么乖的孩子被打成了血人。你今天要是不赔10两银子，这事儿没完。三丫离开前说了，不能冲动，一切等他回来。就让那恶毒的老妇在外面骂不成吗？三丫的名声都被他给毁了。这丽珠和秀娘都是没主意的，一时间呢也不知道怎么办好了。着火了！着火了！哎呦，老江家着火了！走走走，快去灭火！屋里3个人对视一眼，老宅着火了。他们不约而同地想到一个人，江婉月来到老江家，别的厢房没去，先去了江大山老夫妻俩的房子里。一览无余的一张床上放着破旧的棉被，2个大柜子。呸！老东西天天哭穷，竟然藏了那么多好东西。不对，江四河年前就考中了秀才，几乎全村人的地都挂在他的名下。天启王朝，秀才老爷名下的田产200亩以内不需要交税银，每年村里人都会给一些粮食或者银钱。整个村子就算每家每年给20个铜板，加上他们家自己存的，也不应该这么点啊！哼，好家伙，还挺能藏。一个老粗麻布包，小包裹内呢放着许多碎银子，目测得有30多两。江婉月全部打包带走，又去了江四河的房间。呸！自私自利一肚子坏水的人，书都读到狗肚子里去了。想着这年头书籍比较贵，也都收了起来，准备带回去给家里的3个孩子以后用。翻箱倒柜了一阵子，找到了10多两银子。哟，到底是江大山最疼的老儿子，真有钱啊！在2个房间里摸索了一阵，确定没有其他值钱的物件，这才从空间里拿出一些干柴，在上面淋了汽油。临走时，一根火柴扔进去，唰的一下，顿时火光冲天。让你们骂我，让你们造我的黄谣，吃屎去吧！借着空间的瞬移，他很快就回到自己家，在众目睽睽中打开门，制造不在场证明。阿奶，你怎么走了？阿奶，你回来！我打他们5个是有苦衷的。三丫，你没事吧？没事啊，我哪有什么事啊？啊？可是……小梁看到一家子都没事儿，偷偷地看了一眼江婉月。少年的耳根通红，拱了拱手，转身离去。爹娘、大嫂，你们都没事吧？三丫，你没事吧？有没有被打呀？有阿爹在，谁敢欺负我？不想活啦？我可怜的三丫，以后可怎么活哟？他的名声啊，彻底被搞臭了。以后哪个正经家的男子敢上门提亲呢？这怎么又哭起来了？娘啊，你眼神不好，就别老哭了呗。再说了，就算嫁不出去，大哥二哥以后还能赶我走不成？三丫永远都是俺们的妹子。对，就算不出嫁，俺家也养着她。以后俺给小姑养老送终，俺们也是。俺也给小哥养老。娘，我饿了，想吃炖排骨。哦，好，娘就给你做去。秀娘到处乱看。哎，三丫，你中午坐的马车呢？江婉月摸了摸自己的鼻子。二嫂，那是租的马车，给你撑面子的。啊，原来是这样啊！老江家这边，所有被带过来的村民都在救火。江前世双腿一软，坐在地上就是嚎啕大哭啊！哎呀，俺的房啊，俺家的东西啊，没了，全没了！早问的贼老天呀，俺家怎么这么倒霉呀？是谁？
是谁在俺家放的火？俺要报官！5个孩子和3个儿媳妇抱头痛哭，他们所有的家当、衣服、房子都没了，以后可咋活呀？这天寒地冻的，是要把人活活冻死嘞！爹啊，你有没有闻到一股刺鼻的臭味啊？老天爷呀，这该不会是有仇人故意放火吧？肯定是江大河那一家子，肯定是他们家。哎呀，俺的房啊，俺的家当啊！哎，大婶子，你这是去哪儿啊？俺要去杀了那一家子，敢放火，他10年前就差点放火烧死俺们全家。这，大婶子，你是不是误会了呀？俺们这些人都是刚从那边过来，人家一大家子都在家呢。就是啊，他们都看到了，大河一家子都在。就连三丫刚才打开门的时候，俺们也都见到了，秀娘和小梁站在一起的。对呀，大火是突然起来的，会不会是你们家烧锅做饭忘记灭火了？哎呀，没有，俺们今天一整天都没开火，怎么可能会有火星子？难不成见鬼了？或者你家是不是得罪啥人了呀？可能看到家里没有人看着，就偷偷过来放火。如今家里着火，什么东西都被烧没了，只能全家死咬，就是江大河一家干的，这样才能捞点好处。或许那3间大瓦房都能赔给他们家。他和江四河想到一块儿去了，对视一眼，顿时有了主意。咱现在就先回老宅里凑合过一晚，其余的事儿明天再说。我们家都这种情况了，要不你们提前把明年的节礼给了，咱们都是乡里乡亲，你们总不能见死不救吧？这样，谁如果是提前把明年送的礼今年给俺家，东西可以减半。真的？那当然，我江四河可是秀才，一个唾沫一个钉，从不说假话。今年俺家给了你40个铜板，减半就是20个，给，这是明年的。有杏花婶子带头，大家纷纷回家拿东西。虽然心里很肉疼，但一想到明年就不用给他家送礼，觉得挺划算。江大山带着一家老小回到老宅，深夜，一家人嘀嘀咕咕的，不知道在预谋着什么。清晨，天刚蒙蒙亮的时候，江婉月起了个大早。结果呢，她是最晚的。起这么早，你们不冷吗？他们先点头又摇头，然后又点头。小姑，俺听说镇上逢节可热闹了，是不是真的？叔叔哥就去过一次镇上，他说那里什么东西都有卖，还有好多妇人穿着绫罗绸缎。绫罗绸缎是啥东西啊？3个孩子叽叽喳喳的。三丫，要不就你和大嫂去吧，爹的腿脚不方便，娘的眼睛看不清，我又大着肚子，实在没有办法走远路。姑，俺保证不调皮捣蛋，真不。那你们能听话不？肯定能。好，今天就给你们一次机会，如果表现得好，以后还可以去；表现不好的人就没有下一次喽。我们一定听话。那走吧。耶！小姑真好。就是小姑真好。你呀，会把他们宠坏的。孩子们都喜欢热闹，再说了，他们还能给我帮忙呢。江婉月力气大，负责拉板车。丽珠肚子里也怀着一个，月份小，也不能出力，就和3个孩子坐在板车上。山路不好走，丽珠坐在车上呢，也是如坐针毡。三丫，你先停下来，我在后面推着。不用，你坐好就行。他一个人拉着板车毫不费力，走在山路上如履平地。异能者的力量呢，本身就比普通人大好几10倍，如果是力量型的异能者，更会达到上100倍这种恐怖的体力。大嫂，你别乱动啊，把孩子们安稳坐在上面就行，下来走还耽误时间呢。可要坐好了。当听到进城费是每人2个铜板，大妞震惊地捂住嘴巴，拽了拽二妞的手。
小妹，2个铜板。天哪，好贵！怪不得村里人很少进城，有什么需求在镇上就买了。哎呀，这到底什么时候是个头啊？就是啊，给张蒙面女子的画像就全国通缉，哪里找得到哟？哎，上级一句话，咱们跑断腿，也不知道这个女人犯了什么大罪，竟然能够赏金10000两。俺听说是大官的闺女跟家里马奴私奔了。不对，俺听说是江洋大盗。如果真的是江洋大盗，此女的武力非凡，这10000两黄金呢，咱们有命拿，可没命花呀。几人正说着，江婉月他们排队来到跟前。抬头。丽珠跟着抬头，从怀里掏出10个铜板。官爷，这是俺家孩子和小姑子，一共5个人。官兵数了数铜板，刚好10枚，点头通过。轮到江婉月过去的时候，忽听一声呵斥：“站住！”他立马停下，手心冷气微凝，随时准备。结果那官兵从他身边走过，拦住身后的妇人。你交进城费了吗？就进去，小心把你抓起来。哎呀，官爷饶命，俺忘了。哎呦，江婉月心中松了口气，幸好他刚才是眯着眼睛，与画像上大大的眼睛不符，这才没有被认出来。该死的，这他喵的到底是谁画的画像？眼睛这么像。江婉月从身后背篓里拿出一个围帽戴在头顶，以防万一。三丫，怎么了？没事儿，走吧。三丫，你有没有觉得那画像有一些眼熟啊？是吗？我没发现。眼睛居然和你有一点像，都是大大的，很漂亮。嫂子，世界上大的眼睛多了去了，都差不多。三丫，咱们是先去买东西，还是先去看看你哥哥们呀？江婉月想了想，把背篓递给他。这背篓里有2件成年男子的棉衣，还有我刚才去买的肉包子，你带过去。我去牙行那边看看。三丫，现在天色还早，要不然咱们一起去看你哥，到时候有个男人跟着也会好一些。大哥二哥他们在什么地方？在张员外家做短工，还有二叔和三叔都在一起干活的。奇怪，按理说现在天冷了，没有啥活，咋还没回家呢？走，过去看看。你们找谁啊？丽珠赶紧上前。俺来找俺男人，他叫江大郎，您认得不？去！什么江大郎江大虎的，府里没这么个人。砰的一声，把门给关上，里面传来一个粗犷声音的询问：“找谁的？”要饭的花子，估计是走错门了。这是咋回事？大郎说他就是在城西张员外家做短工的呀，这咋会没这个人呢？会不会找错门了？这样说着，丽珠找到几个路人打听，没错呀，就是这家。嫂子你别着急，先带3个孩子去客栈等着，我出去打听打听。客栈多贵呀，俺带着孩子在路边站着就行。娘，是不是你记错人家了？那要不找了吧，反正这几天大郎也该回家了。就算不找人，咱们也要买东西的。江婉月极力安抚，又从身上拿出10两银子给丽珠。大嫂，你先带着孩子们逛逛街，去粮铺买些粮食，还有杂货铺、布店都买些日用品。回头我租马车去拉。哦，好的。哈，怎么又是你啊？都说了没见过，去别家找去。江婉月从怀里拿出1两银子给门童。请问你有没有听说过江二郎、江二和和江三和？他们都是一起的。江大郎和江二郎昨天晚上被我家少爷打断了腿，扔乱葬岗去了。什么？小哥，能不能告诉我事实是什么情况？江二和和江三和太不是东西了，那可是他们的亲侄子，就这么给害死了。
到底出啥事儿了？哎呀，一时半会儿也说不清楚，俺就长话短说。江婉月离开的时候，脸上表情冷凝，眸中杀意汹涌。原来他们4人一起在张员外家做苦工，每个月的月钱都被江二和江三和以各种理由拿走。现在到了冬季，江大郎兄弟俩害怕家里的老娘媳妇被冻死，这个月的银钱呢，说啥都不给。然后江二和江三和怀恨在心，在员外府小少爷面前挑拨，让他养的2只藏獒恶犬和江大郎兄弟俩打斗。昨天晚上就被咬个半死，还被硬生生的打断了腿，只剩一口气扔到了乱葬岗。该死的江二和江三和！哥，你醒醒！二郎，你伤的比我轻，活下去，一定要活下去。家里，不，哥，你醒醒！嫂子还在家里都等你了，求你别睡了！我不甘心呐，爹娘，媳妇儿狗的，俺对不起你们呐！江大郎，耳边传来清灵悦耳的声音：“你是不是姓江？”江婉月找了半天，就这么一个活口，希望是他要找的人。是，俺叫江二郎。很快的就陷入昏迷。江婉月顾不了这么多了，将小黑从空间里弄出来，在幽怨的目光中给他套了车厢。看好周围，我不希望被人打扰。雨碧从空间里拿出他平时要用到的医药箱，里面有各种急救的东西。先用稀释过后的灵泉水给2人灌进嘴里，然后开始清洗伤口，进行缝合手术。他喝了一些灵泉水，恢复些力量，这才目光冷凝地看向前面县城的方向，扭了扭脖子，露出森森的白牙。城西张员外、江二和江三和，你们给我等着！江婉月现在心情很不好，也没打算买什么，直接来到了和大嫂相约的粮铺。远远的就看到江婉月驾着马车过来，激动的招手：“小姑，我们在这儿呢，我们在这儿。”三丫，这是你买的马骡？马骡可是真的很威武，它会不会咬人啊？这得花多少银子啊？三丫，有血？是大哥二哥的。什么？丽珠和孩子们同时惊叫：“你说啥？”路上跟你们说。啊，大郎，你怎么了？爹，你醒醒！爹，你醒醒啊，爹！三丫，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啊？是张员外家的狗咬的，还有江二和江三和，他们挑拨张员外家小少爷，把大哥二哥的腿打断了，扔到了乱葬岗。什么？天杀的老江家的人！我要去县衙，我要报官，他们这是谋财害命。大嫂，我们先回家，这件事情我会处理。丽珠和孩子们哭得上气不接下气。你一个小姑娘咋解决？还是报官吧，让老江家的人坐大牢。还是大妞比较镇定，抱着丽珠的腰大哭。娘，俺爹说过张员外家势力大着嘞，听说还有亲戚在县衙当官，咱们告不赢的，弄不好还要被打板子。那咋办呀？相公被打得这么惨，还能活不？大嫂忘记了，我可是大夫呢，指定不能让大哥二哥出事儿。丽珠给2人掖了掖背角，擦着眼泪道：“为啥闭着眼睛还不行啊？要不要去医馆看看？”他们吃了药，可能之前太累了，所以现在睡着了。嫂子，先别打扰他们。哦，知道了。
来的时候开开心心的，回去的时候沉重无比。刚出城没多久，就迎面碰上一个骑着高头大马横冲直撞的10几岁少年。你们的样子好蠢，好傻呀！你们跑快点，谁第一个追上来，这银元宝就是哪条狗的了。少爷，俺是你最忠诚的，肯定第一个到达府邸。放屁！我才是少爷最忠诚的。汪汪汪！谁敢惹少爷生气，我咬死他！我。不，我才是少爷的，我才是！站住！江婉月一个眼神都没有给他。本少爷让你站住，你没听到吗？快把那小娘们给我抓住！本少爷看上她了，今天晚上就送到我房里做第36房姨娘。驾！江婉月一甩马鞭，小黑跑得更快了，直接把带头拦住马车的人踹飞了出去。站住！快给我站住！岂有此理！竟敢不听本少爷的话！来人，把那个我抓住！江二和，你干什么吃的？站得最近都拦不住人，回去把你的肉剁了，喂我家狗！江婉月耳力惊人，忽听到这么一个名字，立马拉住缰绳停车，看向那被踢爆了右眼球的男人。江二和，江家村秀才的二哥，别出来！他要杀人了。丽珠本来想来质问江二和，被这怒气冲冲的一声吓得哆嗦，收回了手。小娘子，你长得可真漂亮，可有说亲呢。马车里的丽珠一听他家小姑子被调戏了，那还得了，也顾不得刚才的制止，撩开帘子走下车，气呼呼的将人挡在身后。你是谁？你要干嘛？真没想到本少爷出来玩一趟，竟然碰到了2个美人。不过我还是更喜欢你身后的那一个。说到这里还舔了舔嘴唇，将恶心的口水咽进肚子。开个价吧，把你身后的那个小姑娘卖给我，多少银子都行。哼，这可是100两银钱，足够你们这辈子了。嫂子，不要卖我！谁要你的臭银票？我家妹妹不卖，赶紧的让开，我们要回家。回家？嘿嘿嘿嘿，少爷看上的女人从来没有得不到手的。今儿个你卖也得卖，不卖也得卖。三丫儿，等一会儿你跳上马车，先带着孩子们跑。那你呢？先别管我，他们要抢的是你。你们别过来，否则就别怪俺不客气了。江二和，你这个混蛋，等俺回去一定要告诉村长李正，把你赶出村子。胖少爷小眼睛一眯，给手下一个眼神。很快满地打滚的江二和被绑着过来，他另外一只眼睛看到丽珠，恶狠狠的道：原来是你。你们认识？那就更好了。三少爷，这女人是俺大哥的儿媳妇儿。那小娘子呢？并不认得。刚才那小娘子叫你嫂子，那岂不就是说小娘子是你的侄女喽？竟然敢欺骗本少爷，说不认得！哼，我看你是活腻歪了。二叔，既然是你的侄女，你就做主把她说给我吧，以后我们就是亲家了啊！对了，这是100两银钱，就当做去姨娘的彩礼了，行不？他笑眯眯的像个弥勒佛，实际上内心阴暗，以杀人为乐，手底下沾了不少人命。仗着大哥二哥在京城做官，嚣张跋扈，以人命为草芥，就连县太爷都是睁一只眼睛闭一只眼睛。江二和，你敢？我们已经分家了，你没有资格卖三丫。江二和这才听明白，3个孩子也从马车里跑下来，和丽珠站在一起保护他们的小姑。你们这一群坏蛋，不许抢小姑！我以后长大了要杀了你们！哼，看在我第36房小妾的份上，不跟你这个瘦小子计较。嘿嘿嘿嘿，来人，把他带回府邸我的房间。别过来，你们别过来！可惜对手都是几个大男人，他手无缚鸡之力，手上的棍子直接被抢走，遭到无情的嘲笑。
嫂子，你先带3个孩子上马回家。不行，你不能去。嫂子，你别怕，他们也不会把我怎么样的，我有功夫在身。不行，他们那么多大男人，你一个小姑娘，要不还是让我去吧。如果你们2个想要一起服侍本少爷，本少爷我也不介意。你混蛋！丽珠要被气死了，可笨嘴拙舌的又不知道该怎么回。江婉月趁机指了指不远处的一个方向，最粗的那棵树上正趴着一只矫健的黑豹，金黄色的眼睛正看着他们这边。丽珠吓了一跳，随即反应过来，使劲的咽了咽口水。那你小心。娘，你怎么能放弃小姑呢？大伯娘，你带着姐姐走，俺是男人，俺要护着小姑。这3个崽呀，没白养。小豆丁儿，牙还没长齐呢，还自称是大男人。现在本少爷就当着你的面把你小姑给抢走，你能怎么办呢？你敢当街强抢民女，还有没有王法？哟，你还知道王法？在整个宜安县城，老子就是王法，就算是县太爷来了也管不了老子。小家伙还挺好玩的，来人，把他一块带上。啊，对了，这2个挡路的小丫头也给扔进窑子里。你们想要干嘛？放手！他们还只是个孩子。远处树上趴着的那只大黑豹子目光灼灼地看着这边，里面呢竟然还含着一丝同情。敢惹那女魔头，你们完了！还不出来？黑豹左顾右盼，谁不出来？然后就对上那双漆黑的似笑非笑的眸子，毛发吓得一炸。这人类女魔头怎么发现我的？不管，反正我不出去。江婉月也没管黑豹的反应，直接一个手刀把狗蛋给劈晕，连带着大妞二妞一块扔上马车。嫂子，你们先走。俺不会驾马车。没关系，小黑认得路，不需要你驾，稳当的坐在上面就好了。嫂子别担心，还有黑豹子呢。本来胖少爷的目标就是他，也不在乎别人跑没跑，只要小美人没跑就成。小娘子，跟我回家吧，哥哥保证让你荣华富贵，欲仙欲死。奴家听说您养了2只恶犬，很厉害。对，小娘子，你快看，那就是我养的爱犬，很厉害的。江婉月姿势婀娜地走了过去。娘子小心些，那2只藏獒可凶得很，只喜欢吃人肉呢。这藏獒好像在发抖。江婉月知道，因为他身上沾染了母豹子的气息，藏獒再厉害也不过是狗罢了。小美人儿，你跟我回家吧，我会一辈子都对你好的。好啊。不过我听说你养的这2只藏獒很喜欢跟人打斗，还咬死过人呢，真的假的？那当然，我这2只藏獒可厉害着呢。那二叔，你能不能表演一下给侄女看看？你说什么？二叔，你怎么还耳背了呢？少爷，人家想看，现在就要看嘛。胖三少爷被这一句撒娇啊迷的是五迷三道，流着哈喇子点头。好，看，现在就让他们表演给你看啊。真的吗？三少爷对人家真好。不要啊，三少爷饶命啊，这表演可使不得会出人命的呀。三丫，俺可是你亲耳叔，你可不能这么做，俺要是被咬死了，你爹娘和你阿爷阿奶都不会原谅你的。哦，可是我听说人和狗撕咬很好玩呢。江二和磕头的身体一僵，这话是他昨天晚上与胖三少爷说的。江二和，若是你的表演能够博得美人一笑，本少爷就再给你100两。如果不幸被咬死了，你的家人
本少爷也定会善待的。不要，少爷饶命啊！奴才可是给您出了不少主意，这要没了奴才，以后谁还出主意给您找乐子呀？没了二叔，这不还有我呢吗？有我在，三少爷怎么可能会闷着呢？你说是吗，三少？哎呀，快点啊，别让小美人等急了。不要过来！大虎二虎，给我上，撕碎了他！一声令下，2只藏獒朝着江二河扑了过去。江三燕，你不能好死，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的！咬得好！哎，对，咬他耳朵！哎，别让他跑了，快把脚给咬掉，啃他大腿的肉，屁股上的肉也多。江二河被2只藏獒啃得血肉模糊，很快连骨头都啃得干干净净。江二河的头颅没有被吃，眼睛瞪得大大的，临死前的惊恐永远定格。要是这细皮嫩肉的小娘子和藏獒在一起撕咬，嘿嘿，应该会更有看头吧。嘿嘿嘿嘿，小娘子，看也看过瘾了，该跟本少爷回去了吧？你可别敬酒不吃吃罚酒，惹怒了爷，你会死得很惨的。胖三少爷是吧？人与狗厮杀有啥好玩的？今天就让你看看野兽和人厮杀，亲眼看着自己的身体被撕碎。可惜啊，只短短2个呼吸，藏獒只来得及呜咽，脖子被瞬间划断喉管，血流喷涌。好玩吗？这是不是比人和藏獒厮杀更加来的刺激啊？美人，不，女侠饶命啊！我再也不敢了。我有银子，我家里有很多的银子，都给你好不好？求求你饶我一条狗命吧！我身上还有3000两银票，都给你。胖三少爷吓得语无伦次了，听到背后一声声的惨叫，僵硬的脖子回头看去，只是片刻，黑豹直接秒杀了30多人。他扭着大屁股，一步一步靠近，很优雅骄傲地看着江婉月，仿佛在说：人，你还是弱了点。这是奖励。刚才还傲娇的不可一世的黑豹，一瞬间变成了乖巧的小奶狗。人，算你识相。耳朵动了动，忽然听到不远处的马蹄声由远及近。救命啊！胖三少爷也听到了，张大嘴巴，半天才喊出2个字。话音未落，江婉月直接手起刀落，割断了他的脖子，闪身进入空间。彪哥，前面应该就是宜安县了。哎呀，这终于可以歇歇了。忽然，他举起右手，停下了脚步。大家小心，有血腥味儿。什么？所有人第一时间都抓住腰间的刀柄，随时准备战斗。空气中血腥味越来越浓郁，几乎每个人的心都提到了嗓子眼儿。彪哥，俺闻着这血腥味咋这么浓呢？会不会不止死了1个人呢？天哪，谁这么大狗胆呢？马上到县城还敢如此明目张胆杀人？咱们现在怎么办呢？是过去还是等一等啊？先等一等再说。他想着，只要不和前面那伙杀人犯碰面，对方也就没有必要杀人灭口，可以大大的减少伤亡。彪爷，这已经是最后一天了，可别耽误了交火的时间呐。只有血腥味儿，没有厮杀声，肯定血拼的人不是死了就是离开了。要不咱们赶路？你们等着，我先过去看看情况。江婉月闪身进入空间后，在里面洗了个澡，她好像又长大了。好家伙，原本3米长的身形，现在长到了5米不说，喝了空间灵泉，竟然还有继续长的趋势。难道水中的能量都让它增长到体型上了？这家伙喝了空间灵水变强了。正要开口说话，他和黑豹猛地抬头朝旁边看去。某人刚才捡银票太嗨，某黑豹喝空间灵水太嗨，都没有发现大雪下的一个人影。王彪瞳孔地震，双腿仿佛灌了铅，颤抖着无法动弹。
喉咙里也是塞了棉花，失语了。一个绝美的女子，目光清冷，气质决然，身穿如火的红衣，在飘飞的大雪下如梦如幻，仿佛不小心落入凡间的精灵，踩在一具具无头尸体上如履平地，还弯下腰在尸体上摸银子。就在这时，美丽的少女不仅没有害怕逃跑，反而很嫌弃的一脚踹在凶兽的脑袋上。这是什么鬼画面呢？黑豹呲溜一下窜到了王彪的身边，冲着他低吼：谁？我打不过他，还打不过你？他眼睛里流下了悔恨的泪水。为什么要过来呀？他想他娘了。哼哼哼！不可伤害无辜。切，谁要伤害无辜了？本豹王现在不喜欢吃人，味道不好吃。你看到了什么？仙子饶命！小人什么都没看到，什么都不知道，仙子饶命啊！江婉月歪了歪脑袋，忽然尖叫一声，把磕头的王彪吓了一跳。再抬头时，小仙子已经蹲在他的身后。什么意思啊？天哪，怎么会有这么多尸体啊？好吓人呐！幸亏大人来得及时，不然小女子得被吓死。对，这里刚才发生了一场血拼，很危险，姑娘还是赶紧离开吧。可是我好害怕呀，能不能跟你们一起走？他什么意思啊？难道是想跟自己去镖局，然后把镖局给一锅端了？不行，我不能连累自己的兄弟们。仙子，他们都是无辜的，什么都没看到。如果一定要死，就死我一个人，我愿意以死谢罪。看什么看？没见过美女啊？说罢转身离开。刚才他要是同意把这少女带上，或者没有用自杀来保护同伴，可能现在就已经是具尸体了吧。彪哥，这里发生什么了？你没事吧？没事，咱们快点走。哎，好。奇怪了，彪哥什么场面没见过？不就一些死人，不应该吓成这样啊！赶路。他是张员外的小儿子，怎么会死在这儿啊？哎呀，这可怎么是好？快派人通知张员外家。不许去！我是说，咱们没必要卷进来。刚好下大雪，路上没人，快点回到上一个小镇，明天再赶路。就当咱们从来没有来过。这怎么行呢？张员外家势力庞大，万一被发现咱们知情不报，恐受到报复啊！你是头领还是我是头领啊？回去。可是今天就是约定时间的最后一天了，违约了，我们是要赔银子呢。银子重要还是命重要啊？张员外，红衣女仙来要你口命啦！不错，像个快意恩仇的女侠客。异能凝结出一把寒光闪闪的冰剑，冰剑锋利，丝毫不亚于上好的铁剑。深夜，整个边陲小镇被大雪覆盖，一只身长5米黑色的豹子走在寂静无声的大街上。少女穿得很单薄，却感觉不到一丝寒冷。红色纱衣随风飘扬，脸上的妖狐面具给她整个人平添了几分神秘和妖冶。老爷，你可真坏！老爷真是宝刀未老。一个家丁满身是血的滚了进来，打扰了张员外的兴致。混账！竟敢打扰本老爷兴致，想死不是？这出什么事了？来人，快来人呐！老爷救命，让奴家也藏进去。滚，去别处藏！谁是张员外？滚出来受死！你是人是鬼啊？终于舍得出来了，你就是张员外？我可是有上百名家丁，这里距离县衙很近，我劝姑娘还是赶紧离开的好。好大一只野兽啊！光是黑豹一出场，那气势直接秒杀上百名家丁。你是何人啊？我们无冤无仇的。是吗？张员外，你杀了多少人，恐怕自己都数不清了吧？你
姑娘如此仙姿卓越，小人应该没得罪过吧？劫富济贫，为民除害。你们现在滚出张员外家，可以饶一命。若是执意反抗，死！不，你们给我回来！不许走，走了就是逃奴。江婉月趁机抓住一个逃奴。谁是江三河？那逃奴摇了摇头，表示不认识。他也没有再继续问，防止被顺藤摸瓜怀疑他的身份。女侠饶命啊！我府邸所有的金银珠宝随拿，请饶我一条狗命啊！他忙不迭地跪下磕头。天空中不知何时放出一颗明亮的信号弹。县太爷一下子从床上惊坐起。发生什么事儿了？有官兵冲了进来。县太爷，不好了，是张员外府邸里发的信号，可能是遇到危险了。你的命我要，你的金银财宝我也要。杀！你别过来，不要过来！救命！救命啊！这不可能！直到死，张员外脸上还保持着惊恐和不可思议。一个小小的员外，竟然有这么多金银珠宝，可见搜刮了多少民脂民膏。他的手碰到珠宝的箱子，挥挥手，全部收进空间，又来到了各个院落搜刮了一通。收获可真不小。啊，这是什么？他在墙边发现了一个小小的暗格，伸手打开，他从里面拿出一颗拳头大小的石头，这石头呈黑金色不规则形状。江婉月心头一动，竟然是能量矿石。之前在京城的时候，从黑衣人怀里摸出一颗，现在又找到一颗。只是这能量矿石对于异能者很有用，难道对于武功内力的人也很有用？要不然不会被如此珍贵的对待。刚出密室，就看到房间里无数的弓箭手。你可知你杀的是谁？怎么，你要替他们报仇？老爷，仵作说外面那些家丁啊，都是被野兽的爪子杀死的。什么？哪儿来的野兽啊？站住！本官让你走了，来人，把他给我抓到县衙，严刑拷问。县老爷饶命！老爷，我们什么都不知道啊！饶命啊，县老爷！嗨，咱们又见面了。混账！本官在此是让你们来叙旧的，你们认识？可是你串通外人，杀了张员外。冤枉呀，大人，奴家什么都不知道。胡说八道！刚才分明还见面在打招呼，你当本官是眼瞎的呀？他能说他们这只是第二次见面，而第一次见面就是刚才亲眼目睹他杀人？这不就是变相的承认了对方就是杀人凶手的身份？刚才那头庞大的野兽瞬息杀掉外面的人的场景还历历在目，如果只认他，会不会死得更快？大胆！本官问你话呢，为何环顾左右啊？来人，上暂刑！本官就不相信撬不开你人的嘴。不要，奴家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不知道啊！不要啊，大人，奴家是第二次见过这红衣女，第一次是刚才她杀人的时候。大人饶命，奴家什么都不知道，大人饶命！岂有此理！给我站住！奇怪，这天启王朝不是已经出现精良的弓弩，为何还喜欢用弓箭？真是不知所谓！大人不好了，库房里的所有东西都没了。什么？大人，密室里头什么都没有。根据地上印记，曾经应该有不少箱子或是重物，而且地上只有一个人的足迹。很显然，都看到他从密室里走了出来，那就是这个红衣女子的脚印。你在拖延时间！来人，封锁全城，搜捕丢失的金银珠宝。来人，把这蒙面女子给我抓进大牢，严刑拷打，择日再审。是。
江婉月手里凭空出现一个电棍。我劝你们，想要活命的话，赶紧滚。哼，落到咱哥几个手里，你就别想全虚全倚的出来。嘿嘿。哟，这身材是真好啊，估计面具下的小脸蛋儿更加的销魂呐。哼，这要是进牢里，还不任由咱们哥几个？这是怎么回事？没等那官差反应过来，电棍狠狠地往上一敲，那官差从手指到臂弯处直接被敲碎了。同伴确实少了一只胳膊，顿时吓得腿软。鬼啊！什么鬼？请叫我小仙女。江婉月将电棍上的电量开到最大，瞬间将他们全部撂倒。一块上，抓活的！几十名官差一拥而上。没了，人没了，就突然消失的。人呢？怎么可能突然不见了？真他妈见鬼了！大人，该不会是见鬼了吧？咱还是跑吧！胡说八道，这世上哪有鬼？一张戴着面具的脸忽然在他眼前放大，硬生生的把县太爷吓晕了。放箭，给我射死他！只要你杀了县令大人，一定杀了他，给县令报仇。5米长的黑豹子直接从房顶上一跃而下，当时有人被硬生生的吓死了。天哪，世界上真的会有这么大的豹子？是不是说话的那个人想要哗众取宠，故意说的离奇啊？子不语怪力乱神之说，世界上怎么可能会有女鬼啊？不要人云亦云，都是人瞎编的。我听说呀，有人亲眼所见，身穿血红色的纱裙，坐骑是豹子，是来复仇的。人还不算坏，至少没有将上下几百口性命都给杀光。哎，你们说，那地方距离县衙那么近，县令大人怎么没有及时救人呢？谁知道呢？不过张员外此人嚣张跋扈，欺男霸女，压榨工人，得到这样的下场啊，这是报应啊！嘘，你不要脑袋了吗？要是被县令大人知道，你得下大狱。话说发生了这么大的事情，这县令怎么没出面呢？对呀，我可听说县令大人这个官能够当上，全靠张员外的大儿子。那张员外家发生这种事情，这县令大人肯定是吃不了兜着走啊！不好了，县令大人和县大人昨夜遇害，被红衣女鬼给杀了。张员外家库房所有金银珠宝不翼而飞了。什么？现在这衙门里头群龙无首，幸好主簿大人力挽狂澜，现在啊已经封了城了，只许进不许出，势必要把张员外家丢失的金银财帛全部找到。很快，一群官兵就搜到了客栈。我现在是不是应该害怕啊？哎，官爷呀，您慢点啊！轮到江婉月的房间，也同样被一脚猛地踹开。你们是谁？这模样让官差都有点不好意思。小姑娘，别怕，我们是衙门里的官差，在追查逃犯。哦，对了，把你的户籍拿来检查一下。大人，城里进贼了吗？那这里还安全吗？别怕，现在城里啊到处都是官差搜查，你晚上睡觉需要关好门窗啊。哇，你们好厉害啊！希望能早日找到贼人。哎呦，被夸得飘飘然，官差甚至都没有打开户籍，嘱咐了几句就转身离开了。掌柜的挠了挠脑袋，同样都是人，这差别咋这么大呢？江婉月打开门准备出去，被掌柜的看见拦住。小姑娘啊，这外面可乱着呢，你现在出去可不行啊，搞不好会有危险呢。杀了这给大人报仇！几乎是尖叫着吼出来的，似乎只有这样才能隐藏住内心的惊慌和激动。哼，明白了，旁边这人呢，应该是县衙的2把手，或者和县太爷有仇。哼，想拿姑奶奶我当枪使，第一个崩了你！嘴角微微勾起，手掌翻飞，
周围的雪花忽然有了质的改变，一支支箭矢射了过来，射在周遭的雪花上，箭矢尽落，雪花消散。庆一个个官差眼睛惊恐地看着这一切，能控制冰雪？你要干什么？我可是县城县衙的二把手，你敢杀我？县令大人都被我杀了，你一个县城还不是随手的事儿吗？你说是吗，县城大人？不想死的，滚！弓箭手连手中的弓箭都不要了，撒腿就跑。江婉月是个很节省的人，把满地的弓箭和箭矢全部都收集进空间。这些都是兵器，普通老百姓根本买不到啊！哎呀，既然人都跑光了，那姑奶奶我可就不客气了。每一个主院都搜了一遍，可叫他再发了一笔横财呀！一个小姑娘藏在房间里瑟瑟发抖，眼看着红衣女鬼就要搜到她的房间，紧张的心脏都要跳出来了。结果对方刚来到窗户边，竟然直接原地消失了。等他换好衣服鞋子，刚出空间准备补觉的时候，客官，您的早饭。谢谢。啊，那客官请慢用。江婉月来到客栈1楼，这里是个吃饭的地方，有几张桌子上零零散散的坐了几个人。哎，你听说了吗？昨天晚上张员外府邸发生了一场灭门惨案，听说是招鬼了。一个复仇的红衣女鬼直接杀光了张员外家所有人。什么女鬼呀？明明就是女仙。她是女仙。对，俺也听说了，那女鬼长得青面獠牙，还喜欢喝小孩的血，据说呀，身边还跟着一头大型野兽呢。哎，你们说的是不是一只金瞳黑毛的豹子呀？钱兄，你也听说了？说来也怪呀，还是头一次听说有黑色的豹子。可是我昨天赶集，一夜没有回家，娘肯定会担心的。只是让家里人担心，总比真出事儿强吧？这县令大人和张员外家都死了，外面都乱了套了，有很多坏人都起了心思。我听说呀，这中午全城戒严抓盗贼的时候，有好几家都丢了闺女，有人怀疑呀是被人牙子给拐卖了，也有人说呀是被官兵给全部都掳走了，大牢里出了逃犯。你长得这么漂亮，万一被那些人给盯上，这辈子都毁了。江婉月知道掌柜的好心，多谢掌柜的，我县城有亲戚去投奔他们的。啊，有亲戚啊？啊，那行，那没事儿。记住啊，走大路千万别进小巷子。谢谢掌柜提醒。八哥，今儿可真是咱好日子，能从监狱里逃出来，又偷了好几家的银子，现在竟然能够遇到这么漂亮的，跟上去。人怎么没了？哎，这么漂亮的小娘子，可惜了。一转身，忽然对上一张绝美的少女脸，她冲着他们盈盈笑着。小娘子，原来你在这儿啊，可让咱兄弟俩好找。是啊，我可一直在这里等着你们呢，怎么现在才来？哎呦，原来小娘子和我们想一块儿去了，那就好，咱们一起。话音未落，八哥脸上的表情僵住了，一只白嫩的纤纤玉手握着一把冰刀，冰刀刺进了他的胸膛，嫣红的鲜血顺着冰刀流下。哥哥，你这是什么表情？难道不喜欢我了吗？八哥，别浪费时间，咱还要去找落脚的地方。他只是手指碰了一下，矮瘦男人惊讶地看着自己的手，他没用力呀。八哥，你怎么了啊？八哥，血！八哥上半身周围的血里有鲜血晕染开。你都做了什么？你们出来的时候就没有人提醒过，外面很危险啊！你，我要杀了你！哼，又是一个自不量力的。
矮瘦男人的眼珠子都要瞪出来了。这什么情况啊？他手上怎么还能结冰啊？还捏爆我的匕首，那可是铁做的，这也太离谱了吧！只见江婉月捏起一根最长的碎片，手里动作快如闪电，直接划破了矮瘦男人的喉管。这不可能！哼，等他们回来，说是发现老巢被端，会不会气得当场吐血啊？来到后院，县令大人可真会享受啊！这里表面上看起来不如张员外家那么张扬，处处透着内敛，却有种低调的奢华。你是谁？红衣女鬼，你是？还未来得及尖叫，人就已经被迷晕过去。装作没看见得了，非得进来，不是找死吗？他这房间里所有值钱的东西都收进空间。红衣女鬼，你妈才是女鬼，你全家都是女鬼。我是女仙，女仙，女仙。家丁被打得鼻青脸肿，连还手的胆子都没有，抱着头连连求饶。女仙饶命，女仙饶命啊！哼，这还差不多。走，带本女仙去县令的库房。这可不行，要是被知道了会被打死的。那我现在就打死你！什么人？江婉月发现动静后，瞬间连带着家丁都被迷晕。好家伙，发大财了！屁朝青知府10万雪花银，果然是名不虚传呢。怎么回事？看管库房的人呢？不知道啊。听着，你们不要以为县令大人死了就能偷东西离开，别忘记，你们的卖身契还在本夫人手里，逃奴的下场你们应该知道。开门！夫人，库房的大锁没有被动过的痕迹，里面应该没事。夫人，请看，这里没有东西呢，库房的东西呢？夫人，您怎么了？怎么了？来人，把人给我捆了！他现在还有更重要的事情，指着身边跟着的护卫道：现在这个时候，不先审问银子的去处，而是匆匆回到一个院落，说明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库房门看到里面的东西还在，长长的松了口气。还好，我的东西还在。站住！现在城里不安全，你怎么独自乱跑呢？赶紧回家去。谢谢关大哥，我这就离开。这几天不太平，别到处乱跑啊！哎呀，瞧你，把人小姑娘给吓得不轻，眼睛直勾勾的盯着，该不会是春心荡漾了？要不要兄弟去打听打听啊？胡说个啥呢？赶紧干活。城外，一支马帮队伍浩浩荡荡的走了过来。彪哥，俺就弄不明白了，为啥要晚一天啊？王彪狠狠地瞪了他一眼，非常严肃地训斥：小六子，如果不想死的话，就闭上你的臭嘴。彪哥，我……小六子，这是怎么回事？说好了不提，一直在那碎碎念，再这样就滚出镖局。小彪，你也是，小六子就嘟囔个几句，还不是心疼银子？咱们走这一趟镖不容易，因为迟到一天而少赚几十两，搁谁不心疼啊？王彪也知道这年头赚银子不容易，冲着老人叹了口气：哎呀，智老，不是我小题大做，这件事儿关乎我们整个镖局的生死存亡啊！什么？你昨天是看到了凶手？嘘，说话点到为止。智叔什么都明白了，心领神会，暗暗点头。行了，这件事情交给我，保证让他们闭嘴。刚来到城门口，他们就感觉到了不对劲。王彪和智老对视一眼，第一反应是出事儿了。彪哥，出事了！我听说城内只许进不许出，这到底出了什么事儿啊？小六子表情夸张，眼中还带着刚打听到消息的震惊，缓了口气道：张员外家你们知道吧？就是家中出了2个京城大官的张员外家。他家怎么着了？他家遭了难了，据说被红衣女鬼复仇，被一夜之间血洗了。什么？
目光里带着隐藏不住的惊恐。红衣？对，据说凶手红衣如火，脸上戴着狐妖面具。啊，对了，他还骑着一只5米长的黑豹从天而降。哎呀天哪，5命休矣啊！这么多货物，100文的进城费。彪哥，你怎么了？啊？什么？该交入城费了，100文钱。哦，好。不是，这谁画的呀？怎么可能会有人骑在豹子身上？太离谱了吧！画本子都不敢这么编。行了，赶紧回去往主家交接货物，之后我有大事要宣布。智老痛苦地闭上眼睛，威远镖局是他们毕生的心血呀，就这么要散了吗？你说啥？谁死了？嘘，声音小点儿，别让官兵听见了。你刚刚说谁死了？据说县令大人和县城大人全都死在昨天夜的张员外家。全部都是被那红衣女鬼给杀的。小六子点头如捣蒜。听说是这样。又来到酒楼，把县城的熟食全部打包带走。他准备回家了。风雪中，一支浩浩荡荡的队伍迎面走来，直到10几米的距离，两两相望，大眼瞪小眼儿。嗨，大叔，我们又见面啦！吓得呼吸都要静止了。腿一软，扑通一声从马上摔了下来。彪头，你没事吧？没事，腿冻麻了。那什么，我还有事啊，你们先跟智老交接货物啊。要不我们先把你送回镖局再……不用，赶紧走。啊，那好吧。让开！短短2个字，王彪只觉得头皮一炸，瘫软的双腿也来了力气，一巴掌扇在小六子脸上。彪哥，你今天咋这么奇怪啊？打俺干啥？你们绕道走。什么？还不快滚！智老的余光看向江婉月，满脑门疑惑。王彪的反应让他感觉这女子就是那个凶手，但这么一个长相美丽、软软糯糯的小姑娘，让人很想将她保护在羽翼之下。不用改道，你们先走吧，我来照顾大叔。那个，对不起啊，我刚才声音大了些，没吓着你吧？从身上掏出2颗糖果。那赔罪。那可是个女魔头啊，你小子。谢谢小哥哥，你真好。小六子直接被这笑容给整迷糊了，挠了挠头。我今年17，家中未有娶妻。刚要说点啥补救，嘴巴被一只大手死死地捂住。小六子，你该走了，别误了时辰啊。对，差点把正事给忘了。女侠，他们什么都不知道，要杀就杀我一个人，求求你饶了他们吧。知道什么？啊？没什么，不知道女侠此次前来有何吩咐小人呢？行了，别跪着了，青天白日的，再被人给看着。是，女侠有何吩咐，小人一定上刀山下火海，绝不推辞。江婉月转身朝前走，王彪亦步亦趋地跟在身后。当来到威远镖局大门口时，王彪脸上的笑容比哭还难看。果然，这女魔头找到家门口了。愣着干什么？开门啊！好的。镖头回来了。奇了怪了，啥情况？王镖头被胆小鬼附身了。那个王镖头啊，小姑娘要是犯了啥错，说2句就成了，别把人吓哭了。滚！镖头，没关系，他是我远房表叔，不会揍我的。原来是这样，好，俺这就走。你武功很厉害。略通点皮毛，和女侠相比，提鞋都不配。我勒个娘啊！这小姑娘也太吓人了吧！
就只是坐在那儿，就有着一种上位者的气势，让人浑身发寒呢。听说威远镖局的镖头有很深的内力，是个武功高手。想必你手里有的是武功秘籍吧？随便拿出个10本8本的出来我看看。女侠，你就饶了小人吧。强身健体的功法倒是有一本，是小的时候偶然间得到的。至于武功秘籍，可真没有啊。什么命啊，竟然落到这煞神手里。小人就是一个偏远小县城的边缘人物，哪能拥有那么厉害的秘籍啊？行吧，把你那强身健体的功法拿出来。明抢啊！幸好他之前拓印了一份。女侠，就是这个了。江婉月看到想要的东西，起身就走。等人不见影踪，王彪才瘫软地坐在地上，大口喘着气。老天爷呀！要是这个少女再出现个几次，她不被杀死也得被吓死。哎呀，你说说你，走镖的时候为什么不晚出发一天呢？早出发一天也行啊，偏偏就碰上这事儿了。哎呀，造孽呀！刚一抬头，对上那双笑意盈盈的桃花眼，顿时汗毛直立。女侠，你还忘记啥了？你没在心里骂我吧？不敢。是不敢还是没有？没有，小人也不敢。什么该说，什么不该说，知道吗？小人知道。不，小人什么都不知道，什么都没看见呢。很好，记住啊，一旦我的身份被怀疑，你的父母、兄弟、孩子都得死。女侠请放心，小人绝对守口如瓶。说话间，抬头的时候，人又不见了。老天哪，他该不会真的是鬼吧？镖头，你怎么坐地上了？哎，你的远房侄女呢？彪哥，你有这么冷吗？手都在抖。没事儿，老毛病了。这次的货物，主家扣了多少银钱？苏老爷真是够义气，昨儿晚一天没啥事儿，没扣银子，还多给了些呢。那就好。一路舟车劳顿，大家都辛苦了都回去休息吧。彪哥，你侄女呢？居然还惦记上人家了。她回老家了。什么？回老家了？彪哥，你疯了不是？你老家在北方那么远，就让一个小姑娘天寒地冻的自己回去，你太过分了。你去哪儿啊？智老，你这样干什么？俺去把人找回来，外面的雪那么深，他会冻死的。哎呀，智老和王彪对视一眼，都在对方的眼里看到了无奈。这孩子善良是挺善良，怎么这么愣呢？那个镖头，俺觉得小六子说的话也没错，外面的雪呀都超过膝盖了，一个小姑娘就算不被冻死也很是危险。你啥时候这么狠心呢？众人东一句西一句的，王彪那个心呢，稀碎。不要！大妞二妞，狗蛋儿，你们这是？小姑，你终于回来了。小姑，你没事吧？我能有啥事儿啊？你们在地上扫雪？我今天回去之后和阿姨阿奶说了这事，他们很担心，非要去找你，然后被俺娘和俺婶子给拦住了，说过去也是给你添乱。然后天上的雪就下大了，积雪很厚，阿爷和阿仔怕你回家被雪困住，就撒了1天1夜的雪，好让你找到回家的路。小姑，太爷太奶霸占了俺家，还把俺娘给打了，现在还难产在家呢。阿爷阿奶听了又赶紧回去，所以俺们3人才过来扫雪的。给你们活路不想要是吧？哼，幸好有小黑马一蹄子把三爷爷给踹飞，要不然俺要被他给打死了。三爷爷，江三河回来了。也不知道咋的，他是连夜跑回来的，然后看见俺爹和俺大伯的时候还吓了一跳。行，走吧。天堂有路你不走，地狱无门闯进来，找麻烦是吧？
那咱们就好好玩玩。哎呀，青天大老爷呀，你可睁开眼吧，降下一道雷，劈死这忤逆不孝的东西哟！江大河，今天你让进也得进，不让进也得进，否则就告到县衙，告你个忤逆不孝，要吃官司下大牢发配流放的。哼，那我就下大牢之前砍死你这个老不死的！我说大哥，大家都是兄弟，现在老江家遭了难，没有住的地方，你怎么就如此狠心，把一大群兄弟姐妹、侄子侄女拒之门外呀？我说了，我们已经分家了，爹娘住进来可以，你们不行。那就由不得你了，等我住进去，我要先杀了他放血。不行，那可是马匹，能卖不少银子。三河，你制住大河，其余的人跟我来。哎呀，不好，大出血了，大出血了！你不能走。你走了，秀娘咋办？你不能走。忤逆不孝的东西，遭了报应了吧？儿媳难产，胎死腹中，2个儿子生死不明，真是大快人心。柳氏顺手拿了一把砍刀，这些天被调理的眼睛能看清一些东西了，冲着大笑的江前世一顿狂砍。哎呀，混账！你竟敢谋杀婆母，该死该死！你就是个生的闺女儿也是，敢殴打婆母，我让你牢底坐穿！那咱们就一块儿去死！只听得江前世嗷嗷直叫，手腕突然被一只强有力的大手给捏住。嫂子，既然你敢殴打婆母，那就别怪小叔子无礼了。江三河把砍刀给夺了下来，一脚踹向他的腰间。柳氏吃痛摔倒在石头上，头上碰了一个大口子，哗哗的往下流血。都怪你，谁让你们不把房子让出来？是你先殴打我娘的。那3间瓦房归我跟你娘还有4河一家子住，这边给2河3河2家人住，你们一家还跟以前一样住那间最破的屋子。识相的话就别闹腾，否则就别怪我把你们都给赶出去。俺们的家事儿你们少掺和，别忘了你们的地是挂在谁头上的。哎呀，过分，实在太过分了！江大山，你疯了不成吗？啊，这大河也是你的娃儿啊，难道你就不怕大河他娘晚上来找你索命吗？此话一出，江大山缩了缩脑袋，俺这不是没有把人给丢出去吗？还要养着这一群吃干饭的。你，可是你可别忘了，这房子是3丫的，他早就和你们老江家没有关系了，你们无权来抢。什么3丫4丫？这房子送给了大河，就是大河家的，跌入自己儿子家，天经地义。村长，那3丫到底给你啥好处了？这么维护他？混账，简直是混账啊！江大山，这房子的名字可是3丫的，你敢抢，明天就找官差来评评理。凭啥子理啊？老子能住他的房，那是给他面儿。院子里吵得不可开交，丽珠在屋子里看着难产的秀娘出气多进气少，眼瞅着没气了，双手是血，急得团团转。这可咋办呀？啊，那咋办呀？接生婆都跑了，俺一个人咋给你接生啊？娘！江婉月猛地看向江三河，身上气势陡然一变，冰冷肃杀，生人勿近。你是谁呀？这是我小姑江三河，你完蛋了。这后面去。你能找到郎中吗？能，隔壁村就有。快去把郎中请过来。他用背篓做掩盖，直接从空间里拿出一根铁棍。哪条腿踹的我娘？一个臭丫头居然敢威胁他堂堂男人，简直找死！挑衅般伸出右腿。这条腿怎么着？江三河的腿被打折了。你敢打折我的腿，我杀了！梆的一声，
江三河双眼一翻，被敲晕在地。三丫，那可是你的三叔，如此忤逆不敬，按天启律例当发配流放。一个靠女人保护的废物，有本事你站出来说。你说什么？我说你是废物，废物，废物，废物！怎么着？出来啊！我把你哥的腿打折了，出来给他主持公道啊！你这个疯妇，有辱斯文！哼，只会藏在女人身后的胆小鬼！你敢骂我儿子，老娘打死你！哎呦喂，我的腰啊！你们都是死人吗？赶紧扶我一把！你，他重重地摔倒在地，昏死过去。说实话，这一家子的老弱病残呢，如果他们还像以前一样逆来顺受的话，江婉月都不打算管了。人要靠自己才能立起来的。不过这次看来，江大河一家呢，还算是有点骨气。小妹，怎么办？秀娘难产大出血，孩子生不下来。行了，你先出去，我来弄。你一个人能行吗？要不我帮你。江婉月看着那一双沾满鲜血的手，还在直发抖呢。我一个人可以，你先去柴房烧点热水来。哦，好。他二话不说，拿出一杯稀释后的灵泉水，直接给灌下去，又拿出来一片百年人参的参片，给秀娘含在口中。终于，他悠悠转醒，看到江婉月面无表情的脸。小妹，我要不行了，快把孩子掏出来！小妹，求求我的孩子！别说话，保存体力。二嫂，跟着我来，深呼吸，吸气，呼气。丫头啊，秀娘怎么样了？像是在他娘肚子里憋的。他一会儿扭扭小孩的耳朵，一会儿又拍拍屁股，终于哇哇哭了起来。直到天黑，江婉月才把一大家子人身上的伤口给处理干净。郎中给秀娘把过脉，眼中都是钦佩，看向村长媳妇。你确定这是产妇之前大出血？确定，接生婆跑的时候就是这么说的。那老夫可否问一下，是谁给接生的呀？哦，是三丫，就是这个家里的三闺女儿。听说以前在外面学了点手艺，会点皮毛。这哪里是学的一点皮毛，这简直就是神医啊！产妇大出血在古代呀就是绝症，一尸两命。房主，你说大出血好了？暂时无碍，还要观察几天，不出意外的话，产妇能活。那么村里又多了一个不敢得罪的人，江婉月，那可是神医呀，谁家没个病痛啊？就连大出血都能治好，可见医术高超。老江家人暂时消停了，被村里人抬回了他的家里。漏顶的茅草屋，外面下着大雪，里面下着小雪。村里人面面相觑，脸上露出同情的表情，但是在眼里呢，都有种解气的痛快。咋整啊？这里可不是住人的地方，万一冻死了，咱们可是要吃官司的。可是俺家也没有多余的房子住啊。这年头大家过得都不好，谁家都没有空余的房子。哎呀呀，真没想到这么一个软软糯糯的小姑娘居然能把这一家给治住，真是大快人心呐。就是嘞，三丫给俺的感觉是一把就能推倒的软弱性子，没想到啊，这么厉害。众人心中纷纷感到解气。村长呢？村长怎么不过来？好一个村长，不给他这个秀才的面子，以后别有事求他。最终大家商议之后，还是决定出力把这老房子给修缮好，最起码呢，让老江家有个窝脚的地方。都是同村的，总不能眼睁睁的看着人冻死啊！多谢各位兄弟姐妹、叔叔伯伯，今天大家的帮助，小生没齿难忘。日后发达了，
定当记住大家的恩情，